男人觉醒史上最低等的蝗虫眷族，因此常常被班里的富二代欺负，让他交出100神力作为保护费，否则就率领5000名矮人军团入侵他的神域，毁掉他的核心，让他前途尽毁。原来这是一个人人都有机会成神的世界，这里的人按照神力等级分为神性生物、半神、真神、主神和神王等等，每个人在18岁成年时会觉醒神域，得到自己的核心眷族，眷族也有等级高低，天赋高的人往往能得到更具潜力的眷族，从而往高等神进化。然而穿越而来的寒武为了破局，只好借助神明登陆舱的辅助。 连接并登录了自己的神域。当他再次睁眼，就发现自己正以上帝视角在观察着神域的情况。他拉近视角，在平原上发现了自己的核心眷族，一群丝毫不知即将迎来灭族的蝗虫。寒武打开面板查看，一个蓝光组成的半透明屏幕展现在他眼前，可让他惊讶的是，在身体原主人的记忆中是没有天选之子和生命献祭者两条的。寒武点击详情，天选之子，上天选择的气运者，每提升一个级别就能额外获得一项具有唯一属性的能力——生命献祭，可献祭生物生命，换取同等价值的产物。产物随机生成。 每日可使用一次。显然，天选之子就是穿越者的金手指，而生命献祭就是他在神性生物阶段额外获得具有唯一属性的能力。有了这种逆天的金手指，或许可以完成爷爷的遗愿。但前提是得安全度过明天的校巴勒索。就在这时，他在蝗虫的面板上发现，眷族的天赋是繁衍，无论是数量还是繁殖周期都极为惊人。按照现实世界一天等于神域一年的时间规律换算，现实世界每过一天，神域就会繁衍4代蝗虫。这种繁衍速度还真吓了寒武一跳。他神色中带有些许疯狂，那就来豪赌一场吧。 赢了就翻身当主人，输了就彻底沦落为废物。第二天，寒武如往常一样来到教室。这时，一道亮丽身影却走了过来。寒武，你想好了没？当我秦爽的奴隶，我保证直到高三毕业之前，没人敢欺负你。但寒武却果断拒绝。我寒武虽然没权没势，但我也有属于自己的尊严。你愿意庇护我的好业务心灵吗？如果没有别的事，那就请回吧。秦爽也没有多言，认为他很快就会后悔。 随后便匆匆离开了教室。不多时，张斌带着几个小弟来到了寒武的面前。寒武，让你准备的100神力带来了吗？小心我把你的神域核心打碎，让你终身成为一个废人。说罢便用手压了压他的肩膀。可寒武却没有惯着张斌，别碰老子。张斌很意外，你敢这样和我说话？你不把神力交出来，信不信我毁了你的神域核心？可寒武就是相当的硬气。那你就来试试啊！这让张斌觉得是有蹊跷。一向懦弱的寒武突然变了个样，难不成有什么依仗？他看了一眼秦爽，却发现对方根本没有关注这边，心中的大石也放了下来。随后。 他掏出一张卡片，寒武，既然你找死，那就别怪我没给过你机会。对付你这样的垃圾，使点神力也算是看得起你了。入侵卡，锁定目标后，会在目标神域内生成一道空间传送门，从而实现神域之间的入侵。入侵卡化作一道光芒，照射在寒武身上，然后强行将他的意识带进了神域。很快，一座百米宽的巨大传送门显现在他的面前。这是神域的荒漠区域。随着传送门缓缓打开，一支浩浩荡荡的数千人队伍从里面走了出来。那便是张斌的矮人军团，数量更是达到5000余人。此时，张斌的神性 化身悬浮于军团的上空，我以矮人之神的名义命令你们，我的矮人军团去毁灭那群脆弱的蝗虫，捣毁这片神域的核心。5000名矮人受到张斌的鼓舞，纷纷振臂高呼气势如虹，士气瞬间提升到了顶点。与此同时，在教室内，同学们纷纷通过设备观战，原来张斌的实力已经达到了年级前30的实力。而在5000名的矮人当中，一名精英级别的生物缓缓走在了队伍的最前方。寒武也是抬手一挥，自爆蝗虫出击，很快数不清的蝗虫如潮水般涌现，纷纷悍不畏死地扑了过去。这一幕让观战的众人 惊叹不已。那些自爆蝗虫是精英生命体，寒武的核心眷族不是普通蝗虫吗？怎么会有数量这么多的精英生命体？另外一人却不屑地说：“精英生命体又能怎样？也还是比不上普通矮人的战斗力。垃圾多起来也不过是一堆垃圾。”此时在战场的这边，看见自爆蝗虫冲刷而下，矮人们也兽性大发，纷纷迎了上去。很快，两股势力在碰撞的一瞬间发生惊天爆炸，剧烈的震动让整片神域都为之一颤。 男人将24亿只蝗虫全部献祭，只为换取同等价值的产物。很快，三个选项出现在眼前：选项一，1万只精英生命体哥布林战士；选项二，生命泉眼，用来改良周边环境；选项三，得到一级圣物，有一定几率诞生蕴含爆裂之力的核心眷族。寒武陷入了思索：哥布林战士固然能解决当前危机，但只属于一次性用品；而选择生命泉眼属于长期投资，更是无法应付明日的霸凌。至于选项三，属于对核心眷族的投资，可持续作用于核心眷族。眼下，他也只能选这个。兑换 成功后，寒武直接将其加载入核心之中。随着他用力一捏，手上的爆裂之心瞬间粉碎蔓延至整个眷族，其中更是有一小部分的蝗虫出现了变化，体型也在此刻暴涨一倍。自爆蝗虫，精英圣物，寒武立马抓来一只自爆蝗虫，迫不及待地想要测试它的威力。自爆吧！随着他用力抛掷，那只自爆蝗虫瞬间炸裂开来，威力之大，竟如同一枚手榴弹。寒武深知矮人的生命力顽强，虽然现在的威力还远远不够，但若是把数量堆上去，那就很难说了。画面回到战场的这边，随着浓烟散去，5000名
当场炸死了大半，存活下来的精英生命体矮人也受了不轻的伤。不过也还有一战之力，可盘旋在空中的自爆蝗虫还有5万只，而那些普通的蝗虫更是达到惊人的9000多万只。战局高下立判，这让正在观战的秦爽一脸惊喜。这家伙还真有点意思，很快遮天蔽日的赤色蝗虫再次袭来，即便是精英生命体的矮人也都颤抖不已。张斌见状，连忙下达神谕，号召那些还存活的矮人赶快回归神域。可寒武又怎会轻易放过他？仗着蝗虫会飞的本能，直接命令所有眷族穿过传送门，反向入侵张斌的神域。很快，9000多万只蝗虫如同黑色风暴一般，悍不畏死的冲入了传送门，把张斌神域中能见到的一切都炸成了灰烬。张斌仍然高傲，又命令的口吻大喝：“快让你的眷族从我的神域里撤走，让我的眷族回归！”寒武
不仅把校霸的5000名矮人军团炸死，而且还反向入侵了他的神域。张斌苦苦哀求：“我认输，我保证以后再也不会欺负你。你有什么条件尽管提，我绝对满足你。可寒武心意已决，我不要你的任何东西，我只要你死。”可就在这时，一道半神化身浮现在神域上空，寒武继续说道：“那我再问你，我再被张斌殴打勒索的时候，你又在哪？为什么不出现呢？面对质问，刘乐天脸色一黑：“你先停手，我会给你好好解释的。”可心中却吐槽：“你有半神的父母吗？我何苦为了帮你而得罪张家？”寒武早有预料，我在问最后一个问题：如果今天被攻击神域核心的人是我，你会站出来阻止吗？此番提问直接让刘乐天愣住，看见他陷入沉默，寒武失望地说道：“好了，我已经知道答案了。他的话音落下，大量的蝗虫在一瞬间发生爆炸，将张斌的神域核心
为了测试他们的威力，韩武随手抓来一只，然后直接抛了出去。那只爆浆蝗虫在空中瞬间发生爆炸，其威力相当于一枚手雷，而且在爆炸之后产生的岩浆飞溅效果，更是造成了大面积的杀伤力。另一边，张斌的父母已经来到了校方的教导处，要他们给一个交代。教导主任试图解释，据我们所知，这场入侵战是由您的儿子张斌引起的，并且他频率有多次霸凌同学的违规记录。男人一听，立马大发雷霆：“你的意思是，一切都是我儿子咎由自取的事吗？学校就没有一点责任吗？”张斌的母亲也开口讨要公道：“那个击碎我儿子神域核心的学生，必须受到惩罚。校方必须将他开除。”此时，韩武在神域内多次施展生长加速能力，让爆浆蝗虫的数量在短时间内突飞猛进。正当他准备施展生命献祭的时候，一个视频申请突然弹了出来：“韩武看
看出寒武，可徐梅却不同意。他认为一切都是张斌主动入侵造成的，而且寒武在对抗过程中没有作弊，所以没有开除的理由。那女人当即恼羞成怒：“好啊，你们居然包庇破碎同学神域核心的坏学生，这就是你们学校的教育宗旨吗？同样为半神的徐梅出于礼貌，对两位家长还是很客气。”杜女士，请不要混淆事实，我们确实有很多证据证明您儿子曾多次霸凌寒武。女人气得青筋暴起：“你别跟我扯有的没的，我就问你开不开除他。”许梅脸色如常地说道：“很抱歉，做不到。”男人见状放出狠话：“许主任，我可以接受学校不严惩寒武，但作为受害方，我必须要出口气。如果连这点小要求您都不答应我，那我也就不必再顾忌学校的面子，画面回到现实。”许梅告诉寒武：“张斌的父亲会率领一支千人小队入侵你的神域，不论结果如何，他们都
意味见风族的百岁老头召唤出来，销售的身躯上竟拥有两双手臂。他注视着把自己召唤出来的寒武，请求道：“神明啊，我需要剑。”对于为战而生的剑风族，手里没剑这怎么能行？寒武当即点头，没问题。高端武器必须配上。随后他打开了交易网，心想这两天培育大量蝗虫，所得的信仰之力满意后，就会凝结成一点神力。再加上之前麦地剩余的神力，目前一共有54点神力。寒武当即下单，也只能买到一把信仰级别的暴风大剑，而装备一共分为4个级别：普通装备没有能量注入，信仰装备往往附带某些特殊效果；神力装备加入大量神力和结晶条核，往往具备灵魂，会自我成长；神性装备只有神明才配掌控的装备，是力量与权威的象征。只见展铁剑锋挥舞了两下，前方瞬间激荡起阵阵风刃，仅仅只是附带的剑锋已经是这等威力。随后展铁剑锋
秦爽却反问道：“你找我借神力？”到时候你拿什么来还？用你那垃圾卷足吗？别以为在入侵战里打败了张兵就以为自己很优秀。你的自爆蝗虫也只是勉强挤进精英生命体行列，压根没有多大的价值。韩武闻言立刻断掉了通话。那算了，打扰了。这波操作让秦爽始料未及，他开始埋怨自己：“我在干什么呀？为什么刚才挖苦的话脱口而出？我也不是那个意思。”他会不会误会啊？一定会吧。经过一番思想斗争，秦爽决定主动拨通了韩武的通讯。接通后，韩武却是一脸的拿捏：“喂，怎么了？”秦爽红着小脸哼了一声：“借多少给我账号？几分钟后获得400暴风大剑的斩铁剑锋。”对韩武的信仰等级提升了一级，从范信徒成为了一名真信徒。第二天，韩武定点传送到了教室。他的出现瞬间引起了全班同学们的注意。
服半神的千人军团做准备。此时在某个角落，一道嫉妒的目光落在韩武身上，你凭什么被秦爽区别对待？你个废物，你个垃圾，今天你必须死。不多时，班主任刘乐天为张斌的父母推开了门，还低头哈腰的卖力讨好，二位请进，然后还为张刚夫妇指认，那个小子就是韩武。韩武确实没想到班主任会像舔狗一样去舔他们。那女人看见韩武就想动手，你个小杂种，毁了我儿子的神域核心，看我不撕了你。张刚拦住了他，别坏了学校的规矩。男人毁掉校霸的神域核心，不料引来对方半神父亲的复仇，率领一支千人的狼骑兵是要踏平他的神域核心。就在刚刚，班主任刘乐天为了讨好张刚夫妇，像狗腿子一样的催促道，韩武，你小子还不马上过来受死，别耽误张刚先生的时间。韩武知道他想傍上张刚从中谋取些利益，便笑了笑，我要等许梅主任做见证。刘乐天当即大发雷霆，你这点破事也配让许主任见证吗？有我见证已经是给足了你面子，现在快开始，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可话音刚落，许梅就已经走进了教室。刘老师是想对谁不客气啊？刘乐天声势立马弱了七分，许主任，这点小事犯不上劳烦您出面，我就是教训一句我的学生。许梅冷哼了一声，刘老师别忘了，你是学校的老师，不是某位半神的狗，懂吗？张刚不想浪费时间，打断了他们的对话，既然许主任到了，那咱们就开始吧。许梅的目光落在韩武身上，韩武同学，你准备好了吗？韩武点头，准备好了。得到许梅的许可后，张刚迫不及待地激活了一张入侵卡，把自己的千人军团拉进了韩武的神域。与此同时，韩武也再一次被强制拉入了自己的神域。很快，一道十余米高的传送门出现在眼前，一支千人部队浩浩荡荡的从门内走出，为首的狼骑兵队长是领悟了超凡之力的超凡生命体，而后面其他的狼骑兵也全都是精英生命体。看见这一幕，在外面观战的众人纷纷惊叹韩武死定了，狼骑兵青兽人和坐狼的结合，并且还穿着整套的精良装备。不多时，一千只狼骑兵军团，一共两千个单位，全都踏进了韩武的神域。张刚的半神化身也在此刻浮现，小杂种，你昨日破碎我儿的神域核心，今日我要你血债血偿。此时许梅一脸的惊讶，狼骑兵分明可以拆开算作两个战斗力，说是派遣一支千人军团，这明明就是。一旁的秦爽也接着话说了下去，这分明是两千战斗力单位，堂堂半神居然还使诈了。在战场的这边，张刚下达了神谕，狼骑兵冲锋，很快一只只嗜血成性的巨狼疯狂朝韩武的神谕冲去。与此同时，在韩武身后飞出总共680万只的蝗虫，宛若一团红云般遮天蔽日的覆盖了过去，与那成千只的狼骑兵军团撞在了一起。上千只狼骑兵发起了冲锋，与近700万只的自爆蝗虫撞在了一起。可尽管牺牲了上百万只蝗虫，也仅仅只是换来了几名狼骑兵的轻伤。不过这一幕倒也引起不小的轰动，同学们纷纷为韩武惋惜，如果给他足够的时间成长，或许结果会不一样。就连一直挖苦韩武的刘乐天也忍不住赞叹，的确是个人才，只是遇到了跨不过去的坎，否则必能在学校闯出一番名堂来。他的话音未落，一位学生突然惊呼大叫，你们看那是什么？此时在神域之中，天上的云层忽然嗡嗡作响，那些冲在最前面的狼骑兵似乎感受到了威胁，都纷纷停下了脚步。下一刻，云层中落下大片的爆浆蝗虫，如同一颗颗滚烫的陨石，让狼骑兵们无处可躲。那些爆浆蝗虫不但爆炸威力巨大，还能迸发出大片岩浆，造成建设伤害。即便是装备精良的狼骑兵也都死伤惨重，局势瞬间逆转，这让正在观战的师生们震撼不已。那种爆炸威力更大，还能建设岩浆的蝗虫究竟是什么物种？超凡生命体吗？许梅主任立马回头问道：“有没有拥有探查能力的同学或者老师，把那种蝗虫的信息公布一下？”随后，一名学生使用了自己独有的能力，探查到了，那种蝗虫叫爆浆蝗虫，是精英生命体。年级主任许梅万万没想到，一直被视为垃圾眷族的韩武，竟然还藏着这样的杀手锏。此时张刚的半神化身悬浮在上空，以为这样就能全灭我的狼骑兵吗？做梦！动用所掌握的超凡之力，收到神谕的狼骑兵队长当即仰天狂嚎，释放了自己的超凡之力，冰冻光环与胯下的坐狼一同将冰冷气息向四周扩散，温度在直径大约200米的范围内急速骤降，一瞬间便把所有的爆浆蝗虫隔绝在外，就连那些建设而来的岩浆都难以穿透进来。很快地面上累积起来的熔岩快速冷却，眨眼间都变成了黑色的礁石。舆论的声音再次一面倒，半神就是半神，岂会被那点小聪明所击败？韩武的蝗虫群剩下不到50万，这下他翻不了身了。很快存活下来的狼骑兵再次发起了冲锋，虽然数量已不足200名，但张刚仍然信心满满。小杂种，我要让你知道什么是绝望，等你的核心破裂，神域崩碎，学校就会将你开除，到时候你的命将任由我捏圆捏扁，去击碎他的核心。许梅主任仿佛预见了韩武的惨败结局，于心不忍地闭上了双眼，一切都结束了。可就在这时，秦爽却突然看见了一个身影，站在韩武神域核心前的是什么？此时在核心前方站立着一道消瘦的身影，这道身影有着一头飘逸的白发，还有着四条手臂，而最令人震惊的是，四条手臂上都各持一把暴风大剑，一把暴风大剑要50神力，四把就是200神力。那韩武不是孤儿吗？怎么会这么有钱？而且这道身影是什么种族啊？许梅思索片刻后说出了答案，
那是剑风族，天生就是超凡生命体的剑风族。一旁的学生说出了自己的看法：天生超凡生命体又如何？张当半神步也有个超凡生命体，狼骑兵队长吗？让狼骑兵队长暂时缠住剑风族，剩下的狼骑兵去撞碎寒武的神域核心。许没忍不住皱眉，看气势，这名剑风族并非超凡生命体，而是一个货真价实的英雄生命体。此时张当脸色很难看，老子奋斗数十年，也不过只培养出了一名英雄生命体。这小子不过是个高三的学生，何德何能拥有如此优秀的眷组？抢走他，一定要抢走这名英雄生命体！只要打碎神域核心，这名剑风族的英雄生命体就归我了。面对近200名的狼骑兵冲锋，斩铁剑锋的眼神中闪过一丝锋芒。 作为英雄生命体的斩铁剑锋到底有多恐怖？一招自创技能斩铁式，直接歼灭了数百只的精英生命体。就在几分钟前，张当仅剩的200只狼骑兵发起了冲锋，是要踏平寒武的神域核心，把他的斩铁剑锋抢夺过来。只见那斩铁剑锋气息挥舞四把暴风大剑，一招出击，暴风斩直接连人带狼一起斩杀，宛若战场上的绞肉机，剑气所波及的范围可达百米，搅动着周围的空气，化为一道道风刃，把那些狼骑兵全都分割为两半。眼见形势不妙，狼骑兵队长仰天发出愤怒的咆哮，技能冰冻光。 光环再次发动，200米直径范围的冰冻之力将斩铁剑锋笼罩起来。他的双腿在一瞬间被冻住，暂时失去了行动能力。那狼骑兵队长更是抓住了机会，驱使存活下来的狼骑兵全都一拥而上，声势极其浩大。可斩铁剑锋却是不为所动，同时举起四把暴风大剑，并且交织在一起，自创技能斩铁式发动。他的话音落下，头顶上方忽然狂风大作，剑身上的一缕缕能量飞升至上空，并汇聚成一团磅礴的威猛，很快整片天空黯然失色，风声更是如同鬼哭狼嚎，以四柄暴风大剑为中心旋起。 起了一个漩涡，下一刻，方圆十里的地形被粉碎凹出了一个大坑，所有精英生命体的狼骑兵都化为了灰烬。这一幕深深震撼了所有观战的师生们。我的天啊！英雄生命体也太强了吧！此时，作为超凡生命体的狼骑兵队长也失去了生命迹象。安详的瘫软在地上。作为半神的张当又怎会咽得下这口气？给我出来！狼骑兵将领，给我踏平这片神域！很快，在那传送门内，一只和斩铁剑锋同为英雄生命体的狼骑兵将领缓缓走了出来。可就在这时，一个声音打断了张当的思绪：“半神，你想违背自己的约定吗？” 张当连忙抬头望去，发现是真神校长后，声势立马弱了七分。是校长，不，我不敢。狼骑兵给我撤退，说罢他朝下方的狼骑兵将领下达了神谕。此时校长的目光落在寒武的身上，接着又看了一眼英雄生命体的斩铁剑锋，自顾自的喃喃道：“真不错。”说完，他的身影便消散在半空之中。比试结束后，半神张当夫妇快速传送离开了教室，而那些师生们在看寒武的眼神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许梅给出一句忠告：寒武同学，英雄生命体并非无敌，以你目前的实力，甚至很难挤进年级前。 三，寒武点了点头。许主任，我还有一个请求，我想让换班。此话一出，作为班主任的刘乐天一下子没反应过来。如今的寒武已是今非昔比，他试图解释，寒武同学，老师承认之前对你的关注并不多，老师保证以后会好好教导你，日常的教学资源也会适量的往你身上倾斜，请你给老师一次改正错误的机会吧。可寒武确实异常坚决，我要求换班级，原本刘乐天还想着沾点光的，毕竟他的实力只要稳定发展下去，绝对能迈入一流学府的。这时许梅有些为难的说道：“寒武同学，班级并非你想换就能换。” 学校有学校的规定，如果你确实非常想换班级的话，就要通过学校布置的测试。只要能通过测试，我倒可以给你办理班级更换。 男人发动生命陷阱，将神域里的11只蝗虫全部献祭。在仪式结束后，眼前出现三个同等价值的产物——阿尔法战甲，还有大熔炉和三座哨塔。就在刚刚，寒武为了换班，自愿参加学校布置的测试，看见自己喜爱的男人换班，秦爽也连忙提出换班。许主任，我也要申请测试。班主任刘乐天一脸苦笑：“秦爽同学，如果你对老师有什么不满意，你可以说出来，老师肯定改。咱们没必要闹到换班级的地步。”可家庭背景强大的秦爽却说：“没有什么不满，就是纯属不想继续待了。”他的话音刚落，一旁暗。 暗恋他的张小龙也提出换班，许主任，我也申请参加测试。这下刘乐天绷不住了，张小龙，你可是班长，你跟着凑什么热闹？张小龙笑道：“刘老师，谢谢您这些日子的关心和教导，但我不能留在这个班了。”然后他望向自己的女神秦爽，心中暗暗发誓，我不能让别人得到你。许梅不再逗留，只给众人留下一句话：“明天给你们准备测试。”刘老师，你跟我来一趟。放学之后，秦爽找到了寒武，告诉我，你的英雄生命体是怎么一回事？寒武淡淡回应：“这是和你没关系吧？”秦爽有些气愤：“当然有关系，你可欠我150点神力。” 如果你还不起，就得给我当奴隶抵债。可寒武却说：“你如果想讨债，我可以先还你50点当利息。但如果你想打听英雄生命体的信息，那无可奉告。”说完这些，寒武也不等秦爽回答，直接传送离开了学校，留下秦爽在原地暗暗咒骂。很快，寒武回到家后，便借助神明登陆苍劲入了自己的神域。虽然蝗虫的繁殖能力非常惊人，但在经历一场恶战后，自爆蝗虫也只能恢复到100万。爆浆蝗虫则是区区3万。这时，斩铁剑锋突然从天而降，伟大的神明啊，逃走的狼骑兵就藏在矿山中，是否？
去把他们消灭掉。韩武心中掂量了一番，这狼骑兵居然没有死绝，有几十头逃走了，留下张刚的眷族终究是祸害，必须尽快铲除，但直接杀掉未免有些浪费。很快韩武就下达了神谕，你去把那些狼骑兵抓起来，要保证他们活着，我有大用。斩铁剑锋瞬间消失在原地。遵命。两个小时后，几十头狼骑兵通通被捆绑跪在韩武的面前，随后他将神谕里的11只普通蝗虫和24只狼骑兵全部献祭，眼前顿时出现三个选项：阿尔法战甲、一级大熔炉图纸和哨塔三座。韩武挺喜欢这个机甲，可蝗虫没有智慧无法驾驭，更别说熔炉了，难道指望蝗虫锻造吗？最后就是哨塔，自己这一眼就看到边的小家，压根用不上。不过韩武又转念一想，自己的神谕里好像还有从张兵那里得到的击败矮人，不知道如今怎样了。随后他开启了能力鹰眼，将意念投了过去，结果让他看见原本只有800名的矮人竟繁衍到了900。他们兢兢业业将挖出的矿产打造成各式各样的武器留存。此时一名矮人老者发现了韩武的意识投影。神明啊，感谢您赐予我们美好的生活。韩武不禁感叹，在俘虏矮人后，我只下达过一个命令，就是让矮人挖矿。看来矮人的天赋和热爱都是挖矿和打造装备，张兵逼迫他们战斗反而压抑了他们的天性。他们在打造装备方面很有天赋，可以让他们做后勤资源，熔炉能派上用处。想到这里，韩武当即在矮人的地界将一座大熔炉安置下来。矮人们纷纷呐喊，神明降下神赐了。另一边，刘乐天正和其他同年级的班主任开会。诸位，关于韩武等三人的换班测试，学校把这次测试的主导权交给了我们，不知道你们有什么想法吗？一位班主任嘲讽道，还能有什么想法，自然多谢刘老师的馈赠。三名尖子生集体换班，你这是给兄弟们发福利。刘乐天自动忽略了他，秦爽和张小龙的测试我可不管，但韩武呢，我必须要求将测试等级提升到最高级，这种不尊师重道的学生就该严惩。其他班主任一听立马附议，韩武这种没有什么家庭背景的孤儿，倒不如趁机卖给刘乐天一个人情。第二天，刘乐天取出了三张卡片，对着韩武等三人说道，这是你们的测试要求，张小龙和秦爽的考核测试等级分别是一级，只需要抵挡1000名外族入侵即可，而韩武这边却是十级的考核测试，需要抵御10000名外族入侵。看到这一幕的韩武顿时懵了，自己的考核难度居然是另外两人的10倍。10000只赤哥布林大军入侵神域到底有多恐怖，哪怕是手握四把暴风大剑的英雄生命体也被打成重伤。就在刚刚，韩武抽到了10倍的难度测试，需要抵抗10000只外族入侵才可以获得胜利。许梅主任有些不忍，关于韩武的测试，刘老师还是再斟酌一下吧。可刘乐天却说，这是年级所有班主任的决定。韩武笑道，没关系的许主任，刘老师也是希望我能在新班主任这里展现能力吧。看见韩武那不屑的态度，刘乐天气得龇牙咧嘴，小子你别得意。这时秦爽上前劝说，我的话仍然有效，只要你做我的努力，我保证整个学校除了我之外谁也不能欺负你。韩武看出他对奴隶一事非常执着，便淡笑道，你的好意我心领了，咱们测试后见。秦爽再次被拒绝，气得嘴里嘟嚷道，真是不知好歹。这也正合张小龙的意，他心中狂喜，韩武啊，你就等着出糗吧。很快测试开始，一万只精英生命体的赤哥布林通过传送门闯入了韩武的神域。对韩武而言，这一万只赤哥布林要比半神张刚的狼骑兵更加难缠。那些在外面观战的同学们议论了起来，听说韩武的测试难度是最高的，谁叫他惹毛了刘老师，等着看好戏吧。此时韩武心中暗骂刘老师，这尼玛的刘乐天，求你当回人吧，抗火的哥布林还10000只那么多。刘乐天在一旁偷笑，韩武啊，怪就怪你拒绝了我的好意，10000名赤哥布林大军足以把你的神域踏平。那些和他交好的其他班主任提前发来喜讯，刘老师恭喜你大仇得报。刘乐天假意长叹一声，师生之间哪有仇，这次测试之后，韩武同学定能理解咱们当老师的良苦用心。许梅主任懒得听刘乐天那些虚伪的嘴脸，在一旁默默为韩武打气，加油吧韩武同学。另一边，双方的大战一触即发，在韩武的神谕下，共计26亿只蝗虫铺天盖地地朝赤哥布林大军袭去。可赤哥布林也不甘示弱，纷纷在手上凝聚出一颗颗火球，在大片蝗虫袭来之前将他们一一击溃，一瞬间便将数十万只蝗虫炸成灰烬。韩武的神性化身目睹了这一切，普通的蝗虫根本无法对赤哥布林造成伤害，于是他又是伸手一挥，对500万只自爆蝗虫下达了神谕。在普通蝗虫的掩护之下，朝着赤哥布林大军发起了恐怖的自杀式袭击，可也仅仅只是炸死了400名敌人。与此同时，秦爽和张小龙走出了登陆舱，显然已经完成了一级的难度测试。许梅主任心中暗道，蝗虫终究只是低等生物，就算培养再好也上不了台面，看来局面不太妙。没办法，韩武只能动用自己的杀手锏，好不容易积攒了40万只的爆浆蝗虫加入了战斗，他们顶着火球雨在赤哥布林大军当中自爆，大片岩浆把整片区域变成一片熔岩地狱，瞬间带走了3000名赤哥布林。但基于对火的高抗性，剩余的6000多名赤哥布林还是浩浩荡荡地冲向了韩武的神域核心。那些观战的师生们纷纷断言，韩武这次真的完了，虽然还有一名英雄生命
命体做底牌，但真的能斩杀六千多名赤哥布林吗？秦爽口是心非，让他拒绝我。赤哥布林大军打碎他神域核心才好。许梅主任见状，立马给韩武传音：坚持不住就认输吧，失败并不可耻。我相信，只要给你时间，你很快能再一次崛起。可韩武却心意已决：许主任，我既然已经决定换班，就会坚持到底，哪怕拼至最后一兵一卒，也在所不惜。更何况我还没输呢。此刻，斩铁剑锋同时挥动手中四把暴风大剑，大片区域激荡着狂暴的剑刃。凡是靠近神域核心的赤哥布林，全都遭到了致命一击，大片的赤哥布林接连倒下。可是那些站在后面的赤哥布林，在斩铁剑锋浴血奋战的时候，开启火球雨进行远程轰炸，神域核心周围大片土地被血色染红。虽然英雄生命体很强，但也难以抵挡几千名火球雨的袭击。最终在斩杀了超过五千名的赤哥布林的时候，斩铁剑锋便处于了濒死的状态。刘乐天见状，心中大喜：韩武同学，这就是老师教你的最后一课，你好好学学吧。可不等他开心几秒，一旁的其他班主任却惊呼大叫：你们看，那是什么？此时在韩武的神域核心面前，不知何时竟出现了900多名矮人军团，一千多名赤哥布林同时在手上汇聚出火球，准备要给斩铁剑锋这顽强的英雄最后一击。然而这时，一支900人全副武装的矮人军团挡在了最前方，吾等誓死守护。听见矮人们气势如虹，低吼声宛若战歌般震撼人心。一千多名赤哥布林竟然颤抖不已。待他们反应过来的时候，900名矮人已经挥出手上的兵刃，将疲惫不堪的赤哥布林击杀。那些在外面观战的同学们纷纷震惊不已，那不就是之前张斌的核心眷族吗？人才啊，此等能力稳入年级前十。随着神域中的厮杀声停下，仅剩的几十名矮人获得了最后的胜利，韩武激动不已。虽然蝗虫几乎全灭，但唯一令人欣慰的是，英雄生命体斩铁剑锋尚未阵亡。这个结果让许梅主任和秦爽颇为震惊，甚至可以说有点难以置信。一旁的刘乐天更加气愤了，他专门使炸弄了一万只火抗性的赤哥布林，没想到韩武却还留有后手。很快，不大的教室里挤满了各班的班主任，他们纷纷向三人投出橄榄枝，即便开出任何条件，也都在所不惜。可韩武却并未做出回应。一旁的秦爽等着他开口，而张小龙则看着秦爽，也等着秦爽开口。思索过后，韩武淡淡说道：许主任，我能问一下为什么我的测试难度会这么大吗？许梅主任如实回答：个人测试难度是由年级所有班主任共同决定的。韩武明白了他的意思，冷笑道：那我想看他们的投票情况，这样可以吗？许梅主任对于刘乐天这种暗箱操作也是极为鄙视，他直接就把本子递了过去。与此同时，在场的12名班主任当中，有9名都暗暗咒骂刘乐天：万不该帮那个刘乐天。韩武发现还有2名班主任投了反对票，他客气地询问道：如果我加入你们班级，你们能给我什么？地中海的班主任说道：韩武同学，我看到了你矮人眷族培养方面的能力，如果你加入我的班级，我会为你提供一支不下万名矮人的队伍。可另一边班主任却说：核心眷族的培养才是最主要的，我手头上有几件对虫族眷族非常有用的资源，你若是加入我的班级，我定助你完成蝗虫眷族整个种族的生命跃迁。韩武一听，立马选择了第二个班主任。他的话音刚落，秦爽也跟着嚷嚷要加入，张小龙自然也跟在了秦爽后面。田文脸上又惊又喜，一下子多了3个优秀的学生，看来今年是拿下优秀教师奖励的节奏啊。随后他掏出3张兑换卡：来来来，都来我的班级，这是老师给你们的见面礼。韩武拿到的是二级建筑卡，虫巢占地1平方千米，每年可孵化100万只虫族，效果可将镶嵌在虫巢上的圣物效果完美展现。韩武立马有了思路，将虫巢建立在神域后，可将爆裂之心和熔岩火晶2件一级圣物加持到虫巢上，虫巢会将二者的威能完美作用在虫巢内所孕育的虫卵上，这样每年就能获得100万只爆浆蝗虫了。想到这里，他激动给田文鞠躬。田文笑道：感激的话就不必说了，拿出更好的成绩才是对我最好的报答。许梅主任突然宣布：诸位，今天的测试仅仅是一个小小的试炼，但7天后学校组织的统考可是重中之重，关系到日后各班级资源分配，其中的含金量不用我多说了吧。回家之后，韩武借助登陆舱进入了神域，蝗虫繁衍的速度很快，几乎全灭，又在短时间内恢复了一些数量，但目前的实力还远远不够参加统考，必须继续报兵，否则7天后将会成为全年级的垫底。这时韩武意外发现矮人的名字出现了变化，前缀居然多了赤炉二字，韩武十分不解，立马将神识投入到矿山区域，要亲眼见证一下。可当他看见矮人时，却吓了一跳。现在的赤炉矮人拥有一身赤红的皮肤，以及岩浆般的血脉，居然进化成了天生的精英生命体。这如果是我的核心眷族该多好，只能多用生长加速，先把眷族恢复到从前的规模了。就这样过了4天，蝗虫也已经繁衍到了73亿。韩武双手合十，保佑保佑我，这次能出好东西。说罢，他使用生命献祭，将70多亿的普通蝗虫化作无数生命能量，涌入天际的献祭法阵内。男人觉醒世上最弱的蝗虫眷族，可他却将其进化为比人还大的炸浆蝗虫。就在几天前，韩武把神域里的72亿只蝗虫全部献祭，顿时在眼前出现了3个选项。选项一，获得二级圣物暴食律法，核心眷族获得暴食能力，使用食物总能量超过自身能量千倍即可完成自身进化。选项二，英雄模板，辅助一个超凡生命体晋升为英雄生命体。选项三，一点神性。这3个选项远远超出了韩武的预料，无论哪一项对他来说都有用，但现在必须选择最适合的。暴食律法能把普通蝗虫
从统统变成精英生命体，但养起来花费巨大。英雄模板，简而言之就是多一个英雄生命体，而一点神性相当于一亿信仰之力，也就是一亿神力，简直就是中了彩票。最后韩武决定选择暴食律法，即便养不起几十亿精英生命体蝗虫，只能先用在虫巢上，定向每年培育百万的暴食蝗虫。就这样，三天过后，韩武再次登入自己的神域，却吓了一跳。我的天啊，你是巨虫还是巨蜥啊？我宣布，你就是爆浆蝗虫 Plus 炸浆蝗虫。第二天，韩武才传送到学校就被秦爽喊住：你考虑好做我的奴隶了吗？你没有后台，没有资源，凭现在的实力从众多半神子女中脱颖而出是不可能的。你的蝗虫培养的确实不错，但终究太弱。矮人驯服方面虽然亮眼，但那终究不是你的核心眷族。韩武不想再听下去，好意我心领了，我能不能行咱们考试后就知道了。秦爽想要帮助他，却又拉不下脸面，只能在一旁气得慌。这一切张小龙都看在眼里。韩武，终有一天我会让你彻底离开秦爽的视线，他的眼里也只能有我。这时班主任田文宣布，这次统考事关班级未来分配资源的份额非常重要，还请同学们为发挥自己最大的实力，成绩优异的学生，圣物、神域土地、核心碎片、眷族军团等奖励资源就在我手里，只要你有能耐尽管拿走。随后田文还在学生们的面前宣读了一下统考的考试规则。韩武扫了一眼统考规则，上一秒还在吐槽考核规则太严，淘汰者居然会被退学，可当他看见奖励内容后差点兴奋地叫了起来，这可比他三天前用生命献祭出来的产物更加丰富多了。看见众人默不作声，田文淡淡说了一句：统考开始，本届统考第一轮淘汰考核即将开始，请各位考生做好准备。很快韩武等学生们被强行拉入各自的神域当中，韩武当即下达了神域所有眷族们备战。他的一声令下，那些蝗虫矮人全都汇聚了在一起。此时在浓雾之中，一头头肌肉炸裂的血肉魔鬼从传送门中走了出来。韩武很意外，淘汰赛而已，玩这么大的吗？这玩意虽然是普通生命体，却拥有堪比一般精英生命体的战斗力，而且皮糙肉厚，极其抗打。不过还好动作缓慢，说罢他伸手一抬，让五万只爆浆蝗虫出场迎战，进行岩浆自爆。很快那些血肉魔鬼就已经全军覆没。韩武还隐约闻到了烤肉香味，海量的食物这不就来了吗？赤鲁矮人，给我把血肉魔鬼的尸体拖回来。听到神谕之后，所有的赤鲁矮人都争先恐后的冲了上去。一刻钟后，那些血肉魔鬼就被蝗虫吃的只剩下骨头。韩武打趣的说道：这哪是考试，分明就是送菜。另一边，在外面观战的班主任们纷纷叹息：哎呀，我班里已经淘汰了20个学生，减员三分之一，这次统考的难度是不是有些超纲了？许梅主任解释道：校长带领三名副校长在前线和魔渊文明争夺位面，选择血肉魔鬼当淘汰考核的入侵敌人，肯定有他的道，咱们这些半神不便揣测。然而这时田文老师突然惊呼大叫：好小子，别人视为噩梦的血肉魔鬼到了他这里，居然成了饲养眷族的食物，真有一手。还有眷族能够抵抗血肉魔鬼血肉里蕴含的毒素吗？这让其他班的老师也都无比惊讶，蝗虫能无视血肉魔鬼的毒素吗？这可是个新发现，有研究的价值。刘乐天冷哼了一声：只是走狗屎运，歪打正着而已，论实力他的蝗虫就是垃圾。田文听到他侮辱自己的学生，不服地说道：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我看他培育出来的蝗虫实力可不弱，虽然只能算是超凡生命体里垫底的存在，但毕竟也算是跨进了超凡的门槛。刘乐天却不认同，即便如此，在某些方面甚至比不上哥布林。田文觉得他很肤浅，蝗虫的优势是繁衍能力，一年就能让族群扩大千倍。刘乐天在一旁叫嚣：我班里有个学生叫刘默，他的眷族就是哥布林，敢让他们最终成绩赌一把吗？田文气不过：有什么不敢，赌就赌。刘乐天让所有老师做个见证，我们以五点神性作为赌注。田文爽快答应，一言为定。刘乐天开始偷笑：田文啊，这次你还不赔死，刘默可是我亲侄子，我给他的资源你能舍得给韩武吗？这是一种能够操纵骨骼的英雄生命体，如今却被安排进了学生们的统考当中，就连那些监考的老师们都震惊不已。就在不久前，淘汰赛才刚刚结束，进入排名考核的学生就只剩下430名，其中还有130名选择了弃考。那些老师们却见怪不怪，毕竟统考难度太高，有人退出也是正常情况。然而在传送门打开之后，出现的竟是一具具行走的骷髅兵，数量大概在10万左右。看见这么弱鸡的考核怪物，那些班主任纷纷流露出惊讶的神色：就这不是送分吗？韩武一脸的失望：我这可有十多亿饥饿难耐的蝗虫宝宝们呢，你这不是在为难我吗？说罢他下达了神谕，命这十多亿蝗虫发起了进攻。很快蝗虫群化作一团黑云，与入侵神谕的骷髅兵对撞。两小时后战斗也终于结束，韩武半蹲在地上提不起半点激情，可真是菜鸟互啄呀，无聊至极。然而第二波考核的怪物依然是数量约10万的骷髅兵，不过其中夹杂了不少属于精英魔物的铁骨骷髅兵，韩武可不能再让普通蝗虫去送死，这波决定使用自爆蝗虫加上爆浆蝗虫的组合取胜。韩武注意到岩浆地面对骷髅兵的杀伤力后，心中有了一个
个想法，如果岩浆持续堆高，那骷髅兵总不能从岩浆里游泳过来的，温度也还是再高点好。赤炉矮人将大熔炉里的炽热流浆倒入岩浆地面，他的话音落下，站在山丘上的赤炉矮人立马将容器里面的流浆疯狂倒了出去。如此一来，在传送门附近的地面顿时成为了死亡禁区，只要有新的骷髅兵出现就会立马归西。这波操作让外面的老师们惊叹不已，卧槽，这年轻人的想法还真别致。田文笑道，也不看看这是谁班上的小可爱。一旁的刘乐天不屑地说道，有什么了不起，不就是扛到了第七波吗？我们班刘默也进入到了第七波。在刘默的神域这边，他不仅麾下有大量哥布林眷组，还有13座箭塔、9座闪电塔和12座火球塔等等，总价值不低于1000万神力。刘乐天心中狂喜，你们谁有我狠，投入了这么多资源，这次统考第一还不是我们刘默的吗？就在他意淫之时，旁边传来了更多的惊呼之声。你们看秦爽的神域，只见秦爽的神域中光是闪电塔就有100座，天生精英生命体雷却30万只，超凡生命体古树巨人100头。那些老师们都感叹秦家的千金果然够强，别人是家里有矿，他那是矿里有家，自己一个半神底牌甚至还没他多，真是毫无人性。很快一共十波的骷髅兵全部被歼灭，300名考生出现的也只剩下18名，而接下来的第11波入侵难度将会大幅度提升。很快一个身影从传送门内走出，老师们反应最快，认出那道身影后不约而同地交出了声，我的天啊，是英雄生命体。普通的英雄生命体不至于让老师们失态，正因为这个英雄生命体能操纵骨骼控骨者骷髅族英雄生命体骨操控骨聚合。在他入侵神域的第一时间，散落在地上的碎骨仿佛受到了某种指引，都纷纷朝着控骨者聚集而去。十波骷髅兵加起来上百万，所产生的碎骨足以堆成一座大山，在控骨者的控制下，无数碎骨聚合形变，一瞬间便汇聚成一尊大如山岳的骨头巨人。登场了，登场了！第11波考核的怪物竟然是英雄生命体。只见控骨者将手上的法杖举起，散落在地上的无数碎骨仿佛受到了某种指引，眨眼间便汇聚成一尊大如山岳般的骨巨人。在刚刚成型之际，便开始爆发出惊人的破坏力，挥拳可碎山，跺脚可裂地。之前还占据优势的眷族纷纷遭受到前所未有的沉重打击。不到三分钟，就有8名学生的核心眷族因为抵挡不住而被骨巨人的一脚踩成碎渣。在外观战的老师们纷纷冷汗不止，这也太难了吧！8个学生因为损失惨重，选择退出考核。一旁的刘乐天却始终注视着寒武的神域，不对劲，为什么寒武神域里的古巨人体积小了这么多？有问题，他作弊，别人的古巨人都是大如山岳的存在，然而在寒武神域里的古巨人甚至没一个山丘高大。田文很快看出了蹊跷，那是因为寒武神域内大多数的碎骨都被岩浆烧成灰了，控骨者自然没办法发挥全部实力。与此同时，斩铁剑锋挥舞着4把暴风大剑，使出自创招式斩铁式，很快就将第11波考核怪物全部歼灭。很快系统播报，第11波侵袭通过。此时寒武正无聊打着哈欠，原以为很难得考核，没想到会如此轻松。刘乐天看他那不屑的模样，顿时大发雷霆，这是作弊，绝对是作弊，韩武肯定偷了铁。田文立马反驳，你有什么证据说他偷铁了？刘乐天却说，田文啊，你是在包庇你的学生，小心我向教育机构投诉举报你。大家都是明眼人，谁看不出来韩武在对抗骷髅兵的异常举动？试问谁会在击败骷髅兵以后主动清理战场？除非他提前知道控骨者出现，清理战场上的碎骨能有效降低控骨者的实力。我严重怀疑韩武提前得知了考题，这是严重的作弊行为，学校必须严查。田文一时间无言以对，毕竟这件事也未免太过凑巧了。这时许梅主任过来解释，这次统考内容是校长在临出发前布置下的，即便是我也不知道具体内容，如果韩武真的偷了题，那只可能是校长泄密。刘老师，你觉得校长会做这种愚蠢的事吗？听到这话，刘乐天顿时渗出一身冷汗，是我想错了，韩武同学是靠运气才击败了控骨者，不过就算他没有作弊，他的成绩也有很大水分，对其他同学很不公平。许梅越发气愤，刘老师，你作为一名半神竟说出如此可笑的话，神域文明培育种子讲的从来就不是公平，而是优胜劣汰。不管韩武同学是如何取下好成绩，只要不是作弊，这份成绩就应当属于他。登场了，登场了！考核的第21波怪物竟然是领主生命体，哪怕是取下全级成绩第一的韩武也赞叹，那胸大肌实在是太大了。就在刚刚，刘乐天认为韩武的成绩有很大的水分，这对于其他学生来说非常的不公平。可许梅却不以为然，他早就知道刘乐天通过职权，私下对侄子刘默进行资源倾斜，这才是对其他同学的最大不公。田文知道真相后更是勃然大怒，混蛋，难怪你要拿刘默和我打赌，原来他是你的侄子。不过我学生韩武已经通过了第11波考核，你的侄子就难说了。此时在刘默的神域内，总价值1000万神力的各大防御塔全被古巨人摧毁，脚下的哥布林核心眷族更是死伤惨重。无奈之下，他选择了弃权，不打了，不打了，我只能到这里了，我决定退赛。田文赚足了脸面，打赌的结果出来了，我的学生韩武通过了11波考核，而刘默却止步于此。那五点神性的赌注，你不会赖账吧？刘乐天在众目睽睽下也不敢耍赖。田老师，请你保管好这五点神性，总有一天我会把他们都拿回来的。一小时过去，第13波入侵也结束了，考生只剩下3名：韩武、秦爽和黄飞。但谁是第一名，还得
多看几波。很快第十四波怪物入侵，黄飞核心眷族死伤严重，最后只能无奈退赛，获得排名榜的第三名。到了第十六波，秦爽的核心眷族雷却集体精疲力竭，闪电塔更是损坏了大半，古树巨人也死了六尊，他自知抵挡不住下一波入侵便主动退赛。这么一来，韩武就已经位列全级第一了。许梅主任又惊又喜，这个韩武给了他太多的惊喜了。韩武全身心投入到考核当中，此时的他并未知道结果，一直抵挡入侵怪物来到了第二十波。在数量庞大的炸浆蝗虫的面前，五千名超凡生命体的骷髅骑士军团遭受到了巨大的冲击。那控骨者还想要汇聚碎骨召唤骨巨人进行反击，可就在他抬起手掌的那一刻起，便被同样为英雄生命体的斩铁剑锋盯上。一招斩铁是直接将其身体撕裂，将控骨者送上西天。第二十波入侵结束，第二十一波入侵即将开始，难度大幅度提升，请同学们做好心理准备。随着提示音响起，一股浓厚的死亡气息从传送门中蔓延出来，就连周围的温度也急速下降了几分。很快，一尊华丽的白骨王座从传送门内一处，上面坐着白骨如玉的骷髅领主，胸脯前的巨大起伏更是十分的惹人注目，这让一直打哈欠的韩武顿时精神抖擞。这未免也太大了吧。这是一尊连半神也不曾拥有的领主生命体，骷髅领主如今却出现在高中生的考场当中，那些半神的老师们纷纷惊呼大叫，这种存在哪怕是他们也不见得拥有。韩武看见骷髅领主的这一刻，他深知自己的挑战到头了，这一波的入侵他无论如何也不可能抵挡下来。韩武果断放弃考核，我的家底打包都不够人家领主急塞牙缝的。随着他的话音落下，一股无法阻挡的恐怖吸力从传送门内传来，硬生生将骷髅领主往门内拉扯。可那骷髅领主并不想就这样退场，好不容易才有舒展筋骨的机会，他发了狂一样抓住旁边的传送门，硬生生坚持了约莫五秒钟。在这期间，骷髅领主没有发起攻击，而是粗暴地抛掷出一根肋骨，那根肋骨化作一道流光迅速飞向韩武的神域，脱离吸力的范围后直接毁掉了一大片土地，看得韩武心惊肉跳。因为以领主生命体的威能，足以轻而易举就击杀任何一尊英雄生命体。在一切结束之后，韩武的意识就立马被传送回到了原本的世界。很快在他眼前出现一个巨大的榜单，上面写着排行榜第一名韩武，他所在的班级更是以252分晋升三大尖子班之首，而刘乐天的班级也仅仅才位列第八名。看见榜单的刘乐天气得咬牙，因为韩武等三人没有换班的话，那么尖子班之首的名号就会落在他的班级。还有那些成绩垫底的学生们，没能完成淘汰考核也只能被校方开除学籍，但并不会损害神域。很快颁奖仪式正式开始，校方根据排名将奖励直接发放到每一位同学的手上，而韩武奖励更是华丽的不得了，他包揽了前50名的奖励，乃至全三名奖励的同时，还得到连秦爽也动容的一点神性。下面的学生们都被班主任大手笔所震惊啊，好多奖励，这家伙是要发家了吧？韩武陷入了思索，这些兑换卡要兑换什么样的奖励才最合适，需要好好构思一下。然而田文却自告奋勇，我会帮你选择最合适的奖品。韩武点头，心中夸赞田文老师果然最靠谱。随后他听从田文的建议，将神域图卡兑换了20平方公里的密林地形，而一级圣物兑换卡兑换了一级的圣物毒物株，直接使用了神域核心圣级卡，最后还建造了一座一级的神殿。这是一套极品的兑换卡，只有拿下年级第一的学生才配拥有。韩武则在这次统考中大放异彩，可在兑换神力武器时却犯了难，只能换一件。那斩铁剑锋需要四件才能发挥实力，还是找个锤子啥的吧。于是他给赤鲁矮人兑换了一把价值10万神力的战锤，由领主生命体炼狱九头蛇的核心打造，蕴含庞大的火焰能量。可当他看见使用的最低要求时，韩武当即一阵郁闷，看来不能马上使用，得等赤鲁矮人理出一个火系英雄才行。很快一个小时后，班主任田文在讲台上宣布，下面有请咱们班的前三名上台领取班级奖励。在同学们的注视下，韩武、秦爽以及一个叫徐隼的同学走上讲台。田文表示，韩武取下第一名的好成绩，班级奖励为100班级积分，以及在班级高等资源宝库中任意选择一种。说罢他打开了资源列表，分别是圣物类巨人之拳、生命喷泉和玄铁矿核心，技能类冰冻飞弹和建筑类哥布林巢，以及超凡生命体噬虎兽。韩武甚至不用考虑就选择了生命喷泉，只要将它放在神域中，就能直接对他的核心眷族蝗虫起到作用。田文一脸欣赏地看着他，这孩子了不起，没有固执的追求强大战斗力，而是能认识到自己的长处并加以发扬，以后前途不可限量。放学后，韩武正想要离开，这时却传来一副命令式的口吻，恭喜啊，咱们的暴发户韩武，把你在统考中获得的那点神性卖给我，我用1500万神力和你交换，现在就交易。这种语气让韩武很不爽，居然多出500万神力，这家伙怕不是人傻钱多吗？他冷冷问了一句，理由呢？徐隼催促道，要什么理由，只要你同意，1500万神力就是你的了，这笔神力足够让你买下一条蝗虫生命跃迁的路线，改变自己的命运。韩武有些心动，但他认为这里面肯定有诈，于是干脆利落地回绝道，我不同意。徐隼很懊恼，但还是恳求他，韩武同学，我祖父正准备晋升真神，很需要神性，你把这点神性卖给我，除了神力之外，我还会欠你一个人情。韩武看他态度友好，心想1000万神力绝对是笔巨款，我完全能让神域承载蝗虫的数量上升数十倍，到时候这点神性早就赚回来了。想到这里，韩武松口了，既然如此，那我就……在他说话的同时，手机忽然收到一条短信，那是秦爽发来的信息，你统考中收获的那点神性，我出15000万神力购买，你同意吗？
这是一把由炼狱九头蛇的核心打造而成的炼狱战锤，如今韩武却直接扔在赤炉矮人的面前，将炼狱战锤赐予给了他们。就在不久前，同学徐隼想要以10101000万的神力换取韩武在统考中获得的那点神性，韩武有些心动，正想要答应的时候，却又看见秦爽发来的信息：韩武整个人都看呆了，秦爽出价以5000万，整整比徐隼高出4000万神力，一点神性等于1神力。但他们的出价显然已经超过了原有的价值，韩武忍不住发问：一点神性不是价值1神力吗？秦爽解释：如果不是通过自己卷足 产生的信仰之力凝聚出来的，其中还掺杂了其他神明的信仰之力。那么神性凝聚的成功率会大大降低，因此神性目前市场价是1450万，而且有价无市。韩武当即恍然大悟，原来如此，这么说来那个徐隼根本就是想捡漏。然后他直接对徐隼回了个字：滚！徐隼闻言差点把肺都气炸，他当场放出狠话：韩武，别以为你统考取巧得了第一名就张狂，你给我等着！随后韩武将一点神性卖给了秦爽，以5000万神力很快到账。此刻他只想在前海里打滚，放学之后，韩武第一时间登陆 入了自己的神域，他打算将一级神殿建在赤炉矮人的营地附近。经过一段时间的修生养息，赤炉矮人的数量也略有提升，但远远不及蝗虫的繁衍速度。目前已达到50九人了。然后韩武找了一块相对贫瘠的土地，将生命喷泉放置在了中央，想必假以时日，这片土地就会成为一方沃土。韩武又将兑换卡换来的炼狱战锤丢给了赤炉矮人。那些赤炉矮人纷纷跪拜：“伟大的神明啊，感谢您赐予的一切。”最后，韩武在他们之中找了一位最强壮的青年，为其起名为神锤，再将手中的超凡种子递给他，希望 你早日成为英雄，举起炼狱战锤，对于神明的恩赐，赤炉矮人们感激不尽，全体成为虔信徒。而获得超凡种子的赤炉矮人更是一跃成为了狂信徒。很快统考所获得的奖励就只剩下一级圣物毒物株了。当时他是听从班主任田文的提示才选择了这件圣物，可他到底有什么用呢？就在韩武百思不得其解时，田文的视频申请收到就到。韩武问道：“田老师，这么晚了，您找我有什么事？”田文也不废话，那天统考我与刘乐天赌了5点神性，结果你的成绩优异，让我大获全胜，所以我琢磨了一下，这份 赌注也由你的一份功劳，便给你准备了一份奖励，一张是神性卡，另一个则是魔胎卵。这是我在外域征战时得到的一份战利品，是天魔虫王亲自诞下的卵，用特殊秘法炼制成死胎，虽是死胎，却也能够每日产生10升魔胎素，同化为最低级的天魔虫。 这是一枚半神在外域征战时获得的战利品魔胎卵，是由天魔虫王亲自诞下的卵，用特殊秘法制成死胎，在韩武入班时，田文就曾经说过会助他完成核心卷族的生命跃迁，这便是他所掌控的其中一条路线。韩武心中若有所思，所有人都不看好我，就是因为觉得蝗虫卷族太垃圾，若是掌握一条生命跃迁的道路，蝗虫同化为天魔虫，卷族潜力虽不至于媲美秦爽的天生精英生命体雷雀，但也能达到普通生命体哥布林、矮人之流。想到这里，韩武的目光变得炙热，在两者之间果断 选择了魔胎卵，田文很满意。天魔虫和毒属性的契合度很高，你可以把一级圣物毒物株加载到核心上，结果绝对让你满意。不过韩武还有个问题，老师，你有没有提供大量肉食的渠道？肉质差一点也没关系，商城里提供的肉食实在太贵了。田文认为在商城购买肉食代价太大，最近校长在攻略一个魔渊位面，必定有大量血肉魔鬼的尸体，我可以为你询问一下。韩武更加确信自己换班是正确的选择。再说完，感激的话后便挂断了通讯。现在韩武的二级圣物暴食律法收益很高，神域里的蝗虫们一个个变成饭桶， 干饭干得超快，所以仅凭神域内的产出根本无法满足蝗虫们的胃口。他一边想着，一边将魔胎卵安置在古树之下，这样产出魔胎素会更快。然后再让蝗虫吃下就会进化。韩武抓来一只蝗虫，让其吸收了魔胎素后，顿时化成了一个茧。他又在魔茧旁足足守了两天，这才发现魔茧终于有了破茧的动静。随着外壳上的裂纹越来越多，很快一只通体被魔气包裹的天魔虫出现在眼前，身长10厘米，口齿更加锋利，和蝗虫有几分相似。虽然依旧是普通生物，但实力要比蝗虫强百倍，没有 繁育信息，所以每一只天魔虫都必须靠魔胎素来同化。一滴魔胎素能同化一只蝗虫，一毫升有20滴魔胎素，10升就是20万滴魔胎素。如果顺利，每日就能获得20万只天魔虫了。而且新生的天魔虫同样受到圣物暴食律法的影响，不用多久就能晋升为精英生命体。随后，韩武又将一级圣物毒物株加在至神域核心，只是眨眼之间，刚刚新生的天魔虫竟发生了9成以上的变异，直接变成了精英生命体毒物天魔虫，实力更上一层楼。与此同时，在魔渊某个位面中，校长尹婷正在愁 愁眉苦脸，他虽贵为真神，却也遇到了难题。由于在魔渊征战了4年之久，死在他手上的魔物不计其数。即便尹平搭建了数十座焚烧炉来清理尸体，也仍然是杯水车薪。 这是一堆累积了4年之久的血肉魔鬼尸体，就算把尸体封入卡内，待卡片上的神力耗尽，这些尸体也还是会爆出来继续污染。就在校长尹平感到无比头疼之时，一个视频请求打断了他的思绪，是田文老师，他找我干嘛？接通后，田文尴尬地说道：“校长，贸然给您打视频。”
是想向您询问是否能提供血肉魔鬼的尸体。我有一个学生想买。影评很诧异，你的学生要血肉魔鬼的尸体做什么？田文直言道，他准备用来饲养核心眷族，他的核心眷族是蝗虫，在统考淘汰考核中曾食用过血肉魔鬼的尸体，并无不良反应。影评自然略有所闻，这个学生不就是前几天和半神斗法的小天才吗？没想到小小蝗虫竟有如此作用。可惜魔渊的生存条件不适合蝗虫生存，否则倒是可以引进一批蝗虫来啃食血肉魔鬼的血肉，也省去我们很多神力。这里有100万具血肉魔鬼尸体，你先转交给他。然而一天过后，田文又再次找上门来。校长，那位学生昨天的血肉魔鬼吃完了，他想问问能不能长期供应。影评顿时大惊失色，什么？一天就吃光了，还想要长期供应？田文点头，我也觉得这个想法有点过。所以影评在惊叹之余却又非常高兴，嗨嗨，血肉魔鬼的尸体可以管够，但长期供应就不能白送了。这样吧，一神力可购买100具血肉魔鬼，10000神力起送。田文立马转告给韩武，5分钟后汇报影评。校长，韩武他要先来100万神力的。有了充足的食物后，韩武的核心眷族得以大肆发展，仅仅只用几天时间，神域内的精英生命体已经以依赖技术待数量达到神域能承受的极限后，韩武发动了生命献祭，将足足120亿精英生命体的蝗虫献祭。随后在他面前出现3个同等价值的产物，选项一，5名超凡生命体的巨人战士，选项二，3级技能晶石毒爆术，最高可领物质究极毒爆术，选项三，分解机分解物质。看完这3个选项，韩武顿时双眼放光，以破坏力著称的巨人族战士，哪怕是拿出去售卖，每一个也至少价值1000万神力，但3级的毒爆术加上天魔虫再加上1级圣物毒物珠，简直是绝配。只是目前我神域核心只有3级，加在完爆石律法和毒物珠后，根本没有空槽来加在3级毒爆术。经过一番思想挣扎，韩武最后决定选择第三项，分解机。分解机可以分解物质，提取能量晶石，那是一种魔法册眷族的食粮，金贵得很，我要躺着把钱赚了。这是一台可以分解物质提取能量晶石的分解机，韩武尝试往里面丢进5吨铁矿石做实验，分解机当即开始疯狂运转，很快在5小时后面前掉落3颗拳头大小的能量晶石，韩武对此很满意。铁晶石可以用来给某些特殊种族当食物，也可以用来充当锻造材料，每颗能卖5点神力。可就在这时，神域中传来赤鲁矮人的声音，伟大的神明啊，我们在挖矿时遭遇了亡灵的袭击，导致3名同伴受伤，现在神锤族长正在与那名亡灵对抗，希望神明能够赐下神恩解救赤鲁矮人族。韩武闻言立马奋出意识去查看，很快他就找到了赤鲁矮人的位置。只见神锤族长手持一柄仿照炼狱战锤打造的信仰武器，挥舞起来虎虎生风，而他的对手则是一尊和矮人差不多身高的小骷髅，看起来和统考中第21波出现的骷髅领主有那么几分相似。韩武细心发现，小骷髅的战斗力惊人，小骨爪与信仰战锤碰撞的时候能轻易在上面留下爪痕，而他的骨爪却没有半分损伤。韩武惊喜地动用神明权限，想去查看小骷髅的详细信息，却得到失败的提示。查询失败，小骷髅不是你的信徒，并且你没有侦查类的手段，无法查看其信息。无奈之下，韩武只好下达神谕，将英雄生命体的斩铁剑锋叫来应战。斩铁剑锋也不愧是为战而生剑锋族，上场一记旋风斩便直接将小骷髅击碎成一地碎骨，可是那些碎骨仿佛受到某种力量的牵引，在地上震颤不止，不多时便恢复至原本的状态，而且骨头上没有出现一丝瑕疵。韩武没有赶尽杀绝，而是趁机上前劝说，归顺我，信仰我，你将获得新生。怎料那个小骷髅敬酒不吃吃罚酒，对韩武的神性分身就是一记骨爪横扫而去，可韩武却大声嘲笑他无知幼稚，神域不破，我的神性分身就能永存。然后又吩咐斩铁剑锋和矮人神锤执行神域，给我一直砸，砸到他归顺我为止。3天后，那只小骷髅被斩铁剑锋折磨得失去了光泽，他跪拜在韩武面前，发出微弱的女声，我愿归顺神明。韩武摸了摸小骷髅那光溜溜的脑壳，然后在系统中查看了他的信息面板，眷族名称，骷髅族，眷族等级，领主亡灵，虚弱，残缺，封印，眷族天赋，水晶骨，复苏。作为半神的老师这次连老脸都不要了，竟然以超凡生命体的恶魔亚龙为代价收买学生张小龙，让他在考核中解决韩武。就在不久前，经过统考的筛选，能留下来的学生们几乎都是精英，但接下来还有一场考核，那是一场真正能够拉开他们之间差距的关键，甚至会对未来被哪一所高校录取产生影响。韩武一听，立马想起爷爷的遗愿，帝都学院是神域文明最顶级的高校之一，里面的乱星还有着失踪父母的线索。田文环顾在座的学生，坦言众人将会被传送至魔渊的其中一个位面，具体的考试内容稍后会发至邮箱，现在距离开始还有1个小时，很快教室就炸开了锅，学生们纷纷议论魔渊位面常年弥漫魔气，一般的眷族都会被魔气所侵蚀，唯有魔物和亡灵能正常存活，而且那里还时常爆发亡灵天灾。不过张小龙却无比兴奋，因为他的核心眷族就是魔物，占据先天的优势，这简直就是为他量身定做的考核。然而这时，一个未知号码拨打了过来，接通后传来刘乐天的声音，小龙，我需要你帮我解决掉一个人。张小龙立马一回，是韩武吗？刘乐天点头，你帮老师办事，老师绝不会亏待你，这是老师
师给你的资助，你先收着，对你考试有用。张小龙打开邮件一看，竟然是一张封印了超凡生命体的恶魔亚龙卡片，那是媲美英雄生命体的强大种族。一小时很快过去，在田文的指示下，所有学生都被传送至魔渊的其中一个位面，随机分配到各个区域。韩武用了三分钟将考试内容看完，任务也只有一个，就是剿灭骷髅兵营，消灭九成以上骷髅，摧毁骷髅族的军旗。随后在韩武眼前出现四个选项，他拥有选择一次眷族化身降临的机会。若眷族化身死去，他将以真身降临；若真身身亡，即真实死亡。韩武连想也不想，直接选择了骷髅领主化身。在如此环境内，能够避免魔渊内魔气的侵扰也只有他了。下一秒，一缕缕魔气缠绕至韩武周身，然后他身体上的血肉瞬间消散，仅剩下白玉般的骨骼。现在的韩武简直就是一副小骷髅的模样，空气中飘荡的魔气对他并无不良影响，反而还让他很舒坦。因为考试规定每日召唤眷族限定为100只，所以韩武召唤了100只暴噬蝗虫出来试试，结果也如他所料，不到一小时，100只暴噬蝗虫就死了94只，剩余的6只里有3只半死不活，有3只感染了魔气，朝着魔气蝗虫变异。生物魔化后往往会失去理智，变得残暴不堪，但蝗虫本身就没有智慧，即便被魔化后也还是听从韩武的命令。待3只蝗虫完成了变异，韩武来到了一片黑漆漆的树林，树上暗红色的果子便是任务中所提及到的古魔果，他当即让3只魔化蝗虫摘下果子。魔化蝗虫的动作很快，拥有锋利的锯齿很快就咬下了100颗古魔果。韩武正准备提交任务的时候，却听到一声声诡异的低吼，只见一具具腐尸从土地中爬出，他们身体严重腐化，只剩下累累枯骨，身上残留着些许烂肉。这些腐尸没有智慧，当即就朝着韩武抽打了过来。正好韩武也想试试这具眷族化身的力量，很快从地底爬出来的20具腐尸就被韩武清理，四周再次恢复了昔日的平静。他扫了一眼地上的古魔果，心想这个任务完成也只有20考核几分，但胜在简单，而100积分的任务则要打半神，还是以数量取胜吧。就这样，他一天下来就收集了800颗古魔果，并且封印在40张卡片里。虽然任务每个人只能完成一次，但是他想到了一个绝妙的办法，在班群里发布了兑换任务物品的信息。班主任田文没有阻止，只是提醒他们只能使用本位面获得的资源进行交易，违规达到三次将会取消该考试资格。一时间班群里热闹多了，那些同学们身上也有多余的资源，资源整合也节省了自己大量的时间。此时在另一边，一个男人在角落暗暗偷笑，我还正愁该如何找到你，你居然敢自报位置，这次我看你怎么死。张小龙选择化身恶魔亚龙，更是召集了100条地狱恶犬紧随其后，朝着韩武所在的方向前进。男人命令蝗虫将800颗古魔果全部摘下，然后在班级群里和其他同学进行资源整合。刚开始自己的考核积分排名一路猛涨，但很快就跌到了第18名。韩武心里清楚，自己的优势无法保持太久，主要还是眷族太菜，而考核又限制了召唤眷族的数量，根本做不了高级任务。正当韩武发愁之际，一支骷髅兵部队正朝着古魔果树靠近。古魔果是骷髅兵强化实力的重要材料，他们此番前来就是为了摘取古魔果，但来到这里之后，却发现树上的古魔果早已经空空如也。众骷髅兵见状气愤不已，眼眶中的灵魂之火不停颤动，若是无功而返，定会被骷髅骑士大人重罚。就在这时，化身为骷髅领主的韩武却走了过来，心中暗道，不知我这等化身能镇得住他们不。可当骷髅兵看见韩武此等化身后，一时间竟全都愣了在了原地，身上每一块骨头都在打颤。不多时，所有的骷髅兵都五体投地，向韩武行跪拜大礼。这是种族等级的压制，是发自灵魂的敬畏。韩武倒是很惊讶，卧槽，这特么也可以啊，平白无故的居然多了十几个骷髅兵真信徒。他也正愁没有眷族，索性将错就错，认下这群骷髅兵。都起来吧，我的眷族们，带我去巡视你们的营地。很快他们来到一处山谷，里面竟有数以千计的骷髅兵镇守于此，其中还有超凡生命体的骷髅骑士。即便韩武外形如此矮小，但灵魂上的威慑却不假，骷髅骑士依旧也选择了臣服。韩武不费一兵一卒就获得了一支骷髅兵队伍的信仰，这一波简直是赚妈了。骷髅骑士恭敬地说道，吾曾是第一骷髅军团成员，在一次和血肉魔鬼的对抗中与大部队走散，不得已才驻扎于此，因为每日都要应对腐尸、僵尸、血肉魔鬼的侵略，手下的骷髅兵一天天削减，所以才会派遣骷髅兵去寻找古魔果来提升骷髅兵实力。韩武若有所思，既然如此，我有必要让他们变强了。第二天，韩武的考核积分排名从18直接跌至178，班群里有不少同学在感叹韩武的时代过去，可韩武却不屑一顾，心想也是时候发力了。随后他从神域中带出大量的装备和古晶石，都一一分发给了骷髅兵们，得到神明的恩赐，骷髅骑士感激不已。几分钟后，那些吸收了古晶石的骷髅兵们，其中有数十只得到了进化，一跃成为了精英生命体的铁骨骷髅。男人为了避免深渊内魔气的侵扰，竟选择化身成为死灵系的骷髅领主。可令他意外的是，在种族等级的压制下，不仅收服了一支骷髅兵队伍，还让身为超凡生命体的骷髅骑士跪拜臣服。韩武下达命令，指挥这些骷髅兵队伍来到了血肉魔鬼的巢穴门前。根据内容介绍，里面大约有8000至10000只血肉魔鬼，而韩武这里只有1000出头的骷髅兵队伍，如果正面开战肯定打不过。他打算以游击战的方式逐渐蚕食，于是便派出一名看起来十分弱鸡的骷髅兵去到血肉魔鬼巢穴的门前溜达。那些血肉魔鬼哪里有
有脑子，看见外来者入侵就一窝蜂的冲了出来，其数量更是不下100多只。那只骷髅兵按照韩武的指示，一路小跑将这些血肉魔鬼引到了指定的位置，随即上千具骷髅不知从何跳出，将100多只血肉魔鬼包围了起来。此刻他们只感到小脑萎缩，当即就开启了一场毫无胜算的对决。骷髅兵以10对1，而且手上还有韩武赏赐的武器。韩武发现骷髅骑士竟有着将尸体转化成骷髅兵的能力，这样增加新成员的方式还真是别具一格。一个小时后，韩武的骷髅兵队伍已经达到了7000余人，而巢穴中的血肉魔鬼也只剩下3000左右的数量。他察觉到时机成熟，当即就下达了清除巢穴指令，让7000名骷髅兵一举冲进巢穴，用了不到3个小时就把所有的血肉魔鬼清除。此时骷髅骑士将一颗血肉之心奉上，看起来有些脏，但好歹也是一级圣物，有着提升核心眷族的肉身力量。提交任务后，60考核积分到手，韩武的排名也瞬间提升到第108。另一边，一头地狱恶犬正在古魔果的树林里搜寻，却也只能发现一些蝗虫卵。化身为恶魔亚龙的张小龙破口大骂，真是该死，韩武那小子究竟跑去哪里了。随后他看见韩武的排名发生了变化，瞬间增长了60分。结合任务列表的信息，他推算出韩武就在血肉魔鬼巢穴附近。可是当他赶到巢穴门口，却看见外面驻扎了很多骷髅兵，心中忍不住惊疑，该死的韩武，你居然暗地里养了骷髅族的眷族，想借此在这次考核中取得好成绩吗？做梦去吧。随后他下达了神谕，所有的地狱恶犬在一瞬间扑了过去，将那些守在外面的骷髅兵全部撕碎，趁韩武来不及反应，又继而扑向了他。其实地狱恶犬自身实力就很强，而且还在魔渊的大环境下，实力有所加成，远超普通的精英生命体。男人化身为媲美英雄生命体的恶魔亚龙，一记龙爪就直接将韩武的骷髅领主化身打散架。就在刚刚，张小龙麾下的地狱恶犬扑向了韩武，周围的骷髅兵岂能让首领被袭击，都奋不顾身的上前阻拦，挡在韩武面前当即构成一面无比坚固的骸骨铁墙。化身恶魔亚龙的张小龙见状也不由感叹，这才降临魔渊位面的第二天，韩武便汇聚了如此多兵力，若是再迟几天，还有谁能挡住他？今天必须解决他。意识到后患无穷的张小龙当即冲入战场之中，布满后世鳞片的身躯横冲直撞，将大片精英生命体的铁骨骷髅碾成碎片，就算是超凡生命体的骷髅骑士也仅仅挡下一击。在数次撞击之后，身上的骨骼也破碎严重。韩武决定问个究竟，张小龙同学，咱们无冤无仇，你为何袭击我的眷族？张小龙没有将暗恋秦爽的事情说出来，而是一声咆哮将沿途沙石泥土全部震飞，接着一记龙爪朝韩武横扫而去，当即就将那如玉般的骨骼打散了一地。失去了首领的骷髅兵们，眼眶中的灵魂之火剧烈跳动，发了疯一样杀向恶魔亚龙。然而张小龙却不屑一顾，当即就飞上了天穹。一群乌合之众都没杀的必要，他们虽是骷髅，却有忠义之魂，唯有杀光所有仇敌，才足以祭奠首领亡魂。可在张小龙走后，韩武的骨骼忽然被某种力量牵引，重新汇聚在了一起。这正是骷髅领主的能力之一——复苏。他命令愣在原地默哀的骷髅们：“别傻愣着，带上所有兵力，尽快逃离此处。唯有躲在一个张小龙找不到的地方，断绝一切通信。待麾下拥有足够的兵力后，再找机会报仇。”另一边，张小龙打开退考名单，找了半天也没发现里面有韩武的名字。他不信邪地返回主榜单查找，果真让他发现了排在第163名的韩武名字，也就是说刚刚的韩武是炸死的。他当即带领地狱恶犬返回血肉魔鬼的巢穴，这次我就算浪费时间也要把你们诛杀殆尽。然而带他们再次来到巢穴门口，却发现这里早已空空如也，地上连一根完整的骨头都没留。张小龙愤怒地下达神谕，给我搜方圆百里，不许放过任何一个骷髅。此刻的韩武已经逃出50公里外，经过和张小龙一战，骷髅队伍数量已剩下5000，他现在只能拿出更多的骨晶石帮助骷髅兵强化，吸收到纯粹的骨能量。骷髅兵不但恢复了伤势，还纷纷进化为铁骨骷髅，其中还有一只进化为骑士骷髅。但韩武知道现在的实力还远远不够，要想被帝都学院看中得要更突出成绩才行。随后他接下了任务64，沉沦魔是魔渊位面的一种本土生物，实力平平，这种渣渣被标到80积分，显然规模一定超过100万，也正巧自己可以用沉沦魔来大规模制造骷髅兵。出发吧，目标沉沦部落。时间过去很快，转眼间便过去了2个月，全年级退考的学生已接近300人，其中黄飞和刘默的成绩最为突出，稳居第一和第二宝座，而韩武目前却是全年级倒数第一。刘乐天当众嘲讽，早就说过了，韩武那小子就是投机取巧才拿了统考第一名，可某个有眼无珠的老师却把他当成宝，韩武这小子就是个废物，无论给他多少资源，他也是烂泥扶不上墙的。田文感受到了侮辱，他怒喝道，那不如咱们再打一个赌如何？这次获得冠军的学生依然是韩武，赌十点神性，你敢还是不敢？刘乐天求之不得，还加大了筹码，我没有十点神性，但我有神职，我拿神职跟你赌。三个骷髅骑士第一次联手召唤，竟意外将一尊变异的超凡生命体骷髅复苏者召唤了出来，那是一尊比骷髅骑士更加强大的存在。就在不久前，田文听不惯刘乐天对韩武的侮辱，竟以十点神性作为赌注，赌这次考核的冠军是韩武。刘乐天上次输了5点神性，手头上已经没有多余的神性卡了，
只好拿出三级神职治疗跟他赌。其实田文并非一时冲动，因为他知道韩武已经开始攻略一个考核积分为80的任务，一旦完成，如此高难度的任务将会受到一流高校的注意。与此同时，在魔渊某个位面，沉沦魔营地这边原本有上百万的沉沦魔，可现在的数量已经不足10万，这都是因为韩武使用打游击战的方式，一批批的将沉沦魔引出来击杀，再将他们的尸体复活成为骷髅兵。现在他的骷髅兵数量更是达到了惊人的90万，兵力对比如此悬殊，他当即下达神域全军出击，以骷髅骑士带头杀入了沉沦魔营地。那些沉沦魔奋起反抗，可在转眼间就被海量骷髅兵所淹没，没有一个沉沦魔倒下，就意味着有一个骷髅兵站起来。即便沉沦魔首领祷告者也拥有复活的能力，但根本比不上三个骷髅骑士的召唤速度。不出20分钟，韩武已经一举攻下了沉沦魔营地。在完成清剿任务后，韩武让三个骷髅骑士同时在沉沦魔祷告者的尸体上使用召唤能力，只见那具尸体上的血肉快速消散，原本空洞的眼眶上竟然起了灵魂之火。随后一尊变异的骷髅族超凡生命体出现在眼前，骷髅复苏者，超凡亡灵，天赋硬骨，骷髅复苏。看完属性面板，韩武惊叹不已，我去，骷髅复苏者可比骷髅骑士更强啊。只见骷髅复苏者伸手指向后面刚刚被砸成碎骨的骷髅兵，一团悠悠绿光将其包裹起来，下一刻散架的骷髅碎骨在一瞬间重新凝聚，战死的骷髅兵竟再次活了过来。如此一来，往后韩武的骷髅大军不会再有折损，感叹这复苏者还真有点东西。这时骷髅骑士将沉沦魔部落里面搜刮到的物品上缴给韩武，一共有3件不错的战利品，一级圣物火球法棍，能让部分核心眷族获得释放一级火球的能力，英雄模板碎片，1/4的英雄模板，凑齐完整后可让眷族融合晋升英雄生命体，沉沦之源可赐予种族沉沦之力。韩武又惊又喜，这最后一件战利品沉沦之源竟是一件能触发生命跃迁的道具。他当即提交任务，排名升至401名，并且获得了奖励2级技能晶石连珠火球。随后他选了一个距离不远，考核积分为70分的魔渊本土种族，对着百万骷髅兵下达神谕，大军开拔。男人在魔渊位面疯狂暴兵100万，用了短短3天就从倒数第一成为年级排名第4，如此恐怖的晋升速度让那些先前瞧不起他的老师们都惊叹不已，纷纷夸赞田文真是捡到宝了。不过刘乐天仍然嘴硬，他提升到年级第4又如何，又不是第一。可话音刚落，广播就传来徐主任的声音，两所一流高校向韩武同学抛出了橄榄枝，还有一所二流高校可以不用参加高校直接入学。刘乐天听不得韩武半点好消息，我抗议，为什么你只通报韩武同学的高校邀请，不提其他同学的呢？可徐主任却说，分数达到3000分并至少完成一件80分以上的任务，目前也仅有韩武一人达成，所以只有他才接到了邀请。就在刘乐天哑火的时候，却忽然听到秦爽同学收到一流学院狂战学院的邀请播报，他的心情好转，立马联系了正在考核的张小龙。现在只剩下3个任务，你必须抢先完成，绝不能让韩武抢了，只要他不是第一名我就能赢下赌约。与此同时，韩武盯着列表上的3个任务陷入了思索，现在我的积分已经达到3480分，还在第3，距离第一名还差130分，所以还需要完成2项任务才行，但剩下的都是难啃的骨头，不知我的2000万骷髅兵、2名英雄生命体和近200的超凡生命体能不能剿灭牛魔部落呢？另一边，牛魔部落的大门忽然受到莫名的眷族袭击，一下子惊动了里面的所有牛魔。张小龙的恶魔亚龙化身夸赞道：“加把劲，你也不想最后被韩武拿下第一吧？”徐隼的狮虎兽化身让他别废话，我都使出吃奶的劲了。然而开心不到3秒，部落里的牛魔英雄生命体却冲了出来，抬起手中大棒，当即朝两人狠狠砸下，一棒子下去就瞬间将两人击退。牛魔以一敌二，硬抗两大超凡生命体的攻击也仍然不落下风，可久攻不下，张小龙开始着急，我们撤吧，再打下去家底都要打完了。徐隼赞同，这种级别的任务我们连手都过不了，韩武就更不用想了。可话音刚落，他们就看见在牛魔部落的门外围满了骷髅兵，数量多得有些惊人，似乎无穷无尽蔓延至天际。两人在心中都不由产生了一个想法，该不是倒霉的遇到了亡灵天灾吧？很快这些骷髅兵和牛魔、地狱恶犬和蜥蜴人三方势力发起了战斗，场面震撼无比，大片的骷髅兵被砸成碎骨。张小龙和徐隼发现这些骷髅兵虽多但战力却很低，可以趁着牛魔吸引火力的时候突围出去，韩武当然不会轻易放过他们，当即派出一名英雄生命体的控骨者出战。只见那名控骨者意念一动，无数碎骨在一瞬间汇聚在一起，组成一尊约20米高的骸骨巨人。这是一尊由无数碎骨汇聚而成的骸骨巨人，20米高的庞大身躯大步跨入战场，仅仅一拳便对敌军造成毁灭性的伤害。而那些被杀死的生命体，在骷髅骑士的召唤下，又再次以骷髅兵的形式站了起来，成为亡灵天灾的其中一员。张小龙和徐隼当即就吓傻了眼，骸骨巨人杀死的生命体会被骷髅骑士召唤成为骷髅兵，而骷髅兵死亡又会被复苏者恢复，如此无敌的阵容，让他们果断放弃眷族，偷偷跑路。怎料20米高的骸骨巨人早已拦住了去路。韩武站在巨人肩上，向两人招呼了一声。张小龙
龙同学、徐隼同学，你们好啊！张小龙瞳孔收缩，一脸的不可置信。韩武，你的核心眷族不是蝗虫吗？韩武却说：张小龙，礼尚往来，我是来送你上路的。说话的同时，骸骨巨人已经抬起巨脚。张小龙眼睁睁看着巨脚落下，无能的咆哮着：不，不要！很快，恶魔亚龙化身的张小龙被骸骨巨人当场踩爆。一旁的徐隼僵直在原地。韩武同学，咱们之间没有太大矛盾，之前都是误会，我向你道歉。你杀了我也没有什么好处。韩武当即反问：杀了你虽然没有好处，但是放了你也似乎没有好处啊。徐隼都要吓哭了，我把我在这个位面所得到的宝贝分你一半，只求你让我一命。韩武与徐隼并无直接冲突，稍加思考便答应了下来。成交，你可以滚了。徐隼的考核积分有3020分，所得的宝贝也绝对不会少。他在签下契约书后便仓皇逃离。五小时后，牛魔部落死伤超过八成，一具具牛头人的尸体叠在一起形成了一个小型山丘，而牛魔部落的族长，唯一一个英雄生命体，在如此绝境之下最后选择了投降，归顺到韩武麾下。韩武再三思索，同意了牛魔部落的归顺，然后将任务提交，获得了90积分。现在他的总考核分达到了3570分，距离第一名还差40分，并且还有两个任务选择。然而高兴不到三秒，另一个90积分的任务瞬间变成了灰色。正当韩武惊叹之时，排行榜上显示秦爽刚刚完成了任务，总积分达到3580分，位列第二名。韩武深感无奈，现在只剩下一个任务，要是想拿到第一名的话，也只能去击杀黑暗蛙人半神了。即便自己麾下拥有2000多万骷髅大军，也不一定敌得过半神，更何况对方占据主场优势。但为了引起顶级高校京都学院的注意，韩武果断下达神谕，全军出击，目标黑暗蛙人巢穴。另一边，班主任们已经统计出了数据，11个班已经结束考核，现在就只剩下田文三个学生还没出来，分别是秦爽、韩武和徐隼。刘乐天认为他们在故弄玄虚，目前只剩下一个诛杀半神任务，11个班都没人去尝试，历史上也没人成功过。田文却不以为然，韩武和秦爽确实在挑战蛙人半神，至于结果，我们走着瞧，我对我的学生有充分的信心。没想到这只丑陋的蛙人半神还会结印，召唤出一头大如山岳的超级巨型吞山魔蛙，一口就将秦爽的雷雀化身整个吞进了腹中。就在刚刚，秦爽的金冠雷雀化身盘旋在黑暗蛙人领地的上空，上万只雷雀汇聚成一片雷云，只见无数道雷霆从天而降，那场面万雷狂舞，整片天空都被雷光所照亮。很快，大片的黑暗蛙人遭到雷击而身亡。如此恐怖的威能顿时引起半神蛙人的注意，只见他举起双掌，在半空中凝聚出一道黑暗力量，化为一道屏障笼罩着整片蛙人领地，那防护罩将所有雷霆抵挡下来，同时响起蛙人半神的声音：胆敢破坏我部族，击杀我族人，我要诅咒你，诅咒你不得好死。他的话音落下，一道黑光忽然从屏障中射出，精准命中秦爽所化身的金冠雷雀。秦爽顿时感觉到天昏地暗，阵阵虚弱压迫着体内的每一根神经，让他直接从千米高空坠落。在这危机关头，只见金冠雷雀身上突然金光大作，身上的负面状态在一瞬间全部散去，那是秦爽家族给他防身的底牌之一进化神术，刚好驱散了蛙人半神的诅咒神术。恢复正常的秦爽再次拍打双翼，在身前凝聚出一颗电光四溢的巨大雷球，朝那黑暗的防护罩抛了过去。秦爽知道单凭自己的力量还远远不够，于是命令麾下10000只雷雀核心眷族一同吐出威力不俗的雷球砸了过去。就这样，上万只雷雀在防护罩上砸了三波雷球，才终于将那无坚不摧的防护罩炸碎。可就在这时，那蛙人半神却再次施展神术，双手快速结了一个印，吞山魔蛙出阵。他的话音落下，一只如山岳般大小的吞山魔蛙出现在秦爽眼前，猩红的双眸疯狂闪烁着。下一刻，一根约有千米长的巨型舌头喷射而出，朝着秦爽的方向席卷而来，速度快得不可思议。秦爽甚至来不及反应，就被那根湿漉漉的舌头粘住，包裹住了身躯。舌头上传来的巨力，硬生生将秦爽化身的金冠雷雀拖入吞山魔蛙的腹中。秦爽在腹内奋力释放雷电，却无济于事。不行，这家伙体型太大，这点雷电根本伤不了他。然而就在这危急关头，韩武却发起了视频通话。秦爽无奈翻了个白眼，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在我如此窘迫的时候？接通后，韩武打量了一番，问道：“你这是在哪呀？装修挺别致的呀。”秦爽脸上浮起青筋，要你管？韩武早就习惯他的小姐脾气，直接问道：“合作吗？不然再过十几分钟，你的雷雀就被杀光了。”秦爽本想硬气的来上一句那又如何，可终究还是没说出口。好吧，先说好，如果赢了，我要黑暗蛙人半神的身躯，其余的都可以给你。韩武回答道：“好吧，那你赶快下达神谕，让你的雷雀来接我的精锐部队，我的位置在。”当秦爽得知韩武的位置后，嫌弃的说道：“什么破玩意儿，过都过不来，还怎么打呀？”会结印的蛙人半神实在太强了，一招黑暗神术暗夜降临夺走了所有骷髅兵的生气。就在刚刚，秦爽让所有幸存的雷雀脱离战斗，飞向沼泽迎接韩武的骷髅百万大军。韩武当即就指挥一批铁骨骷髅跳上雷雀身上，由于雷雀的体型极其庞大，来回几趟就把所有骷髅兵都运送到了战场的中央。当飞到黑暗蛙人的上方时，更是以自由落体的方式降落，不少的铁骨骷髅被摔成碎骨，还有的刚登场就被蛙人砸扁。韩武也不在乎这些战五渣的骷髅兵，一碰就散真是脆的可以，不过好歹是把碎骨量堆上来了，
这些碎骨便是控骨者凝聚骸骨巨人的骨骼来源。此时控骨者站在那堆呈山丘的碎骨之上，双手合十发出诡异的指令，很快无数碎骨仿佛受到了某种力量的指引，朝着沼泽内较弱的黑暗蛙人进行生命体。与此同时，腹骨者也发动了范围复苏，出鞘组合，大片白茫茫的骷髅兵从黑暗蛙人的尸体中爬了出来。现场看起来极为瘆人，那些黑暗蛙人眷族不断从巢穴里冲出来，和这些新生的骷髅兵进行战斗，而上空的雷却也在全力配合骷髅军团，不停地发出雷霆轰炸，局势逐渐变有了逆转的趋势。可半神钟就是半神，当他发现自己的眷族不敌时，便再次发动了黑暗神术，暗夜降临。很快，无尽的黑暗笼罩着整个蛙人沼泽，寒武不禁感叹：好恐怖的咒术！骷
西季圣火，特殊道具驱散黑暗，横扫覆面状态，赋予眷族正能量。一份信徒献给神明的礼物，西季会带来奇迹。寒武当即举起西季圣火大喊，以圣火之光驱散所有的黑暗。他的话音落下，笼罩在蛙人沼泽的黑暗迅速退去。那些藏匿在黑暗中的蛙人全都无所遁形，蛙人半神满脸惊愕，怎么可能？一个神性生物居然能驱散我的黑暗神树，绝对不可能。随着整片区域恢复了光明，所有附加在寒武眷族身上的负面状态一扫而空，相反每一只黑暗蛙人也都纷纷失去了黑暗力量的加持，变得虚弱不堪。寒武看向那只吞山魔蛙，心中猜测秦爽应该就是被这只魔蛙吞进了肚子里，于是他下达神谕，去斩杀那只吞山魔蛙。只见赤炉矮人神锤和斩铁剑锋一跃而上，凭借
杀。如此强大的实力很快就得到了众多顶级学院的青睐，纷纷邀请他提前来到教导处进行面试。那招生老师第一眼就看上了与韩武同行的女生秦爽同学，你家是真神家族，资源充足，这次考试中你得到了神躯，是打算用来制造一名领主生命体吧？你现在有多少神性值呢？一旁的学校领导当场傻眼，因为他们这些学校领导已经晋升半神多年，却没人能培养出一名领主生命体。秦爽如实回答，我有4点神性值。
韩武心中惊叹，四点神性相当于四亿五千万神力，简直毫无人性。那招生老师没有很惊讶，秦爽同学，你的条件完全满足我们三所高校的招生条件，待你培养出领主生命体后即可办理预备生手续，提前体验高校生活。至于韩武同学吗？那招生老师话锋一转，目光转向韩武，变得严肃起来。我们看过你的资料，你的核心眷族是蝗虫，没错吧？韩武点头，是的。确认是蝗虫眷族后，那招生老师当即在表格上打了个叉，然后又继续发问，你当前的神性值是一点，没错吧？韩武也如实点头，没错。随后那招生老师又是在表格上打了个叉，最后一个问题，我们很好奇，你神域里的剑风族英雄以及你这次考核中所展现出来的削弱版骷髅领主化身是如何得到？韩武顿了顿，显然对方并不知道自己的能力，于是做出了推辞，这个问题我能不回答吗？那老师见状不再多问，那很抱歉了，韩武同学，虽然你很优秀，但在条件上未能达到我们的要求，高考再见吧。许梅主任闻言暗自叹气，韩武的优秀，三位招生老师显然没看见，真可惜。韩武对这三所顶级学院也不感兴趣，但面对真神的态度也不卑不亢，我知道了，我会努力的。那招生老师感受到了韩武的情绪，带着敷衍的口气说道，祝你愿望成真。待他们离开后，田文安慰韩武，顶级学院的门槛高，进不去也正常，如果你愿意，还有几所一流高校邀请你的。韩武却心意已决，不必了，我只去帝都学院。他走出教导室，却被秦爽拦住了去路，我培养出领主生命体后就会去顶级学院当预备生，你以后要去帝都学院吗？韩武点头肯定，其实他要去帝都学院是为了在乱星海打听迷失的父母消息。秦爽说道，那好，我也选帝都学院，不过我以预备生身份进入帝都学院肯定会获得大量资源，到时你未必会是我的对手，所以你趁现在当我的奴隶还来得及。韩武边走边说，我靠自己挣的身家也不少，有必要当奴隶吗？我还要整理这次的收获，就先离开了，再见。秦爽长长吐出一口气，真是个憨憨，不过他小骷髅的模样还是挺可爱的。男人将深渊位面所获得奖励全部吸收，他的信息面板也随之发生变化。虽然核心眷族蝗虫尚未进化为英雄生命体，但剑风族、赤鲁矮人、骷髅族和牛魔族这里一共有六只英雄生命体，也算是一个小爆发户了。现在可以给眷族们升级装备，提升战力。不过最重要的还是给蝗虫构建生命跃迁之路。第一条，沉沦之源来构建沉沦之路。通过这条生命跃迁之路的蝗虫会直接晋升到精英生命体行列，会有更强的抗性、更顽强的生命力，负面状态和魔法打击的抗性提升明显。综合而言，属于防护方向的进化，就叫你们沉沦虫吧。第二条，黑暗挖人之心来构建暗咒之路。通过暗咒之路的蝗虫，同样会晋升为精英生命体，能够隐秘飞行，并且给敌人带来各种负面效果。走的是暗杀路线，就叫做暗咒虫吧。可就在这时，一个焦急的祷告声传入韩武的脑海：神明啊，请原谅我族人的愚蠢。他竟然在分解矿石的时候，失误把神明赐予的圣物法杖也掉入了分解机内。神明啊，请您宽恕他的罪过。韩武叹息，这也太败家了。当即降下神性化身查看，只见神锤跪在地上拼命求饶。神明恕罪，他就是把圣物丢进分解机的糊涂蛋。可韩武不但没有怪罪他，反而还扶他起，记住这次失误，以后做事认真些。铁锤感激不已，泪水更是夺眶而出。随后韩武一脸苦闷地看着轰轰作响的分解机，他很好奇圣物放进去会分解出什么。就在这时，两块火晶石和一块金色晶石以及一个圣物之源出现在眼前。韩武发现圣物之源具有修复或升级圣物的能力，那自己残破的暴食律法不就可以修复好了吗？抱着试一试的态度，韩武将暴食律法和圣物之源进行接触，很快出现神奇的一幕，圣物之源化作一缕缕力量融入暴食律法当中，信息面板发生了变化。普通生命体食用超过自身999倍能量后，便可进化为精英生命体，之前是1000倍，现在要求降低了。若是有足够多的圣物之源，就可以将暴食律法完全修复，只是哪里去弄这么多的圣物呢？为了能够以极其低廉的价格换取圣物，他果断打开了网络看看网友们怎么说，结果一个帖子引起了韩武的注意，发帖人是一名真神，在一次外域征战中手上武器损坏导致他战力大减，希望有能人异士帮他完成神器修复。看完帖子，韩武心里有了想法，修复这件既是神器又是圣物的武器，或许圣物之源能行，于是他便在下方评论区留言，或许我能帮你，如果需要请私联我。可评论才发出去一分钟，韩武就立马收到了对方的通讯请求，你真的能够帮我把我的武器修复吗？韩武回答道，我只能说试试，毕竟你发帖这么长时间还没寻找到一个好办法，最多尝试一次也没多大损失，你要是信就发几件圣物过来。那真神下载了神域反诈中心，让韩武千万别骗他，说吧，你需要几级的圣物？四级以下我现在就可以给你，四级以上需要些时间。韩武说道，一级就好。然而他心中却无比惊讶，四级，这人真是富得流油啊。男人在评论区上留言自己能修复神器，岂料一个真神竟直接给他送来100件圣物，看见那足足有100件极品的一级圣物，韩武顿时有了想拉黑然后跑路的想法，可他一想到神域反诈中心，脑壳就隐约有点疼，花费三秒才平息了内心贪欲的躁动，带着浓浓的可惜，韩武将这100件圣物抛入了分解机内，随后分解机开始疯狂运转，里面顿时燃起阵阵火光，约莫两小时后，大量的各种能量晶石涌出，其中圣物之源也分解出了109块，韩武当即将100块圣物之源传送回去给那名真神，而
自己则摊下了9块，也绝对不会被发现。几分钟后，那名真神再次联系上了韩武。大师，你就是我的再生父母，在下袁仲，请大师一定要帮我。听到这名字，韩武暗暗偷笑，袁仲这名字真是名副其实的怨种啊。与此同时，班主任田文正在吸收手中的三级神智，自身实力得到增强，距离成为真神也更进一步。这是当日在深渊位面的考核中，刘乐天打赌输给田文的三级治愈神智，虽然与五级有很大的差距，但品质也算不错。就在他思索之时，却突然接收到了韩武的通讯请求。接通后，韩武直接问他怎么获得提升神域核心等级的资源，在网上搜过根本搜不到。田文表示，像神职、神性、核心碎片等稀缺资源压根不可能流入网上，他们一上架就会被大财团买走。你帮我赢了刘乐天，我的收藏宝可以给你，不过也还有个办法。曾经有位关系不错的学长带我去过一个叫血腥竞技场的位面参加竞技，每场竞技的胜者都会获得主办方送上的神域核心碎片作为奖励。但如果让你和其他神域公民、神职、其他文明的种族进行对战，期间可能会造成大量眷族的死亡，这种竞赛你能接受吗？韩武点头，没问题啊，我啥都缺，就是不缺眷族。其实他最近花费了大价钱培养眷族，也正想测试一下眷族的实力。15分钟后，两人终于传送到达目的地。血腥竞技场建立于一座超大位面，属于外域文明之一，据说是一位神王的财产。韩武从未见过如此新奇的地方，如同山区孩子来到大城市一样四处打量。田文让他收敛点，戴上面具可以遮蔽半神的探查，而且在参加前需要填写一份报名表。这里的竞技场按照竞技者的等级分为神性生物、半神以及真神三种，除非竞技者特意要求，否则一般情况下不会出现跨级竞技的情况。竞技不限眷族数量，但想要在竞技中认输，需要眷族死亡率达到 50% 以上才行。头铁的选手会坚持到死亡率100%。然而韩武刚填完报名表，对规则也才了解7-8分，就看见上空就出现匹配成功的字样，紧接着一道传送空间出现，硬生生的将他拉入了竞技场当中。那些看台上的观众传来稀稀落落的讨论声，这小子一看就是个厨，没什么经验，温室的花朵被毒打几次就知道外遇的险恶，可怜啊，第一场就要面对残忍的属。这些声音虽然隔得很远，却很清晰地传入韩武的耳中。他从观众口中得知，对方应该是一个口碑很差、很残忍的家伙。而且眷族也应该是老鼠。在思考之间，上方浮现两牌子，请选手释放眷族。竞技将于3分钟后正式开始。随后一个名叫鼠图的家伙将3亿只老鼠召唤了出来。小子，想必你也没见过这么多眷族，怕了吧？等鼠爷杀光你的眷族之后就放你离开。对此韩武微微一笑，跟我比数量吗？只见他随手一挥，铺天盖地不知道多少亿只蝗虫飞了出来，几乎把整个竞技场的上天都遮蔽了起来。三亿只鼠人与数十亿只蝗虫的战斗终于打响。只见鼠人们取出一把小巧的手弩，在瞬息之间便射出了三亿只若咒语般的箭矢。韩武没有任何犹豫，当即下达了神谕沉沦虫防护。他的话音落下，从海量蝗虫当中飞出一大群体型壮硕的沉沦虫，他们开启防护罩将第一波箭矢抵挡下来。看见蝗虫大军毫发无损，鼠人们继续填充箭矢，准备发动第二波进攻。趁着这个机会，韩武让所有的暗咒虫从鼠人两翼发起偷袭。只见暗咒虫迅速融入阴影，在鼠人大军毫不知情的情况下就潜到了后方。很快迟钝诅咒、虚弱诅咒和木芒诅咒同时爆发，顿时让90%以上的鼠人都无法顺利填充箭矢。随后无数的天魔虫从前方杀来，越过沉沦虫的防护，袭向那些中了多重诅咒的鼠人。只见他们肆意狂震，同时在尾部发射出蕴含了一级圣物毒物珠的剧毒尖刺。刹那间，铺天盖地的尖刺从天而降，大量的鼠人被刺中，毒素融入血液流入内脏，不出5秒便死于剧毒。韩武的这一波突袭造成的伤亡颇为恐怖，直接屠杀了近乎80%的鼠人大军。看着眷族的存活率直线下降，鼠徒既愤怒又心痛，别打了，我认输，我投降。随着鼠徒宣布认输，在竞技场的中央降落一层保护壁，隔绝了双方的眷族厮杀。很快在地面上出现一个巨型法阵，然后将所有的鼠人尸体聚拢在一起并且吸收，最终凝成一块神域核心碎片悬浮于上空。此刻韩武心中竟有了一丝的惊骇，因为那个法阵的纹路与自己的生命献祭的法阵纹路极为相似，而且还更为强效。一切结束后，田文对韩武的表现非常满意，干得不错，第一次竞技就轻松拿下胜利，让我赢了不少神力，看你眷族伤亡不大，有没有兴趣继续参加第二轮竞技，如果能连胜的话，获得的神域核心碎片会比这次多上一成。韩武一听立马同意，因为按照蝗虫的繁衍速度，哪怕有再多的伤亡也能短时间内补充回来。就这样，韩武在接下来的32天内连续战斗184场，也仅仅自爆了一只天魔虫而已，甚至比不上繁衍出来的速度。如今韩武的神域核心已经提升到了7级，而8级所需要的神域核心碎片要比先前需要的加起来都多。田文见他闷闷不乐，便再次指了一条明路，以你现在的眷族力量可以尝试一下挑战半神。韩武很好奇，以神性生物的身份挑战半神，得到的奖励会增多吗？田文点头，是你正常竞技取胜后的10倍。就比如说你下一局对战半神并取得了胜利，你将会获得90连胜乘以10倍的好处，也就是普通神域核心碎片的90倍量。听完田文的解释，韩武有些心动，想要用40亿蝗虫眷族搞一把大的。
随后，他将一份越级挑战申请书提交了上去。那报名处的接待员反复确认了多次，才相信居然真的有人会选择越级挑战。很快，这一场越级的战斗引起了巨大反响。神性生物对战半神是许多观众都不看好的一场，因为半神拥有更高级的神域核心等级，能够加在等级更高的圣物，而且半神还有神职在身，可以运用神术。差距实在太大了，田文告诉韩武，现在他的赔率是一赔一百，所有人都不看好他，可韩武却让田文帮他买1000万神力压自己。 田文笑道：“你可真敢啊！老师舍命陪君子也压500万神力买你，等你赢了，老师买把神器奖励自己。”韩武一脸无语：“谢谢老师，可心中却吐槽万分。”田文买神器奖励他自己，和我有个毛关系啊？白激动了。随后他进入了自己的神域，神域升级后还没来得及添加圣物，到底加入什么好呢？当前他的神域核心中只加在了2件圣物，暴食律法和毒物珠，但好像都差点意思。就在他思索之时，真神元仲发来通讯，询问韩武今日份的圣物之源提炼出来了没。韩武将提炼好的100份圣物之源交出，然后询问 原众，四级以下的圣物你都可以找到是吗？原众如实回答：“是的，四级以下圣物我有许多存活，有需要尽管找我。”韩武闻言也不再客气：“那好，接下来我需要强大的二级圣物，属性最好是毒、地、暗和火这四种属性。”他的话音刚落，高达50份的二级圣物一下子打包传送了过来。韩武不禁感叹：“真神是真的有钱啊！” 进化了进化了，沉沦虫和暗咒虫再次迎来了进化。不仅培育出毒暴天魔虫，更是进化出地暴沉沦虫和引流暗咒虫。就在刚刚，一位真神为了答谢韩武，特地给他送来50件极品的二级圣物。韩武更是从这里面挑选了2件最适合蝗虫进化的圣物：地火流浆球，具备地属性和火属性，能增强眷族的防御和抗性，提升他们的恢复力；影钉，具备暗属性，能让契合的眷族领悟技能影钉。通过定射对手的影子，限制对手行动，实现定身效果。韩武当即把这2件圣物同时加在进入神域核心。 此刻，整片天空忽然狂风大作，下一刻，两股磅礴的力量在上空发生爆炸，余波更是扩散至神域内的每一个角落。很快，韩武就感觉到所有的蝗虫眷族全都受到了一阵阵来自生命本源的冲击。有约莫8成左右的蝗虫眷族身体发生了变异，沉沦虫的外壳变得更加厚实，而暗咒虫则领悟了二级技能影钉，可还没等他查看蝗虫的数据，神域内却响起提示音：“请参赛选手进入竞技场准备。”随后，韩武根据提示音传送至血腥竞技场。现在他对这场半神之战有了更大的把握。此时，在竞技场内早已人满为患，四面八方都传来观众的呼声：“相主，展示出你半神的强大实力！” 此时，在竞技场内早已人满为患，四面八方都传来观众的呼声：“相主，展示出你半神的强大实力！”碾爆他！相主满脸不屑。今日一定是我的幸运日，居然能在血腥竞技场上遇到这种不知天高地厚的神性生物。菜鸟，准备带着眷族赴死吧！虽然我很欣赏你敢于挑战半神的勇气，但那终究不是实力。今日就让你深刻了解一下半神的可怕。韩武无语至极，觉得他的废话真多。只见相主举臂呐喊：“出来吧！我的巨型猛犸军团！”他的话音落下，足有74万头身高9米的巨型战争猛犸出现在眼前，而领头的则是 一头英雄生命体的巨型雷霆猛犸，随着猛犸军团向前移动，整片大地都随之颤动。不过韩武并没有被这群猛犸吓到，而是直接打开了传送门，让无穷无尽的蝗虫如同潮水般蜂拥而出。除了自爆蝗虫和爆浆蝗虫外，韩武培育出了3种超凡生命体的蝗虫，分别是毒爆天魔虫、地爆沉沦虫和引流暗咒虫。相主有些动容，超凡生命体，这才是你的真正实力吗？我开始有点期待了。很快，战斗终于打响，巨型猛犸大军朝着蝗虫群撞去，领头的雷霆猛犸更是从象鼻中喷出电弧，将扑来 蝗虫全部烤成焦炭，韩武也不甘示弱，眼见技能打在了普通蝗虫的身上，当即派出暗咒虫发起进攻。只见后方大片的引流暗咒虫发起袭击，同时从尾部发射出一根根二级的影钉，在对方毫无防备的情况下，将带有暗元素所构成的影钉刺入了雷霆猛犸的影子之上。虽然暗咒虫的实力远比不上英雄生命体，但当释放的影钉达到一定的数量时，哪怕是雷霆猛犸也只有罚站的份。在对方被定身的每一秒钟都非常珍贵，韩武连忙让毒爆天魔虫发起进攻，怎料毒刺扎向雷霆猛犸的头颅，也只 是浅浅扎在了表皮上，如此深度无异于挠痒。相主笑得合不拢嘴，就算你能把蝗虫养成超凡生命体，那又如何？我的巨型雷霆猛犸就算站在原地不动，你也伤不了它分毫。可韩武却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轻轻反问了一句：“你确定吗？”下一刻，毒爆天魔虫竟然发生爆炸，肉体迸发出大量的毒物，瞬间将附近的区域笼罩在内。眼见自己的英雄生命体被定身不断轰炸，相主开始慌了。巨型猛犸军团出击，保护巨型雷霆猛犸。看见后方的猛犸浩浩荡荡的奔腾而来，韩武打算以数量进行压制， 立马命令炸将蝗虫上前拦截。很快，在一声声的轰炸中，大量的精英生命体巨型猛犸军团出现严重的伤亡。相主的脸色不由凝重起来，不得已发动了3种野蛮神术，分别是后甲、血气和治愈。在耗费了大半的神力后，那些受了重创的巨型猛犸再次满血站了起来，防御力也变得更强。哪怕再多的爆浆蝗虫蜂拥而至，也只能削减神术后甲的防御，无法对巨型猛犸造成有效伤害。看见形势逆转，相主再次得意起来，能够逼我动用神术，已经证明了你的实力。等级杀掉你5成的眷族，我允许你
男人觉醒了史上最弱的蝗虫眷族，却在一场越级比赛中占据了上风。半神为了扳回局面，甚至使用了神术，为自己的巨型猛犸军团套上一层血气甲壳，抵挡了所有蝗虫的自爆伤害。就在半神向主一脸得意之时，韩武却突然下达神谕：“听我号令，牛魔族出动！”很快，他身后的传送门被暴力推开，一支成百上千的牛魔大军狂暴地撞入战场，共计2000多头牛魔与74万头巨型猛犸浴血奋战了起来，场面着实让人震惊。突如其来的变故让向主失了神。牛魔乃是魔猿种族中极其强悍的魔物，怎会心甘情愿听从调遣？不等他多想，为首的英雄生命体牛魔萨满已经开始大杀四方，在巨型猛犸军团中疯狂杀戮。眼见局势有了好转，韩武再次召唤骷髅族。这次传送大门打开后，竟是一片白骨，恐怖的气息蔓延至整个竞技场。在那骷髅之上，有一座搭建的王座缓缓驶出，坐在中央的是骷髅领主，左右则是控骨者和复骨者。只见韩武直接跳上王座，瞬间打破了这极为威严的气氛。复骨者，接下来靠你了。收到神明的指示，英雄生命体复骨者当即纵身一跃，漂浮到巨型猛犸军团的上空，然后举起手中的法杖，对着下方已经战死的巨型猛犸大军施展了群体复苏能力。下一刻，大量的骷髅猛犸脱离了血肉束缚站了起来，没有血肉的他们丧失了鼻子，但象牙变得更加锋利。象主仍然嘴硬：“该死的骷髅，甩不掉的牛皮糖。”不过可别以为这样就能让一位半神屈服。巨型战争猛犸发动技能战争践踏，随后近300头巨型战争猛犸双目发红，以冲锋的姿态踩踏大地，顿时把那些挡在他们面前的骷髅猛犸撞得粉碎，化成一地的碎骨。殊不知韩武等的就是这一刻，他当即下令让牛魔族全员后撤，然后命控骨者出阵。下一刻，无数的碎骨开始躁动不安，纷纷朝着控骨者的方向聚集而去。不多时，约20米高的骸骨巨人出现在眼前，以控骨者为主体成为了全场最强的英雄生命体，一脚下去便踩爆了一大片的巨型猛犸，看得象主目瞪口呆。如此强大的英雄生命体令他头上不禁生出冷汗，没办法，他只好再次使用神力背化，让自己的唯一英雄生命体巨型雷霆猛犸巨大化。得到神术的加持，巨型雷霆猛犸的体积疯狂暴增，转眼间变成了一头庞然巨物。那巨型雷霆猛犸率先发起雷霆冲刺，以极快的速度将两根布满雷电光芒的象牙刺了过去，怎料骸骨巨人却抓住了雷霆猛犸的象牙，一身白骨的他丝毫没有受到电击的伤害。然后在众目睽睽之下，骸骨巨人的一个帅气转身便给雷霆猛犸来了个过肩摔，被摔在地上的巨型雷霆猛犸身上的血气甲壳当场破损，而本体却没有受到多大的伤害。不等雷霆猛犸站起身，骸骨巨人又是一记巨大的拳头砸了过来，一级技能重拳。这是一场由巨人与巨兽之间的生死搏斗。骸骨巨人将巨型雷霆猛犸摔倒后，想要趁机打出一级技能重拳，却被对方灵活的象鼻缠住。然后雷霆猛犸顺势一个翻滚便站起了身，紧接着又凭借强大的肉身和冲击力，将20米高的骸骨巨人撞飞了出去。那雷霆猛犸把握时机，抬起那如同石柱般的双蹄，想要以致命践踏结束这一场比赛。可骸骨巨人反应更快，以毫厘之差堪堪躲开了这致命一脚。若是被踩中，绝对会瞬间变成一地的碎骨。随后骸骨巨人又是一记重拳砸向雷霆猛犸的脑袋，势大力沉的一击让其脑袋顿时嗡嗡作响。韩武看见时机成熟，立马下达神谕，就是现在解决他。只见骸骨巨人骑到了雷霆猛犸的背上，然后一拳又一拳的砸在那象头之上，让其失去了反抗的余力。随后骸骨巨人停止了轰击，改而抓住了他的象牙，只听见怒喝一声，巨型雷霆猛犸那引以为傲的象牙竟然被骸骨巨人硬生生掰断，这简直是他象生之中的耻辱。此刻象主彻底看傻了，他从未想过自己辛苦培养出来的英雄生命体竟会如此脆弱。然而那骸骨巨人似乎不想放过他，再次用骨手抓住了雷霆猛犸的另一根象牙，下一刻，骸骨巨人又是暴力的一掰，再次将那可怜的象牙掰断。此刻，雷霆猛犸只感觉欲哭无泪。一旁的韩武也很吃惊，自己只是让控骨者学习一下近身格斗技能，没想到作用到了骸骨巨人这里，竟然如此凶残。那雷霆猛犸的两颗象牙被掰断后失去了斗志，不一会儿就被骸骨巨人打残踢飞了回去。那巨大的身体如同一坨垃圾被扔了回来。幸亏象主下意识往后挪了几步，这才避免了一场意外。颜面丢尽的他当即下达神谕，所有的巨型猛犸一起上，围攻他，为雷霆猛犸报仇。然而面对大量巨型猛犸的进攻，骸骨巨人站在原地却没有丝毫的慌乱。他将学习来的近身技能尽数表演了个遍，什么过肩摔、背摔，什么下端腿、扫堂腿，都演练得淋漓尽致。只有七八米高的巨型猛犸在他眼里就如同玩具一般，一巴掌下去都不知道砸死了多少只。不过数量多也并非完全无用，大大几十万头巨型猛犸悍不畏死的发起冲锋，不断朝着骸骨巨人的脚底攻击。最终在杀了几万只巨型猛犸后，能量耗尽，骸骨巨人的身形崩碎，再次化为了一滩碎骨。眼见骸骨巨人倒塌，韩武立马命令牛魔族再次冲入战场，牛魔族上救出控骨者。很快双方又是一场混战，有的猛犸被撕裂，有的牛魔被踩扁，还有无数的蝗虫被撞碎成肉末。与此同时，骷髅族这边也加入其中，复骨者和骷髅骑士一同施展了复苏能力，将所有死去的巨型猛犸变成了一支不畏惧死亡的骷髅猛犸大军，一直循环往复。韩武的兵力不但没有减少，反而还越来越多，以至于在后续的三个小时混战中，象主越打越郁闷。原本是74万打2600，后来发展成72万打26，再后来从
从68万打6万，敌人越打越多。相反，相主的眷族已经不到对手的千分之一了，这简直称得上是开挂级的碾压局面。最终在竞技赛的5个半小时后，半神相主最终心态崩溃，无奈宣布了投降。一场越级挑战终于落幕，很快地上的血肉尽数被吸收，然后通通汇聚在一块神域核心碎片之中。韩武忍不住暗暗偷笑，打赢半神得到的神域核心碎片果然更为沉重。可就在这时，一个系统声音从耳边传来，韩武同学，血腥竞技场管理人员邀请您见面。也不等他同意或者拒绝，一道传送入口从天而降，将韩武的神识包围起来。短暂的失重之后，他再次睁眼已经在一个房间里面。严肃的声音再次传来，不用害怕，我们是血腥竞技场的管理人员，不会伤害你。我们看了你的比赛，其中虽有取巧的成立，却也证明了你的能力，你有资格成为血腥竞技场的继承者。血腥竞技场本就是为主人挑选继承者的测验，凡是能够赢得越级挑战的选手，皆有获得血腥竞技场继承者的资格。那么你愿意成为继承者吗？如此唐突的话让韩武大惊失色，心中已经不自觉地开始估算血腥竞技场的价值了。男人只因在地下竞技场击败了半神，就被管理人员单独接见，还扬言让他成为竞技场的继承者。韩武心中惊讶，血腥竞技场人流量巨大，每日来往的种族也多，光是每天从这些人身上挣的神力也不是一个小数目，只是这么大的馅饼又怎会轻易的落在自己的头上？这里面或许隐藏着什么猫腻，他谨慎地问道。在下决定之前，我需要知道血腥竞技场究竟有多少个继承者，成为血腥竞技场的继承者后有什么待遇，需要肩负什么责任。很快眼前出现一个投影，韩武同学，你没有被眼前的利益所迷惑，真的让我很意外。既然你想要答案，我便给你一一解释。目前血腥竞技场共有349名继承者，其中神性生物221名，半神118名，真神9名，还有主神1名。成为继承者之后，你将会获得血腥竞技场的永恒坐标，可在这里收录的所有位面进行无器械定点传送，每次传送消耗100万神力。不仅如此，你还会获得授权，可以在神域建立一所特殊的血腥竞技场来培养眷族。至于责任，就是当继承者的数量达到500名时，血腥竞技场会开启继承仪式，从里面挑选出最优秀的，成为血腥竞技场的主人。而作为继承者的你必须参加。韩武若有所思，以地下竞技场的尿性，这个仪式肯定不简单，想必是让这500号人相互厮杀，最后的胜利者便成为主人。现在我是第350名，距离到500名还有很多时间，或许那个时候我已经能发展成为神王了。管理员催促道，你愿意吗？思索片刻，韩武在权衡利弊后点头，我愿意。很快提示音响起，恭喜你成为血腥竞技场第350名继承者。话音落下，一道红光射向韩武的胳膊，在他的皮肤上留下一个专属印记，这便是血腥竞技场的永恒坐标。紧接着一阵眩晕感袭来，韩武再次出现便已经身处于大厅之中。田文看见韩武归来便立马上前迎接，韩武同学，你可真是我的福星，咱们这次发财了。随后他将手机放在韩武的手心，上面已经转入了高达10亿的神力。韩武这辈子都没见到过如此巨大的财富，光是数几个零都重复数了好几遍。看他那副没见过世面的模样，田文叹气，韩武同学，10亿神力怎么花不是一时半会能想明白的，我建议你先购买合适的神器。韩武很诧异，我现在还只是神性生物，连半神都不是，能够掌控一件神器吗？田文拍了拍胸口，老师我怎么会害你，刚好知道一家贩卖神器的店面，绝对能够帮你找到适合你的神器。韩武心中吐槽，这个刚好真的好巧啊。男人觉醒了史上最弱的蝗虫眷族，却在一场越级的挑战赛中击败了半神。为此那位半神还特意找上门来，王哉，我总算找到你了。看见相主风风火火的冲了过来，韩武当即躲在班主任的身后，老师救我呀。田文也是一位半神，自然不惧于相主，他展开双臂挡在韩武身前，哼，有我在，谁敢伤我学生。相主见状立马刹住脚步，连忙解释道，别误会啊，我不是来找你报复的，我过来只是觉得你实力不错，想要结交你这个朋友。我是京西学院大一的学生，真名叫相吗？韩武听见大一二字忍不住咳嗽，谁能想到一个满脸胡子的壮汉只是一位大学生吗？向猛对韩武很感兴趣，你年龄不大，应该还没有参加高考吧？你是哪所学院的预备生啊？韩武如实回答，我不是学院的预备生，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高中学生。听到这话，向猛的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他认为韩武不老实，便反复质问他，毕竟自己一个半神又怎么可能会输给了一个高中生。韩武无奈指着后面的田文，不信可以问一下我的班主任。田文咳了两声，黄哉同学确实不是预备生，虽然有许多学院向他发出邀请，但他始终只愿意加入帝都学院，奈何帝都却对他不感兴趣。向猛这才恍然大悟，心想至少对方是个许多一流高校邀请的存在，输给他也不会太丢脸。随后他拍了拍韩武的肩膀，你的事我会向学院上报，让学院对你降低考验，你回去以后尽可能提升核心眷族，或许能抓住这次机会进入帝都学院的预备生名单。韩武很惊讶，你真的会帮我吗？向猛却仰天大笑，你潜力很大，成神之路漫长，有几个伙伴能够相互依靠，自然比单打独斗更轻松。而且我向学院推荐你，只要你通过考验，学校会给我发放一笔资源做奖励，白拿的奖励我为什么不要？韩武觉得这是靠谱，
那就有劳猛哥了。向猛笑道，小意思，不过打铁还需自身硬，你近期适当多在核心卷族上投入些资源，最好能培育出英雄生命体，毕竟帝都学院的考验可不是件容易的事。告别向猛之后，田文带着韩武来到万宝路的一处贩卖装备的门店，田文二话不说直接推门而入，而映入眼帘的竟是一位半神前台美女，并没有因为韩武是神性生物而差别对待。二位是要买什么品级的装备，还是要见哪位锻造大师？田文一副轻车熟路的模样，帮我联系托尼大师，就说老天来访。韩武暗自无语，还托尼大师，剪个头还行，打造神器他专业吗？在韩武吐槽的同时，美女前台已经带他们来到一处传送门前，两位请从这里进去。两人四目相对，然后一同穿过了传送门。只见一个膘肥体壮满脸横肉的光头佬正在打铁。老田啊，这次你带来的肥羊够不够肥啊？韩武一听，隐约感觉自己就是他口中的那头肥羊。卧槽，我现在跑路还来得及吗？学生跟着老师来到贩卖神器的商店，怎料才刚进门就听见老板问老师这次带来的肥羊够不够肥。韩武瞬间一回，这明摆着把自己当成大冤种呀，现在逃跑还来得及吗？班主任田文尴尬的咳了两声，托尼严肃点，这是我的学生。托尼挠挠头，老田的学生，那我要跟你说明一下本店的服务宗旨，本店童叟无欺，没有学生价。听到这话的韩武心中跑过一万个草泥马，童叟无欺是这么用的吗？学生价该有还是要有啊，学生赚钱多不容易，拼死拼活打场比赛才赚十个亿神力。田文连忙解释，韩武啊，托尼这人刀子嘴豆腐心，说话难听，但打造的装备是真的好。托尼呵呵一笑，这么多年我总算从你嘴里听到句人话。他表面笑着，可内心却疯狂吐槽，你说谁刀子嘴，说谁说话难听，要不是看你给我介绍客人，我就……随后托尼打开了展览厅的隔帘，来吧，我带你参观一下我的作品。只见展览厅内罗列着上百件神器，每一件都是托尼大师呕心沥血辛辛苦苦打造出来的，这些神器上面都印刻着我的专属印记，以此来证明皆是我亲手打造的。逛了几圈，田文将上百件神器的价格进行筛选，然后为韩武讲解着他们的优缺点。韩武考虑到接下来可能要面对京都学院降下的考核，看上了一件二星神器古壶。这件神器内含空间，可收入最高100000只虫族进行炼骨仪式，入内虫族会进行厮杀，最终存活下来的有一定几率进化为英雄生命体，而且还附带神术，还可以吸引周围的虫族靠近，是目前最适合韩武的神器。田文满眼都是欣赏之色，韩武果然好眼光，古壶并没有强大的力量，但却是最适合的。托尼大师闻言立马递上收款码，四神性或者518000万神力，你看要怎么支付。田文拉住托尼交谈了一番，给点面子便宜点，不然送点东西也好，你不给面子我可骂你了呀。托尼大师也不是油盐不进的人，他给韩武抹了个零头，六个亿神力再送一个零星神器。探测之眼，顾名思义就是探测生物的信息，在官方售价也要5000万神力。然而韩武正打算离开，却被老板喊住，甚至改口为贵客，我这里按照失落文明的残卷新打造了一件特殊神器，我觉得和你的气质很搭。田文好奇抢了过去，用半神的能力探查神器的作用，结果他发现这颗球形的神器竟然没有丝毫作用。田文当场发飙，好你个托尼，我拿你当朋友，你拿我当冤大头，我探查了这破球啥能力没有，你真当我不敢对你动手吗？穷学生第一次来到贩卖神器的商店，一出手就豪砸六个亿买下两件神器，老板连忙改口称他为贵客，甚至为他推荐了一件特殊的神器，但作为半神的田文一眼就看出这个金色的球没有任何作用。老板托尼连忙解释，这件神器名为贪狼，来自一个早已失落的文明，他靠吞噬神器成长，而且可以继承所吞噬神器的能力，由于贪狼过于强大，引起了数十个文明的愤怒，最终在数十个文明的联合攻击下永远消失在历史的长河。现在店里大酬宾，这件失落文明的神器现在只需要十个亿神力就可以拿到手，你还在犹豫什么？韩武的第一个反应就是太便宜了，导致一个强大文明陨落的神器怎么可能只值十亿神力，开什么玩笑啊。托尼知道他在纠结什么，便主动解释，其实这件是残卷，有那么一点点小缺陷，他依旧能通过吞噬神器获得成长，但效率会慢十倍，而且也只能继承一些被动作用，无法继承附带的神术。一旁的田文直言道，这不就是废品吗？托尼很生气，老田，你可以侮辱我的人格，但不能侮辱我的作品。韩武思索片刻后决定，这件神器我买了，我出四个亿神力。田文急眼了，韩武，四个亿可不是小数目，有钱也不是这样乱花的。其实韩武是从逆向思路去考虑的，如果在抢夺了敌人的一件神器，在无法认主和毁坏的情况下，贪狼的吞噬能力刚好可以将其吞噬，这样也是一种削弱敌人力量的能力。他向田文解释，田老师，我是真的欣赏托尼大师打造的神器，他仅凭残卷就能将贪狼打造出来，学生愿意拿出所有神力去支持他的锻造，奈何学生太穷，仅剩四亿神力，不知托尼大师能否愿意割爱呢？看似在解释，实则在吹捧和砍价。不过托尼大师似乎很享受，他摸摸自己的光头，最后以四个亿神力卖给了韩武，千金难买一只锦，神器贪狼就归你了。对于托尼这种锻造大师，追求艺术和认同高于一切，他感受到了韩武的确是很欣赏这件神器的能力。画面一转，韩武已经传送回到了家中，他当即为三件神器开始了认主仪式。按照神器附带的说明，他将自己的血液分别滴在三件神器上，化作一条条细小的血丝在神器表面蔓延。最先完成认主的是零星神器探测之眼，器灵化作一只金色的萤火虫飞向韩武，接下来便是二星神器古壶，器灵是一只青蛙，从壶内嗖的一声跳
了出来。那青蛙张大嘴巴咕咕大叫，韩武当即命令十万只精英生命体的蝗虫飞入他的口中进行炼狱，预计一天后会出结果。然而神器贪狼却迟迟没有动静，韩武感受到了他传达血液不够的信息。卧槽，你这是吸血鬼啊！男人在神器上面滴入血液，顿时向外散发出阵阵光华。很快一只形似二哈的小狼崽子出现在眼前，那便是神器贪狼的器灵。韩武不由皱眉，心想这就是贪狼吗？可是这怎么越看越像是二哈呀？不等他多想，那小狼崽子却嗷嗷叫了起来，俨然一副想要以神器为粮食的模样。韩武心中思索，刚召唤出来就被暴食律法影响了吗？不过祖宗啊，我现在穷得快吃土了，哪来的神器啊？但是刚召唤出来不喂也不行。于是韩武随手扔出一块纯粹的能量晶石，怎料那小狼崽子竟如同小狗一样欢快，一下子就跳起来咬住了能量晶石。做完这些，韩武原地打坐，想起了神域内的眷族们。随着暴食律法的修复升级，蝗虫眷族受到了极大的影响，正在疯狂进食，每时每刻都有蝗虫获得进化。而其余的四个普通眷族也生活充实，赤鲁矮人们在挖矿打铁，牛魔族则在打造新的图腾，斩铁剑锋正在领悟技能，而骷髅族正在啃食狂炫骨晶石。韩武对眷族们很满意，现在暴食律法已经修复到了三级，光是靠吃就能进化至精英生命体，如果进一步修复升级，就能让普通生命体进化到超凡生命体。如此一来，我的蝗虫在有充足食物的情况下，岂不是能全员晋升到超凡生命体吗？那可是上百亿的超凡生命体啊。几天过后，寒武神域内的蝗虫数量暴增至140亿，也是时候开始新的一轮献祭了。他只留下10亿超凡生命体蝗虫以备不时之需，然后将130亿只蝗虫尽数献祭。此刻神域内风云变幻，巨大的献祭法阵笼罩整片区域，无数蝗虫化作道道生命能量汇入于法阵之内。很快眼前出现的奖励让寒武赞不绝口，这就是130亿蝗虫生命献祭的奖励吗？果然比之前好太多了。选项一万名夜魔族猎手，超凡生命体。选项二，三星神器霸钢刃，既是神器又是圣物，充当三级圣物使用。选项三，二级圣物点化石，核心眷族有一定几率被点化为半人形态。看完介绍，韩武联想也不想，直接选择了选项三，因为半人形态就意味着眷族可以和人一样使用武器，比如牛头人、蜥蜴人，甚至是鼠人都属于半人形态种族。但常见并不代表半人形态垃圾，如果蝗虫进化为半人形态就可以使用武器，再加上一流的领空能力，那妥妥就是空军。随着二级圣物加载入神域核心，一道强光从天而降射入寒武的神域内，很快那十亿只蝗虫纷纷撞入那道光束之中，大概有千分之一，约有100万只蝗虫受到了点化石的影响。男人捏碎了二级圣物的点化石，让神域里的100万只蝗虫进化成半人形态。那是一种新型的物种，不仅拥有类人形的躯体，还拥有了低级智慧，而且半人形态可以使用武器。这对于寒武来说已经是一个极大的进步。这些蝗虫蜕变成蝗虫人后，一跃成为了超凡生命体，还可以产出更高品质的蝗虫卵，就连信仰之力也达到了狂信徒。每一只蝗虫人在他的生命周期内就能产出差不多两点神力。正当寒武沉浸在喜悦当中，班主任田文却发来视频请求。接通后，田文表示，京西学院下达了对韩武重新进行考验的通知，明天会有招生老师来学校找他进行测试。这一切都在韩武的意料之内，因为半神像主向猛曾答应帮他一把。来到学校，徐隼却找了上来。这次他放下世家子弟的傲气，最近神域发展怎么样？如果你缺少资源的话可以跟我说，一些稀缺资源网上买不到，我家半神多，倒是有些门路。韩武试探性问道，你家族能搞来神域核心碎片吗？我现在需要从七级升到十级的神域核心碎片量。徐隼表示能搞到，但价格有点小贵，就算凭咱俩的关系给个成本价也不是笔小数目，估计需要四亿神力呢。韩武确实有些犯愁，叹息果然是贫穷限制了自己的发展。可那徐隼又补充了一下，如果你能卖给我家1000头超凡生命体的骷髅骑士，倒可以用来抵消这笔神力。韩武一听立马来了兴趣，超凡生命体的骷髅骑士吗？成交。徐隼见识过骷髅大军的恐怖，他没想到韩武答应的那么干脆，早知道要英雄生命体的控股者了。这时田文走进了教室，韩武同学，京西学院的考核老师到了，正在教导处等你呢。然而当韩武来到教导处，那位地中海招生老师却愣住了，心想这小子海选没过竟然有门路走内奸。不过又能怎么样，京西学院的考验可比高中考核难多了，为了杜绝作弊现象，考验也限制只能用核心眷族参加。这小子的核心眷族是什么？最低等的蝗虫吗？想到这里，他得意宣布考验内容，你将要入侵一个庞大文明的边陲小城，名叫多隆城。该文明有一套健全的等级制度和职业体系，你和你的眷族都会受到影响，被制度认定是灾害性魔物后，多隆城内的职业者会主动去讨伐你，追杀你，直接将你彻底消灭。而你的任务只有一个，至少击杀一名守护多隆城的英雄。韩武提问道，老师，我想问一下多隆城一共有多少兵力以及多少名英雄？招生老师笑道，多隆城拥有千万人口，职业者的概率超过 10%， 英雄的话一共有5名，其余信息需要你自己抵达该文明后自行探查，你还剩1小时准备时间。韩武见状连忙找到班主任，田老师，我想用近期所获的班级积分兑换3件一级圣物。
男人将核心碎片放入神域，瞬间让七级的神域核心生至10级，然后又加载了三件钢对换回来的圣物，臂级圣物毒线，有一定几率促使核心眷族获得毒属性，并生长出一颗毒线。臂级圣物闭合，有一定几率促使核心眷族获得地属性，提升防御力。臂级圣物妖精短弓，既是圣物又是神力武器，有一定几率促使核心眷族获得召唤短弓的作为武器的能力。宿主神明获得召唤妖精短弓本体的能力，只见三道光线直射而下，整个神域内的51只蝗虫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影响。 寒武对这次考验更加有信心了，大部分天魔虫有了毒线，半数沉沦虫防御力提升，而几乎所有的蝗虫人都能用短弓作战。一小时的准备时间很快过去，寒武再次出现在招生老师的面前，只见他取出一颗水晶球，并说只要握住它就可以和核心眷族一同传送到多龙城的外围。寒武闻言将手轻轻放了上去，下一刻，一阵阵光华从水晶球内向外散发，不多时寒武整个身子就被金光淹没，很快他被传送到一片森林，在他身后的是51核心眷族，密密麻麻，简直要将天空遮蔽。此时一阵急促的 提示音从脑海中响起，检测到入侵者，请迅速离开当前未面，否则将冠以魔物身份进行清除。入侵者拒绝离开，认定为魔物代号魔皇之王。随后，他的个人信息面板出现在眼前，上面很清楚地记录了他的天赋装备和技能。寒武连忙滑动面板，想要查看新诞生的两名英雄生命体蝗虫人的等级信息。可看完之后，他又很不理解，60级在这里到底是什么概念？在没有参考之前，很难进行判断。就在这时，一只蝗虫人却飞了回来汇报：神明啊，有生物在攻击我们。寒武闻言，立马跳到 一只超凡生命体的沉沦虫身上出发，我们去探查敌情。另一边，一名手持大剑的战士正观察着这群遮天蔽日的蝗虫。魔物，凭空冒出这么多魔物，一旁的怒权失却兴奋不已。索恩，你应该高兴才对。魔物多了，我们收获的赏金也会增多，攒够了钱就能进行二转提升小队实力。后方的水贤者则是召唤小精灵，让他去收集那些蝗虫死后爆出来的魔晶。还有一个火法师杀红了眼，不断挥舞法杖释放烈焰，一群群蝗虫在恐怖的高温下变成焦炭。殊不知，在天上的某个角落，寒武已经通过探测之眼 通信收眼底，而四人的信息面板也尽数看透，形成一个符合当前文明的字样。索恩、埃文斯、37级龙血战士二转，除此之外，四个人身上都佩戴着一种同样式的徽章，区别在于索恩是白银质地，另外三人则是青铜质地。这让寒武一瞬间看明白，这个索恩就是四人当中的领头人。此时索恩已经隐约感到不妙，杀了上千只魔物，可数量反而还越来越多。当他准备想要撤退时，寒武却下达了神谕：“你去测一测他们的实力。”只见那只英雄生命体的蝗虫人俯冲直下，落在了 四人的面前，索恩感受到对方身上的压迫感，居然是三转级别的魔物，逃啊！ 原来在职业冒险者的眼中，60级的蝗虫人竟然是三转级别的魔物。作为小队领头的索恩，为了掩护队员撤退，一招二转技能聚力斩就朝蝗虫人劈了过去。可聚力斩的威力还是有所欠缺，只能在蝗虫人的肚皮上划出一道小口子。此刻索恩眼中充满了绝望，这连轻伤都算不上，太强了，完全没有机会对抗。下一刻，蝗虫人随意一脚便把索恩踢飞，就连他手上的斩钢大剑都不由脱了手。而另外三位逃跑的冒险者也没跑出多远，就被蝗虫人轻易追上并抓获，将他们四人都捆绑起来之后，寒武 便走了出来。可当他们看见寒武的第一眼，就像是看到了某种恐怖的怪物一样，当众一位怒拳师反应很大：“你别过来！”这个丑陋的魔物，不要靠近我们！听到这话的寒武既无语又愤怒：“我堂堂一个美男子，你居然骂我丑陋！不过他更加好奇，自己在这群土著眼里是什么模样，想要活着离开，就回答我在你们眼里是什么样子。”可那怒拳师人菜脾气倔，表示自己是不会回答一个魔物的问题的。可话音刚落，寒武还没正式下达命令，身后的那名蝗虫人就擅自主张的杀掉了怒拳师。寒武无语至极：“你在干嘛？我是吓唬吓唬他的。” 你还真他妈动手啊！看见同伴当场被杀，魔法师和水贤者两个妹子顿时被吓得精神失常，尖叫连连。寒武受不了他们的高分贝轰炸，当即命令一只暗咒冲过去毒哑他们。眼见同伴死得死残的惨，索恩终于按捺不住了：“你到底想怎么样？”寒武在重申一遍：“我不是问你了吗？我在你们眼中到底长成什么模样？”索恩本以为对方是耍他的，这才声音颤抖的回答道：“大大的眼睛，长长触角。”寒武一听，心里立马有了画面：这特么不是大号蝗虫人吗？这应该是本土意志刻意对入侵者进行的形象丑化吧？接下来， 寒武陆陆续续问了很多关于这里的问题，而索恩为了活命，也都一一进行作答。3小时后，寒武已经对这个世界的规则有所了解，便主动为他松了绑。好了，你现在可以走了。重获自由的索恩立马逃离了现场，心想要抓紧时间把魔物大军的消息汇报给冒险者工会才行。殊不知，在他看不见的上空，寒武正骑着一只超凡生命体的沉沦虫在其身后跟踪着。入侵的过程是残酷的，稍有不慎就会满盘皆输。寒武为了不提前暴露自己的大军信息，很果断地让沉沦虫将索恩击晕。在我完成任务之前，你还是先休息 等我离开，你就没事了。从索恩透露的信息中，寒武得知多龙城冒险者工会有上百万名冒险者，要是直接攻击的话，只靠三只相当于三转等级的蝗虫人还远远不够，得想办法增加高端战力，至少得三转水平60级以上才能拿得出手。
转职了，英雄生命体的蝗虫人终于转职成射手职业。就在刚刚，韩武在南方35里外收服了1200名哥布林部族，并且从他们的口中得知，只要吃下足够多的冒险者职业碎片，就能获得职业。韩武决定试一试，看看蝗虫人是否能和哥布林首领一样，获得职业之力的加持。随后他下达神谕，让蝗虫眷族们倾巢出动，密切注意冒险者的行踪，并且大肆收集职业碎片去。忙活了整整三天，韩武已经从各地搜刮了上百份职业碎片，也是时候开始融合职业了。只见他展开双臂，将所有的职业碎片汇聚在一起，然后再灌注微量神力，并形成一份完整的职业。很快眼前出现四种不同的基础职业，分别是法师、拳师、战士和射手。韩武当即将射手职业赐予了一只英雄生命体的蝗虫人。下一瞬，那只蝗虫人在吸收职业后面板发生了变化，不仅突破了等级上限，还多了新的天赋和技能。对此韩武激动不已，如果能够再吸收一份对应的一转职业，一定会再一次获得提升，达到三转职业，到时候想要拿下英雄岂不就是手到擒来吗？可就在这时，一只蝗虫飞来汇报，神明啊，我们找到一处山洞，里面释放的威压让我们不敢靠近。带着浓浓的疑惑，韩武跟随着蝗虫眷族来到上百里外的一处山洞门前。他向前走出百米，能感受到一种极为恐怖的气息，当中还夹杂着一股神力的味。他又走了千余米，原本狭小的洞口变得豁然开朗，而且里面恐怖的气息更加浓郁。眼前是一个足有十个足球场大小的巨大石洞，而在正中央，一头黑色的巨龙蜷缩在地面上，13条漆黑锁链将它牢牢囚禁在此。韩武想起上课时老师曾说过，一些外域文明经常将无法轻易杀死的敌人进行封印，看来眼前这头黑龙便是被强者封印在此的可怜虫。为了查看黑龙信息，他动用了探测之眼，可结果却让韩武大失所望。黑龙艾尔菲斯，103级，封印状态，原等级149级，大部分的信息几乎都看不到。此刻黑龙感受到自己被未知生物探查了，立马苏醒了过来。诡异的黑龙瞳孔让两只英雄生命体的蝗虫瞬间失去意志对抗，都不由自主地往黑龙嘴巴处走去，显然是瞳孔中带有某种迷惑的魔力。韩武及时阻止，蝗虫人站住，听到神明的指令，两只蝗虫人这才停下了脚步，但身体仍然止不住的颤抖。此时黑龙发出愤怒的声音，你竟敢打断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进食，我要侵蚀你的灵魂，吞噬你的肉体。说罢黑龙张开巨口，一股浓郁的黑暗能量在他口中汇聚。韩武连忙向外逃去，我们先撤退。很快黑暗能量在洞口处发生爆炸，让整座山洞都为之一颤，目所能及的地方全都被阵阵浓烟覆盖。这头149级的黑龙已经被封印了整整上百年，如今更是在进食时被一个人类打断。他愤怒地释放出黑暗吐息，却被对方及时逃出了洞口。五分钟后，韩武再次折返，探出半个脑袋偷偷观察，心想他应该释放完了吧。可话音刚落，那黑龙又是一团黑暗吐息。渺小的渣子，你居然敢戏耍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我绝不饶恕你。看见那家伙还生龙活虎的，韩武再次向洞口外逃去。十分钟后，黑龙已经气喘吁吁，被锁链封印的他越是搞动作也就越痛苦。韩武见他不再发飙，这才解释，我来这里不是为了挑衅你，相反我是来帮你的。可黑龙却不信他的鬼话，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已经识破了你的诡计，趁我现在还没有生气离开这里，否则我会将你吞噬殆尽。没办法，韩武只好召唤出妖精短弓本体，受困于此的你还有将我吞噬殆尽的能力吗？真是找揍，试我一剑吧。说罢他朝着黑龙射出了一剑，可剑矢在碰到龙鳞的瞬间便被弹开，连一丝划痕都没有。黑龙对此不屑一顾，卑微的臭虫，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的防御是无敌的，你根本伤害不了我半分。听到这话，韩武再次取出之前缴纳索恩的神力武器斩钢大剑，用尽全力在黑龙的胸膛上横扫去，顿时响起一阵与金属摩擦的金铁交鸣之声。这一次终于在黑龙的鳞片上留下一道细微的划痕，不过这对于黑龙庞大的身躯而言，这点划痕连轻伤都算不上。为此韩武不惜花费10000神力注入斩钢大剑，使出了最强一击旋风斩，那是他在神域时向斩铁剑锋学来的技巧，虽无法引起技能伤害加成，但也能造成不俗的伤害。很快黑龙那间如金刚的龙鳞被当场斩破，裂出了一道狰狞的口子，鲜血更是疯狂流淌而出。此刻黑龙只能无能狂怒，卑微的爬虫，你居然敢伤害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不等他说完，韩武再次掏出一把同样是神力武器的匕首，我还有很多武器，再说下去你可能会死哦。这一次黑龙能感受到死亡的气息，他的声势立马弱了七分，你究竟想做什么？韩武如实说道，我有一个梦想，就是能击杀一名多龙城的英雄，但现在的实力还远远不够，所以需要你的帮助。可黑龙却连声叹气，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被封印在这里已经上百年，依旧无法离开，又如何能帮你呢？这锁链是冒险者工会为了封印我特地打造出来的神器，哪怕我的黑暗之力也无法侵蚀半分，更何况是你。韩武闻言立马取出一颗金色圆球，那便是以神器为粮食的贪狼。解封了，伟大的黑龙艾尔菲斯终于解除了封印。就在刚刚，韩武取出可以吞食神器的贪狼，然后将它放在其中一根漆黑的锁链上。小狼崽子，尽情吃，别跟我客气。只见那锁链中间的一小段不断传出嘎吱嘎吱的声音。几十分钟后，那根漆黑的锁链中间竟被吞噬了一小节。黑龙瞪大双眼，有些难以置信，困住他的神器居然断了。他按捺不住心中的激动，以命令的口吻大喊：“快，把我把其他锁链弄断！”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命令你。可此刻，韩武却把神器贪狼收了回来，脸上带着些许不悦：“你
刚刚说什么？上百年的囚禁让他无比渴望自由，快给我解开锁链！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命令你。韩武却发起了质问：我已经帮你解开了一条神器锁链，表明了我的诚意，可你帮我做了什么？命令我吗？你凭什么？黑龙急于脱困，声势弱了三分。你要让我伟大的黑龙艾尔菲斯帮你做什么？杀一名英雄吗？我答应了，现在快帮我解开锁链。可韩武却突然改变主意，我现在要你为我服务100年，就当是我解救你的报酬。听到这话的黑龙立马暴怒了起来：卑鄙的垃圾，你在妄想？我可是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韩武脸上没有丝毫畏惧，我能救你，自然也能杀你。如果你不愿意答应我的要求，那就只能成为我提升实力的垫脚石。我听说巨龙浑身是宝，就是不知道你的尸骨能为我提供几件不错的武器。没办法，黑龙只能选择妥协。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愿意为你服务100年，请尽快解开我的锁链。这种被锁链捆住的日子，我一秒都不想多待。韩武当然不会信黑龙的口头承诺，当场就拟定了一份契约。来吧，签下这个。这份契约有极强的限制，违背的一方将会受到严重的反噬。那黑龙看完大怒：确实要我当奴隶吗？你妄想，龙族永不为奴。韩武软硬兼施，掏出一颗暗晶石说道：我能感到你现在很虚弱，等你签完契约，这个给你当零食。已经上百年未曾吃过如此美味的晶石。黑龙当场就咽了一下口水，最后他甚至忘记了身为巨龙的尊严，用爪子在契约上敲下了自己的印记。契约达成后，韩武再次将贪狼取出，命他将剩余的10多根神器锁链全部咬断。10个小时后，所有的锁链尽数断裂，黑龙的力量在此刻迅速恢复，一道金色光柱直接冲破了整个山洞，庞大的威势让方圆百里的魔物都不敢靠近。与此同时，在多龙城的工会大楼内，五名英雄感受到了黑龙的威压，紧急集聚于此，并开启了会议。姬武圣给出建议：黑龙刚脱离封印，现在一定还处于虚弱期，咱们五个合力去消灭他。圣女表示同意，黑龙必定会找个隐秘的地方躲起来恢复力量。城外区域很大，想要找到他，就需要多龙城所有冒险者的帮助。冰火剑豪认为，黑龙外散出的黑暗力量会导致大量魔物出现强化，在魔物没有发起暴动之前，咱们必须先出手，占据主导地位。不过风行者却不以为然：一条刚从封印中脱离出来的黑龙罢了，值得你们这么紧张吗？你说是不是？屠龙者大哥，五名英雄中最强的屠龙者对此不屑一顾：一条巨龙而已，不值得大惊小怪。我曾独自斩杀过一条风系的绿龙，虽然难缠，却也不至于乱了我多龙城所有冒险者的阵脚。姬武圣希望他能重视黑龙，根据文献记载，他是巨龙族的叛逆者，千万不能小瞧了他。可屠龙者反倒认为是他小瞧了自己：你是在质疑我吗？我乃是天命锁定的四转屠龙者，存在的目的就是为了屠龙。姬武圣顿时语塞，也不知如何再劝导下去。屠龙者继续说道：这条从封印中逃出来的黑龙就由我来解决，你们只需要做好多龙城的防护即可。说完这些，他便直接离开了会议室，而风行者却像个小弟一样跟在屠龙者身后：大哥，我跟你去。这头149级的黑龙已经被封印了整整上百年，如今为了重获自由，竟不惜与一个人类签订了百年契约。而他突破封印后的第一件事，就是为韩武召集了方圆百里的所有魔物，其中还不少达到3转以上的实力。韩武开始了自己的演讲：你们还想继续过被冒险者屠杀的日子吗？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号召众魔物联合起来，建立与冒险者工会对抗的魔物联盟，以猎杀冒险者为联盟理念。魔物们自然是不信任的，冒险者有职业之力加持，有文明意志庇护，要想推翻简直是痴人说梦。为此，韩武不惜许下承诺，各种族的魔物都可以通过击杀冒险者所获得的装备以及碎片，然后找到我来兑换突破实力瓶颈的能量晶石。在成功联合了各族魔物后，韩武找来一座鼎，让黑龙放满血液帮助自己突破三转职业，而代价则是付出500份暗晶石，而且还是分期付款。韩武坚持在里面浸泡了整整一天，哪怕黑龙的血液中含有着浓烈腥臭味。很快提示弹出：您的2转职业已经晋级为3转职业黑龙战士，获得天赋黑龙之血，掌控技能黑龙化。韩武当即发动技能黑龙化，一阵阵肌肉胀痛的感觉自体内溢出，皮肤也逐渐被一些紫气包裹变得硬化。过了约莫3秒，身体的异变才停了下来。此刻的韩武完全变成了一个人形黑龙，头生一双恶魔犄角，背生一双坚实有力的龙翼，还有毁灭一切的力量。代号魔皇之王，等级125级，职业黑龙战士3转。韩武满意的看着面板：现在的我应该已经具备了单挑多龙城英雄的实力了吧？可就在他思索之时，身后的黑龙却突然发出愤怒的咆哮，那是多龙城英雄的味道，也是仇恨的味道。下一刻，一阵狂风忽然从上空吹过，一红一绿两道流光从天边急坠而下，那便是英雄屠龙者与风行者两人。屠龙者看见黑龙却是难以掩饰的喜悦，果然是血统纯正的黑龙，只要猎杀了你，我的屠龙者职业必将更上一个台阶。他回头吩咐风行者屏蔽四周，不要让别的魔物打搅我。风行者让他放心：屠龙者大哥，我绝对不会让任何魔物打扰到你的。说罢，风行者抬手释放英雄奥义，风暴结界。很快，无尽的风暴汇聚化成一道直通天际的结界，将附近10公里的范围都覆盖了起来。狂暴的风如同墙壁，隔绝了那些赶来支援的魔物们。风行者瞧了一眼韩武，感叹没想到在多龙城之外居然还有125级的魔皇之王
王这种强大的魔物存在。不过他的脸上还是写满了不屑与傲慢，我不会让你阻碍屠龙大哥的战斗的。韩武本想将技能练熟，再去多龙城找个英雄杀杀的，倒没想过对方会主动送上门来。很快风行者的面板在探测之眼下浮现，卡尔·史密斯，131级，风行者四转职业。与此同时他迅速取出一星神器风神之刃，而韩武则是先发制人，当机立断召出两把神力武器巨剑砸向风行者。可是风行者的身法极其诡异，在躲开两把神力武器巨剑的抛掷后，竟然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地来到韩武身后发起偷袭，来去自如，如同一阵鬼风。其实那是风行者的天赋暴风化身，只要本体还活着，化身便会无休止地发动攻击。韩武在挨打之余，连忙暗中调动暴风结界外的蝗虫眷组，不惜一切代价击破结界。而另一边，屠龙者发动了英雄奥义屠龙领域，这是一种极其克制龙族的领域，但凡是被屠龙者杀死的龙族皆会被召唤出来为他而战。因此黑龙这边的状况要比韩武那边更差，以一龙之力对抗整整数十条亚龙的围攻，其中一条同为巨龙族的绿龙朝他喷吐强力的风刃，那是一种蕴含龙之力的风刃，能轻易击碎黑龙的龙鳞。同时屠龙者提起手中碧绿大刀劈向黑龙，那是由龙牙打造而成，同样有着能破开龙鳞防御的功效。没想到四转职业的屠龙者还会召唤术，一招屠龙领域便将所有他屠杀过的龙族都召唤了出来，共计十多条亚龙一同围攻刚刚解除封印的黑龙艾尔菲斯。与此同时，屠龙者手持由龙牙打造的碧绿大刀趁虚而入，狠狠斩在了黑龙身上。此刀具有破开龙鳞防御，如今又被屠龙者属性克制，没过几个回合黑龙便被砍成重伤。那屠龙者直接踩在黑龙的头顶，大喊召唤出来的龙魂，你们将黑龙带回多龙城。卡尔，你这边需要我帮忙吗？可风行者却果断拒绝，然后在结界上空打开一个缺口。屠龙者大哥你先走，我很快就跟上。屠龙者也不再逗留，现在他需要带着黑龙返回多龙城，在众多的冒险者面前举行屠龙仪式，以宣扬自己强大的实力。韩武目睹黑龙被带走，再次对蝗虫眷族下达死命令，不顾一切代价破开暴风结界。很快无数蝗虫悍不畏死的冲入暴风结界，以血肉之躯消耗着暴风结界的能量。在牺牲了共计三千万的蝗虫后，结界终于出现了一个缺口，随后13亿只蝗虫疯狂涌入结界，不断扩大着暴风结界裂开的缺口。就连风行者也觉得不可思议，但他仍然没把弱小的蝗虫当回事，挥舞着手中的风神之刃在蝗虫群里大杀四方。可随着扑上来的蝗虫越来越多，风行者体内的能量消耗严重，让他开始有些力不从心了。可此刻他想要逃走却无论如何也办不到，因为蝗虫早已封住了他的生路。死死死，统统给我死。风行者无能的怒吼着，也加速了他体内的能量消耗。很快他体力枯竭，已经到了精疲力尽的程度，可那些蝗虫依旧不断袭来，一点一点的蚕食着风行者的身体，直到将他的血肉啃食殆尽这才停止。现场也只剩下一具光溜溜的骷髅架子。随后招生老师连上视频通话，韩武同学，恭喜你任务完成，现在为你打开回城的传送通道。可此刻韩武却不愿离去，等等老师，现在的我还不能回去。招生老师立马一回，你难道是想去营救那头被抓走的黑龙吗？韩武回答道，是的，我必须去救他，他是我的契约伙伴。招生老师让他想清楚，多龙城内有着四名比风行者更强大的英雄，外加百万职业冒险者和千万的平民，哪怕是半神也有很大几率失败，更别说一个小小的神性生物了。可韩武却心意已决，我知道，所以我向您正式提出，将我神域内所有眷族释放协同作战，作为交换，我愿主动提升任务难度，变更为拿下整个多龙城。招生老师脸色大变，你一个神性生物要挑战整个多龙城，够种，你的要求我同意了。最后，身为老师的我再交代你一句，你是真身降临，可千万别陨落在这里了。话音刚落，一道巨大的传送门出现在韩武眼前，随后他的四大眷族走了出来，其中有斩铁剑锋、神锤和牛魔萨满，还有骷髅领主。韩武知道多龙城冒险者数量太多，自己拿得出手的眷族人数太少，必须找帮手牵制住那些低等级的冒险者。韩武第一时间就想到了刚组建不久的魔物联盟，当即命令蝗虫把消息传递给加盟者。几个小时后，黑龙被抓走的消息被多数魔物知晓，其中一只狼形魔物认为魔物联盟应该解散。可笑，黑龙带来的那个蝗虫人居然还想请我们去冲城营救，依我看我们干脆宰了他，抢走他的那些能量晶石平分。可话还没说完，这只狼形魔物就被一刀斩掉了脑袋。此时韩武突然降临在众魔物面前，一群蝼蚁不仅没义气，竟然还想对我下手，你们真的是活腻了。男人不惜将考核难度提升至地狱级别，只为把神域里的四大眷族释放出来，好去营救他契约了一百年的伙伴黑龙。然而当他集结魔物军队时却遭到了背叛，我们本就是臣服于黑龙叛逆者，你算什么东西也敢对我们。不等他说完，韩武抬手就是一团能量波朝他轰炸而去。我不是在请求你们去攻城，而是命令你们。看见那只魔物倒地不起，其余的魔物们都纷纷流露出恐惧之色。韩武平静的语气里说出令人畏惧的话，违抗者死。那些见识过韩武实力的魔物纷纷跪地朝拜，迫于生命威胁只能同意了韩武的攻
封城计划。然后韩武用了一天的时间召集了所有魔物，其中不乏数量上万的大族群，全员听我号令，目标多龙城出发。另一边的多龙城内，虚弱的黑龙被锁在高台上动弹不得，而台下则是城内观看屠龙仪式的冒险者们。这时一个下属前来汇报，屠龙者大人，广场上屠龙仪式已经布置好了，另外蔷薇圣女大人询问您，风行者大人为何没有一起回来。屠龙者很诧异，心想已经12个小时了，难道归途中遇到了麻烦吗？出于信任，他还是回答道，也许在路上耽搁了，等屠龙仪式完毕，我亲自去把风行者找回来。可话音刚落，大地突然剧烈震动，就连屠龙者手中的红酒也都洒了一地。同时城内传来急促的号角声，大批魔物向着多龙城袭来，所有冒险者准备迎战，女人和孩子退到地下庇护所。十分钟后，魔物大军已经兵临城下，其中有巨怪、树人和哥布林，天上还有海量的蝗虫遮天蔽日般覆盖了过来。这一切发生的太突然，守城的冒险者一时间紧张不已。法师用魔法把这群飞行魔物打下来，快！可话音刚落，一大波箭矢从天而降，直接射杀了大批站在最前方的冒险者。那是蝗虫人的攻击，他们收到韩武的指令，特地为后面赶来的魔物开路。得知大量冒险者被射杀，大批法师连忙赶出城外，以远程输出去击溃拥有领空能力的飞行魔物。不过对此韩武早有预料，他命令蝗虫人纷纷飞上高空，超出一定范围将脱离魔法的攻击。远程输出的冒险者受到牵制，那些巨怪一族抄着大铁锤就冲向城门，带着一大批哥布林和狼人等近战的肉搏型的魔物涌上去，一击又一击的砸在城门上。杀戮开始后，每分每秒都有上千人战死。韩武看见时机成熟，立马对骷髅族下达指令，让小骷髅和复古者出手，他们分别乘坐蝗虫加入战场。很快大量的尸体脱离了肉身，再次站了起来，通通化身为韩武的骷髅大军。他们复苏的瞬间就抄起武器，丝毫不顾情分，就向昔日的同伴袭去。一时间打的冒险者们措手不及，在骷髅兵和蝗虫人的牵制之下，腾出手来的其他魔物大军很快就攻破了城门口。只是大门刚被砸开，映入眼帘的竟是一位身材凹凸有致的多龙城英雄蔷薇圣女。他当即发动英雄奥义蔷薇森林，此刻无穷无尽的蔷薇藤蔓从地底生出，然后在城门面前纠缠起来，化成一堵无比厚实的蔷薇城墙，挡住了魔物大军的去路。随后屠龙者挥动手中的碧绿大刀，一招技能流火斩就把所有的蔷薇引燃，熊熊烈焰烧死的魔物不计其数，还成功将其余的魔物都拦在了城门外面。就这样为多龙城内乱了阵脚的冒险者们争取了时间，英雄及武圣重整旗鼓，所有人听令摆开阵势迎敌。男人为了营救与他契约百年的黑龙，不惜召集位面里的所有魔物，只为将有着百万名冒险者的多龙城攻下来。那些法师职业全都汇聚在一起联合施法，什么陨石天降、暴风雪，还有雷云风暴，各种强力的组合魔法在冒险者的配合下迅速形成，一瞬间便摧毁了大量的低级魔物。与此同时，在多龙城的广场上，宰杀黑龙的断头台已经完成布置，屠龙者随时可以完成屠龙仪式。韩武见状，只能动用自己最强大的杀气——控骨者出击。控骨者当即就跳入了战场中央。这一刻，地面上的无数碎骨仿佛受到了某种力量的吸引，都纷纷以控骨者为主体汇聚了过去，成为骸骨巨人身体里的一部分，迅速组装出一头约20米高的骸骨巨人。韩武通过检测之眼可以查看到骸骨巨人的面板，149级是最强的英雄生命体战力。刚成型的骸骨巨人直接冲向燃烧起来的蔷薇森林，这种等级的火焰还不足以对其造成伤害，骸骨巨人直接抓住蔷薇藤蔓，然后一把把将大量的蔷薇连根拔起，硬生生打开了冲往多龙城的通道。很快在韩武的亲自带领下，所有的魔物以及他的眷族都冲了进去。艾尔菲斯，我来救你了。而位于断头台下奄奄一息的黑龙猛然睁开双眼，他本以为魔物工程只是临死前产生的幻觉，可他看到了那道熟悉的身影，在清晨阳光的照耀下如同山岳般高大。此刻四位英雄愤怒不已，多龙城虽是边陲小城，但建立百年以来从未出现过魔物工程的局面，对于英雄们来说更是一种莫大的耻辱。及武圣更是忍不住冲了上去，区区魔物竟敢在多龙城内撒野，看我不把你们打成肉酱。在怒吼之间，及武圣已经挥拳朝韩武迎了上去。与此同时，139级的牛魔萨满及时挡在了韩武身前，抡起图腾就把吉武圣整个砸飞，如果神明者必杀。另一边蔷薇圣女也继而发起了进攻，召唤大量藤蔓朝着韩武席卷了去，可韩武却没有出手的意思。只见一道雷光从天而降，瞬间将延伸过来的藤蔓烧成焦炭。神锤骑着蝗虫怒喝道，休想伤我神明。不多时，蔷薇圣女召唤出来的藤蔓全被烧成灰烬，却始终无法靠近韩武三米之内。屠龙者看向韩武，眼神里充斥着怨恨，只差了几分钟，我差一点就完成仪式，你竟敢坏我好事，都给我死。他的话音落下，屠龙者施展了最强的英雄奥义屠龙领域，很快十多头亚龙的灵魂出现在眼前，其中实力最强的绿龙张牙舞爪扑向了韩武，只要杀死韩武，魔物工程便会不战而胜。可同样作为实力最强的骸骨巨人，一拳就把那颗硕大的绿龙头打歪，令其怀疑起了龙生。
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为了报答韩武，竟然把自己的叛逆者名号赠予他。就在刚刚，绿龙本打算袭击韩武，不曾想被一头20米高的骸骨巨人拦住了去路。很快，两头庞然大物在多龙城内展开了激烈的搏斗，一时间也难以分出胜负。看见大家都在奋力拼杀，在一旁闲出鸟屎的骷髅领主突然饿到不行，他双脚猛踩，在地面上留下一个大坑，然后一跃跳上了绿龙的背上。如此强大的龙魂对骷髅领主来说是一份美味可口的食物，他忍不住一口咬在绿龙的背上，立马疼得绿龙痛不欲生，就连灵魂的气势也都瞬间变弱，身形变虚，显然是受到了重创。屠龙者意识到这只小骷髅有着克制龙魂的力量，连忙挥舞碧绿大刀斩了过去。骷髅领主下意识用双手挡住大刀，不曾想连一招都没能扛住，直接被屠龙者斩断了双手，重重的跌落在地面上，俨然一副弱不禁风的样子。然而下一刻，断掉的骨手自动拼合，在屠龙者那震惊的眼神底下，像个没事人一样再次跳到了绿龙的身上。这一次，骷髅领主直接来到绿龙头顶鸟，气得屠龙者瞠目结舌：“你到底是什么怪物？”另一边的韩武趁机召唤出神器贪狼，并吩咐器灵将捆绑住黑龙的锁链咬掉。此刻黑龙的内心被触动，可靠的伙伴，伟大的叛逆者黑龙艾尔菲斯将会永远记住你。韩武往他嘴里丢了几颗暗晶，示意加速恢复伤势，记得多为我服务几百年来偿还我的恩情。在说话之间，韩武感受到自己眷族们的战斗情况，四位英雄生命体里面最弱的神锤，在持久战的消耗之下已经受到了重创。韩武还是小瞧了这些多龙城的英雄，他立马命令英雄生命体的蝗虫人前去协助，但不只是神锤，其余三位英雄生命体也都落了下风，如果不尽快摆脱这种处境，全军覆没也是迟早的事。就在这时，黑龙却突然开口：“亲爱的朋友，伟大的叛逆者艾尔菲斯决定将名号赠予你，从此以后你便是伟大的叛逆者。”说罢，黑龙的双眸之中射出两道紫光，顿时将韩武的整个身体笼罩起来。一段古老又神秘的声音不停涌入韩武的脑海中，不多时他直接变成了特殊职业叛逆者，同时也获得了未知的天赋。此刻韩武体内狂暴的力量不断攀升，让他一瞬间将等级突破到了149级。他无暇顾及自己为何看不透天赋的作用，便抄起神力武器大剑斩向了面前的屠龙者。黑龙化、负暗和暴龙斩三个技能同时叠加，势大力沉的一击就连最强英雄屠龙者都难以抵挡，当即就压得他全身血液翻滚，一口老血更是当场喷出。与此同时，一直被屠龙者欺负的骷髅领主抓住了机会，悄无声息地来到屠龙者的身后，继而伸出一只锋利的骨爪，瞬间洞穿了他的心脏。他本是多龙城内最高战力的屠龙者，一招屠龙领域可以把毕生所杀的龙魂都召唤出来，可如今却被一只小骷髅用骨爪贯穿了胸口。那骷髅领主甚至对屠龙者的尸体发动了召唤骷髅骑士的能力，很快一具血色的骨骼从尸体中脱离出来，而这具并非普通的骷髅骑士，而是一具变异的英雄生命体血骷髅。另一边腾出手的韩武立马赶去支援了实力最弱的神锤，将蔷薇圣女一脚踹了个重创。没有了可以和韩武抗衡的屠龙者，蔷薇根本抵挡不住获得叛逆者职业的韩武，他至今很难相信近百年来都没有魔物进攻的多龙城居然会在今日毁于一旦。眼见蔷薇圣女大势已去，韩武也不再插手。神锤，他怎么打你的？加倍奉还。神锤点头，多谢神明。很快鲜血飞溅，蔷薇圣女当场被神锤砸死。随后韩武来到了斩铁剑锋的这边，此刻他正和冰火剑豪进行剑术对拼，但显然是处于下风的。只见韩武挥舞着神力巨剑横扫而去，那冰火剑豪反应很快，已经察觉到了背后有人偷袭，立马回头用剑身将其抵挡下来。只是这样一来，就无法再腾得出手去抵挡斩铁剑锋了。果然，斩铁剑锋抓住机会，使出技能十字斩，瞬间将冰火剑豪当场斩杀。眼见三个伙伴已经全部陨落，姬武圣此刻再也顾不上什么冒险者和多龙城了，立马转身就想要逃离此地。可那具用屠龙者尸体召唤出来的血骷髅却自告奋勇，挡住了姬武圣的唯一生路。随后英雄生命体牛魔萨满挥舞着图腾从后方追杀了过来，将多龙城最后一位英雄当场击杀，魔物大军获得了最终胜利。韩武站在高处呼喊着：“魔物大军清剿全城，任何收获都能来找我兑换晶石。”幸存下来的魔物享受着胜利的喜悦，和冒险者斗了这么多年也总算是翻身了。随后韩武掏出一大袋暗晶石递给黑龙：“我的朋友，希望你早些恢复昔日的巅峰。”黑龙感激涕零：“谢谢你，我的朋友。”伟大的黑龙艾尔菲斯愿意跟随着你。很快招生老师发来视频请求：“韩武同学，恭喜你创造了一个奇迹，传送通道准备就绪，给你三个小时整理战利品的时间。”可韩武却提出要求：“谢谢老师，我能在这里建立一座通往我神域的稳定传送门吗？我愿意用所有的战利品来换。”招生老师很诧异：“你想在好的文明扎根，这点可以理解，但你考虑过隐患吗？建立稳定传送门很简单，可万一外域文明通过传送门反攻你的神域呢？稍有不慎就会落得神域核心被攻破的下场。”可韩武心意已决：“老师，我已经想好了。”招生老师也不再阻拦：“好，十天之内我会助你稳定传送门，并赠送你一套预警装置，只要外域文明强者使用传送门进行传送，你会收到警报。”时间过去很快，十天后韩武准备离开，他将多龙城交给骷髅领主管理，而且会留下骷髅族和牛魔族镇守，最后还叮嘱骷髅领主，如果多龙城无法保住，就赶快传送回神域，不要为此损失太多眷族。骷髅领主用灵魂之声回应道：“知道了。”随后招生老师搭建的传送门被打开，他带着黑龙、赤鲁矮人和斩铁剑锋一同回归神域静养。
男人继承了黑龙引以为傲的叛逆者称号，回到学校却吓了班主任一跳。韩武同学，你的眼睛是怎么一回事啊？韩武连忙检查了一眼，难道是因为特殊职业叛逆者的缘故吗？然后他打开信息面板，发现上面显示的内容和之前有些许差别，留下了一些黑龙的技能。韩武挨个排查，最终找到了叛逆的字样，只可惜需要达到半神等级才能查看。招生老师说道，韩武同学，你出色地完成了京西学院的考验，获得了预备生的名额，但想要入学还需要满足一定的条件，成为京西学院的预备生需有特长之处，至少满足以下四个条件中的两个，其核心眷族为天生精英生命体，其二培养出一名英雄生命体，其三自身神性达到四点以上，其四拥有一名圣徒。你目前的情况只满足了条件二，还需要再满足一个条件。韩武寻思，这不是为难他吗？那招生老师转身叹气，努力吧，京西学院的大门为你敞开。韩武询问田文有没有办法，田文摇头，我也没有办法，不过28天后学校有场考核，会奖励一点神性。韩武眼神充满了怀疑，他本想找田文借点神性，田文见状只能以老师的名誉发誓，无奈表示自己现在也没有了。没办法，韩武只好传送回到神域，打算再次发起生命献祭来碰碰运气。很快71只蝗虫化为生命能量融入献祭法阵，三个选项浮现在韩武眼前，都是一些普通的产物，也没有神性选项，只能从中选择价值最高的钢铁魔像设计图。第二天韩武继续献祭，但依旧没有神性选项，他不得已再次选择二级圣物剧毒献体。就这样一连七天的献祭，韩武却始终没遇到神性选项。曾经有一张神性卡攥在手里，我没有珍惜，而是拿去换了一亿五千万神力，直到现在我才追悔莫及。就在韩武悲痛之时，一则短信打断了他的思绪，那是老客户袁仲发来的信息，大佬，今日份的圣物之源可有着落吗？韩武没有回应，而是直接问袁仲借一点神性，毕竟真神不至于没有存货吧。袁仲一直以为韩武就算不是真神，也是一位资深的半神，开口才借一点神性，这恐怕是不想还呀，可大神也不能得罪。思索了片刻后，袁仲决定不借，而是给韩武送出一份礼物。韩武看见对方这么快就游了过来，刚开口夸他是个土豪，却不曾想下一刻竟愣住了，那是一份神和废墟的门票。韩武立马上网查了一下，原来神和废墟是神和文明在发展过程中所遗弃的一个工程项目，该位面因过度研究导致矿物结构发生变化，有一定辐射性，生存在该位面的各种生命体有 90% 发生变异，成为基因紊乱的怪物。这些怪物为了存活，不惜吞噬含有辐射性的矿石来加强变异，但结果在体内产生了定向变异的基因石，哪怕是最低级的也足以媲美三级圣物，价值高达数百万神力。韩武坦言他太看得起自己了，那个地方全是半神乃至真神。然后他又看到一则新闻，某神王因为购买低劣辐射性矿石导致人工变异兽饲养场被破坏。韩武稍加思索便有了办法，我有分解机，就算是低劣辐射性矿石也能提炼，变异兽服用了还不得蹭蹭变异凝聚出更强大的基因石吗？为了验证自己这一个猜想，韩武直接来到了神河废墟外的小镇实地考察。他戴上田文之前赠予的面具，极力隐瞒着自己的身份信息，毕竟人生地不熟，人身安全必须放在第一位。可这时一个男人却不请自来，尊敬的神明大人，想必您是第一次来神河废墟吧，我猜您需要一位老实可靠的向导。韩武咳嗽两声，声音故作低沉地说道，给我一个雇佣你的理由。男人回答道，我知道神河废墟里18处变异兽聚集地，每一处变异兽的特别之处，我还知道小镇里各个补给点的信息，谁实诚谁狡猾谁最爱搞些小动作，我一清二楚，我还知道。不等他说完，韩武急躁地让他暂停，我现在只想知道这里有没有贩卖辐射矿石的商贩。向导闻言眉头一皱，原来神明大人竟是为了辐射性矿石而来，没想到一块小小的辐射矿石竟然可以让一级变异体进化至三级，只可惜肉体强度太弱，最终还是被撑爆了。就在刚刚，韩武来到神河废墟外的小镇，询问向导有没有贩卖辐射矿石的商贩。那向导小声嘀咕，神明大人你可能有所不知，最近有位神王大人因为买了低劣的辐射矿石，导致变异兽没能及时完成加强变异，全死了，投资千亿神力的饲养场就这么黄了。可话音刚落，一个中年的光头老向韩武打了声招呼，那是他没找我买，这位先生。那向导连忙介绍双方，黑先生，这位是我的客人，他有意购买一些辐射矿石。神明大人，这就是神河废墟最大的矿老板。黑先生，光头老理直气壮地说道，我黑子是整个神河废墟最大的辐射矿石商，整个神河废墟有七成以上的辐射矿石都是从我这里出的，在我这里绝对没有那种低劣货色。韩武试着询问，我需要一些样品拿回神域测试，你把每种纯度的矿石都给我来上10000神力的量。黑子表示没问题。几小时后，韩武拿着已经分解好的21颗辐射矿石来到神河废墟外围，那是他用40000神力换来的，性价比还算可以，但效果还需要找个变异体测试一下。韩武走出没多远，就遇上了一只变异兽。通过探测之眼查看，那是一只最普通的一级变异野猫。这种一级变异体基因紊乱，而且生命周期只有20天，想要继续活下去，就得使用辐射矿石加强变异。随后，韩武果断抛出一颗辐射矿石，那只野狼嗅到了矿石的气息，立马转身过去寻找。当他发现那是一颗无比纯粹的辐射矿石时，竟兴奋地伸出舌头在上面舔舐。很快，在辐射矿石的刺激下，那只野狼居然长出一颗独角，两颗剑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增长，身上如刺般的毛发也镀上了一层发亮的金属光。
光泽，看得韩武震惊不已，只是舔了一口，这家伙就轻松突破到了二级变异。随后那只二级变异的野狼又贪婪地将辐射矿石整个吞下，下一刻野狼眉心的位置接出一颗红色晶石，同时他的毛发也变得又长又硬。整个进化过程不足十分钟，韩武又惊又喜，这要是给神域的眷族使用那还得了。然而现实却是不尽人意，那只野狼突然原地爆炸，血肉在一瞬间四溅喷射。韩武叹气，辐射果然是有风险，变异也需谨慎，作用不大，副作用明显，不过一小块辐射矿石就能换到基因石，试验也算成功了。随后一排信息在他眼中浮现，基因石尖牙可诱导眷族的牙齿基因变异，但发生变异的眷族生命周期削减三年。就在韩武思考如何使用之时，一个熟悉的声音从韩武身后传来，小子，识相的话就把你手里的基因石和那些辐射矿石交出来，否则别怪我不客气。韩武愣了愣，这不是半神张刚吗？如果我拒绝呢？因为有面具屏蔽的原因，半神以及以下的实力无法探查到韩武的信息。虽然张刚没认出韩武，但他仍然嚣张，一挥手直接将神域内上千名眷族召唤了出来。韩武咧嘴一笑，直接咬破了手指，溅出鲜血。下一刻技能黑龙化发动，身上传出淡淡的巨龙威严，同时后背展开一双迷你版的黑龙翅膀。而那些座狼属于野兽，天生畏惧龙威的他们根本不敢靠近。韩武没有犹豫，身形如光如电般闯入狼群之中，挥手之间便击飞了数十只座狼。张刚连忙下达神谕，命令座狼们进行强攻，同时也施展了狂暴神术加持。在神术的加持下，座狼们通通兽性大发，忘记了恐惧，哪怕对方带有龙威也至关猛冲。可韩武也不傻，直接双翼一阵飞上了高空，想消耗我，这可是爷爷我开始玩的战术。看见下方傻了眼的座狼群，韩武也不忘嘲讽张刚两句，傻了吧，也会飞。男人以媲美英雄生命体的黑龙形态对抗半神，只可惜对方召唤出来的精英生命体座狼群数量太多，没有眷族助阵的韩武只能飞上半空躲避，因为没有老师或者神明登陆舱的辅助，半神以下是无法沟通得到神谕的。可贵为半神的张刚还有神术进空，只见他抬手一伸，神力运转，顿时让韩武的身体一沉，哪怕是用尽了全力扇动龙翼也无法维持飞行，不多时就被神术压制到了地面。那些座狼群见状再次向他发起冲锋，没办法，韩武只能逃跑。在职业之力的加持下，他身体素质极佳，奔跑速度丝毫不比座狼慢。韩武顾不上研究路线，很快就在前面路口看见一个标记着禁止靠近的牌子，奈何后面的追兵没有停止的意思，韩武只能无视警告闯入其中。张刚迟疑片刻，但为了得到辐射矿石和基因石，还是命令座狼冲了进去。可深入禁区后，映入眼帘的是一群变异兽，有肌肉炸裂的兔人，三只头的鸟怪，还有长着狗头的猴子。他们感受到韩武身上不属于变异兽的气息，便直接向外来者发起了袭击。可韩武黑龙化后肉身大幅度增强，三只变异兽也根本伤不了他一星半点，但他没有还手的意思，扛着一波伤害脱离了三只变异兽的攻击范围。与此同时，后方的座狼群却冲了过来，反倒引起了变异兽的注意。三只变异兽很快转移目标，直接和后方追来的上千只座狼撞在了一起。半神张刚更是主动出马，以最快的速度干掉了这些挡道的变异兽。不过此时的韩武已经失去了踪影，张刚只能怒骂一声晦气，然后又忽然发现这里的气场隐隐透着诡异，这让他心里有种不祥的预感，只好率领上千只座狼往回撤退。另一边，韩武逃到了一条小河旁，看见张刚没有追来，这才松了一口气。他正打算喝点水恢复一下体力，却不曾想一条长了腿的怪鱼游了过来，吓得韩武的眼珠子差点掉到地上。变异成这副模样，这河里的核废料爆表了吧？他果断远离了河水，然后在地图上查了一下，但并未在上面找到这条小河。韩武打算沿着小河往一个方向走去，中途却被一群长了狗头的牛群拦住去路。冷静，既然现在迷了路，还不如一边走一边赚点基因石。随后他抛出几颗辐射矿石，送给这些心思单纯的变异兽们享用。待他们被辐射能量撑得爆体而亡后，韩武便轻而易举地得到了基因石。几小时后，眼下天色渐晚，觅食的变异兽也多了起来。韩武现在急需找个隐秘的位置躲藏起来。他望向山的那边，发现有座建筑，神河废墟是神河文明遗弃的项目，这建筑或许就是神河文明遗留下来的，若是能在建筑里休息，总好过在荒郊野外担惊受怕。想到这里，韩武以黑龙形态飞往了建筑，很快他来到了上空俯视，这里也正如他所想，确实是个废弃的古堡。韩武轻轻降落在其中一处院落，却发现院子里静悄悄的，一副岁月静好的模样。在月光的照耀下，他看见地面上散落了大量纸张，记载着看不懂的数据。韩武继续四处探索，却在转角处发现了能量波动，只见数名身披黑袍的怪人落在院子里进行布置，似乎即将要进行某种仪式。进化了，进化了，韩武牺牲了一只蝗虫眷族，终于培育出六级的蝗虫变异兽。就在刚刚，韩武发现一群黑袍人在院子里举行着某种仪式，而且还从他们交谈中得知，原来神王是顶着投资失败的妈妈，付出千亿神力来为他们创造这次举行仪式的机会。他们甚至在贩卖的地图上做了手脚，在遗迹的边缘放置了警示牌，而遗迹范围内施展了迷乱神术，哪怕是个半神进来也都要迷一下路。在众黑袍人汇报的声音中，一颗颗价值连城的基因石被放入诡异的法阵中，很快一股莫名的能量如同苏醒一般，形成一道
碧绿色的光柱直冲天穹，随后天空中赫然出现一个巨大法阵，将整个遗迹范围完全笼罩起来。那六名黑袍人激动不已，成功了，我们真的成功触碰到了神和文明所留下的封印。韩武这才恍然大悟，原来那个神王明面上打着搞养殖变异兽的幌子，暗地里却是在研究解开封印的仪式。不过神和废墟有限制，神性不超过10点的生命体才能进入，那个神王却进不来，这不是便宜我了吗？就在这时，一个毫无情感的机械声音引起了所有变异兽的注意。神和文明异变支援项目解封中，下一刻却疯狂弹出警报，检测到解封者并非神和文明超级战士，认定为入侵者，解封暂停，启动防盗模式，释放六级变异兽格莫拉。模式启动受到阻碍，异变支援强行脱离封印，正在镇压。这些刺耳的声音在所有的黑袍人脑海中响起，他们的血液从七窍中溢出，脸色十分难看。韩武看到这一幕惊呆了，刚想要偷偷过去摘桃子的他此刻停止了动作，随后传来一个戏谑的声音：“你们好，一群可爱的神域玩家，我的名字叫异变之源。为了感谢你们帮我削弱封印的力量，我决定给你们一个恩赐，那就是成为我的载体。所以咱们来玩一个小游戏吧。”他的话音落下，所有人眼前的景象突然骤变，当场被传送到了一处虚无之地。随后，一个绿色的人形轮廓走了过来。小游戏的内容就是培养出一头能够正面击败六级变异兽格莫拉，每人限量10000单位高纯度辐射矿石，用你们眷族做试验品，谁先完成，谁就能够幸运的成为我的载体。可其中一名黑袍人却果断拒绝：“我才没兴趣当什么狗屁载体，再不放我离开，我就释放神域里的眷族将这里踏平。”可他才刚说完，就已经感觉不到神域了。此刻仿佛有一道屏障突然将他和神域隔开，下一刻空间开始扭曲，一头和霸王龙有几分相像的变异兽从通道里钻了出来，咬向那名出言不逊的黑袍人。这便是异变之源所提及的六级变异兽格莫拉。没想到贵为半神，却连抵抗的神术都施展不出来。这时韩武突然开口：“我没办法自己沟通神域，召唤不了眷族。”五名黑袍人回头望去，却吓了一跳，没注意到还有个人混了进来。异变之源模拟出人的行为，打了个响指：“小家伙，我当然不会让你失望的。”随后一道小型的传送门在韩武身旁升起，韩武心中叹气：“只能出来眷族，人却不能进去，逃不了。”三小时后，五名黑袍人的情况不太妙，他们的眷族在使用了高纯度的辐射矿石后都死了大半，只有一成实力稍有提升。另一边，韩武就进度还不错，分解机真是宝贝，分解出的高纯度辐射矿石有6000颗，只是牺牲了一只蝗虫就培养出这么一个宝贝。这只特殊的蝗虫有着超强的恢复能力，加上暴食律法吃起辐射矿石这种致命的东西，毫不犹豫，它的强大的恢复力愈合了辐射所带来的坏死症状，并且在一次次的辐射折磨中成长。转眼间三个月过去，五名黑袍人耗光了所有家底，也只能拿出一头4级的变异兽。而韩武的这边，则是一头体长20米、身高8米的巨大蝗虫。六级的变异和格莫拉相等，异变之源的笑声令人毛骨悚然：“格莫拉，验收。”很快，那只10米高的猿猴被格莫拉当成了零食，一口接着一口的吞了下去。这可是五名黑袍人的全部家底，他们的表情就像是死了亲儿子一样绝望。而对于失败者，异变之源没有任何怜悯和犹豫，继续命令格莫拉将五名半神的黑袍人吃掉。随后，异变之源看向韩武和那只巨型蝗虫：“接下来就轮到你喽。”男人用基因变异的辐射矿石来饲养蝗虫，没想到在一次次辐射折磨中进化成为六级的变异兽，但这种不计代价的增强也将他的寿命缩短到了极致，如今仅能再存活多一天。哪怕今日不与格莫拉较量，他的生命周期也会在今夜结束。去吧，实现你这一生最大的价值。异变之源此刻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恐怖气息：“小子，你让我兴奋起来了，看起来很不错，配得上一个新的战场。”格莫拉上，只见格莫拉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怒吼，同为六级变异兽的他突然暴走，压制住心中的恐惧，与20米长的蝗虫冲撞在了一起，双方那锋利的爪子在此刻疯狂挥舞，足足对抗了18个小时也难以分出胜负。不过格莫拉的气势仍然不减，抓准机会就张开狰狞巨口咬了过去，硬生生咬断了蝗虫的一边前肢，血液顿时喷涌而出，战斗场面血腥到了极点。但是在蝗虫强大的恢复力下，那断掉的前肢居然重新生长了出来。接下来格莫拉又发起了各种进攻，但最后仍然无法对蝗虫造成有效伤害，气得格莫拉不顾一切埋头撞了过去。异变之源却在一旁看得津津有味：“不错不错，成功激怒了格莫拉。”然而蝗虫此刻却一反常态，用锋利的口气顺势扎入了格莫拉的脑子，让其彻底的死亡。同时蝗虫的生命也迎来了最后的时刻，身躯也正在一点点的消散。异变之源更加兴奋了：“真是一场精彩的对决，你说是不是呢，我亲爱的载体？”韩武一下子没听清楚：“你说什么？什么载体？你想对我纯洁的肉体做什么？”下一刻异变之源直接化作无数粘液飞向韩武：“以后就是我们共同的肉体了。”这一刻韩武被粘液包裹起来，只感受到了窒息的感觉。不知过了多久，韩武从沉睡中醒来，他活动了一下并未察觉到异样，只是个人信息面板出现了变化，姓名的前面多了异变之源，等级也多了一级超级基因战士的字样，神性也达到了4点。神域信息变化不大，但前面的基本信息变化让他意识到事情并不简单。很快一个戏谑的声音传来：“你醒了，我亲爱的载体。”韩武脸色一沉：“你是异变之源？”异变之源回答道：“没错，我就是你的超级基因异变之源，还不谢谢我？我的寄生让你拥有了超脱于神域文明的力量，现在咱们是一体共生，所以互帮互助才是最佳的相处之道。我可是神和文明中排进第一序列的超级基因，你能成为我的载体是你高攀了，懂吗？”韩武却嫌他烦：“不要废话了，我怎么离开这里？
异变之源表示，那套封印已经被我完全掌握，唯一的守卫六级变异兽格莫拉也死了，咱们现在是自由的。说话之间，异变之源操控寒武的手打了个响指，直接将他传送回到遗迹的院落中。对了，忘记告诉你一件事，封印解除的时候搞出了很大动静，引来了好多半神真神堵在遗迹外面，等封印完全消失，他们就会冲进来。寒武一听立马大骂，卧槽，你不早说，他们要进来看到这里就我一人，没有任何宝贝，肯定扒光我。迟疑了片刻，寒武突然想起血腥竞技场的标记，便立马在脚下开启了传送法阵。与此同时，外面的气场已经彻底消失，那些半神真神都争先恐后的冲了进去。可当他们进入遗迹之后，把所有能搜索的院落都搜了个遍，最后也没发现有价值的东西，一点油水也没捞着。其中张刚就在他们的行列之中，他捡起地上死去的蝗虫尸体，想起了一些不好的回忆。另一边，在某个位面的一座宫殿内，一位头戴神冠的神王愤怒无比，一群废物，到底是谁抢走了我的宝贝？所有眷族听令，给我昼夜不停的释放信号，必须要把那颗信号种子定位到。完了完了，半龙人军团的火焰居然完美克制蝗虫，哪怕是开启了防御屏障的沉沦虫也难以抵挡。就在刚刚，寒武为了躲开那群真神的追杀，通过坐标传送来到了血腥竞技场。正当他打算再花100万神力传送回学校的时候，一个挑战提醒却突然弹出：尊敬的继承者，你受到另一位神性生物继承者恶龙的挑战，是否接受？拒绝挑战3次或挑战失败，都将会剥离血腥竞技场继承者身份。因为神和废墟的事，寒武心里正郁闷，想要发泄，上赶着找抽呢，那就同意挑战吧。随后脚下出现一个传送门，寒武顺着通道进入其中，不多时一个更加上档次的竞技场出现在眼前，不少看台上的观众们惊呼大叫，他们更多的人看好恶龙，甚至有人大喊花了50万神力来压恶龙胜利，这些声音丝毫影响不到寒武。50万神力买我输啊，到时候赔死你们可别哭哦。这是一个脸上戴着半截面具的男人说道。蝗灾，我听说过你，核心眷族应该是蝗虫，却喜欢用骷髅族来投机取巧，这次你遇到我算是踢到了铁板。不等他说完，寒武就直接召唤出了蝗虫眷族出来。少废话，我赶着回家呢。男人也迅速将半龙人军团召唤出来，既然你想早点死，那我就送你一程吧。半龙人出战，很快两波眷族撞在了一起。半龙人天生精英生命体，体魄强悍，还有魔法天赋，能越级挑战各种眷族。眼见寒武只用蝗虫眷族，男人颇为不满：你是在小瞧我吗？你的骷髅呢？寒武敷衍的坐下观战，任由两种眷族在竞技场上厮杀，你先赢了我的蝗虫再说吧。男人闻言立马命令半龙人军团喷出火焰，恐怖的高温瞬间烧毁了冲在最前面的蝗虫。都知道蝗虫最怕的就是火焰，寒武见此也不再吊郎当，立马命令麾下的沉沦虫开启屏障，为后方大军挡下火焰，然后让暗咒虫伺机而动进行暗杀。同时蝗虫人召唤出妖精短弓反击，在三者配合下，半龙人也的确出现了少量伤亡，但在两头英雄生命体半龙人持续的输出下，大量的蝗虫人也献出了宝贵的生命。要知道这些蝗虫人是通过基因石变异而来的，每一只都非常的来之不易。男人占尽上风后嘲笑道：别再做无谓的抵抗了，再不拿出底牌，你的垃圾蝗虫就要被消灭干净了。寒武自然也知道这样下去蝗虫只会白白牺牲，必须召唤神锤牛魔萨满了。正当他准备召唤神域中的其他英雄生命体的时候，脑海里却响起异变之源吸血的声音：这种侮辱你也能忍了？我现在都开始怀疑我挑选载体的眼光了。现在当然是用蝗虫眷族给这群愚蠢的半龙人点颜色瞧瞧，可寒武却说蝗虫不是半龙人的对手啊。异变之源有些生气：蝗虫弱小，你忘了是谁啃食掉了六级的格莫拉？有我异变之源在，没有弱小的种族，只有自甘堕落的种族。现在立刻动用我赋予你的定向变异能力去灭掉这群傲慢的半龙人。这种命令的语气让寒武有些不爽，但同时他也想试试定向变异的能力。随后他召唤出一只沉沦虫依附在手掌上，眼前顿时出现一缕缕金色的光芒。变异了，变异了！寒武的蝗虫眷族再次得到加强，不仅大幅度提升了全方位属性，就连体型和外观也发生了变异。就在刚刚，寒武发动了定向变异能力，但现在他需要确定变异的方向。沉沦虫适合做肉盾，我要让它更加能抗伤害，代替其他同族去承受更多攻击。很快，眼前出现三个选项：虫甲变异，可抵抗10倍以上的物理伤害；腺体变异，可提升对元素攻击的抗性；整体变异，增大体型，实力全方位提升。寒武果断选择最危险，也就是最强力的第三种。随着信仰之力的注入，那只沉沦虫从20厘米直接暴增到3-4米长，他体型暴增仿佛有使不完的力气，双翅狂震冲向那两头正在释放魔法的半龙人。面对烈焰的高温仍然丝毫无损，横冲直撞的撞碎了其中一头半龙人的几根骨头。寒武也没想到沉沦虫在变异后直接碾压了半龙人，他连忙让所有大量沉沦虫接受定向变异，以缩短生命为筹码换取了强大的防御力，撞入半龙人军团中。与此同时，天魔虫和暗咒虫也接受了寒武的定向变异培养，两种为战而生的战斗型蝗虫此刻彰显獠牙，其中变异暗咒虫体内所容纳的
暗属性能量暴增数倍，射出的影钉可以让半龙人们定身三秒，配合变异天魔虫的野蛮冲撞，在如此激烈的战斗中，三秒定身便意味着死亡。局势的突然逆转让男人看傻了眼，这到底是什么情况？你们是不是吃了漂亮国的兴奋剂？裁判在哪？然而韩武最强的攻势才刚刚开始，蝗虫人定向变异完成，很快100头体型庞大的蝗虫出现在战场上，他们身高约有5米，浑身散发出强横的气息，手持一把妖精短弓射向半龙人。箭矢往往在洞穿一头半龙人的身躯后，又顺势刺入第二头半龙人的体内，唯有两头英雄生命体的半龙人还能招架。不过韩武很快就派遣了更多的变异蝗虫过去围剿他。为了保住英雄生命体的半龙人，那男人只能认输。我不打了，认输，我认输。竞技赛的结果出来后，大半场输前的观众们吵吵嚷嚷：“我的50万神力啊！”恶龙你个菜狗！很快奖励发放至韩武的神域，他得到一块神域碎片奖励和一个血腥竞技场印记。随后他发现建造的特殊建筑面板变了，原本是在里面磨练技巧的眷族会有极小几率晋升为英雄生命体，现在却变成了微小几率。接着他来到神域核心面前查看，看见那些艰辛打拼回来的各种宝贝堆积如山，这才是韩武大大的惊喜。这时异变之源突然开口嘲笑：“眼前这点蝇头小利就把你收买了吗？和我的价值相比，他们只能算是冰山一角。”韩武点头：“对对对，老板说的是。老板如果没有什么吩咐，小的去升级吧。”实际上他心中很不爽异变之源：“等我变强了，早晚玩死你。”接着韩武发动了生命陷阱，巨大的法阵将整个神域笼罩，数不清的蝗虫化作纯粹的生命能量注入法阵内。很快弹出3个选项：四级圣物风暴战衣，可让眷族获得召唤风暴战衣的能力；三级建筑冠星台，可观测到10000公里之外的情况；最后一个选项是血肉傀儡制作书，可利用强大生物的尸体血肉制作血肉傀儡。韩武果断选择第三个选项，因为他手头上正有强大生物的尸体血肉，六级变异兽格莫拉，还有六级变异兽再生能力的蝗虫尸体，正好用来练手血肉傀儡制作。男人不惜耗费1000万神力，用大半年时间炼制出了10头全身被黑龙鳞覆盖的血肉傀儡，不仅有极高的双抗，还拥有超强的再生能力，难缠程度已经远超英雄生命体的层面。做完这一切，韩武便联系了京西学院的招生老师，并向他们汇报了自己的情况。第二天一大早，韩武收拾好行李，借用学校的传送站直接来到了帝都学院站。走出传送站，韩武看见了无数飞行器和遍地高楼大厦，来往行人竟有半数散发半神的威势。就在这时，一个声音打断了他的思绪：“请问你是京西学院的预备生韩武同学吗？”韩武转头回答：“我是。”男人介绍道：“我是京西学院特地派来接你的，请随我上飞行器，我带你去办理住宿手续。”随后韩武坐上半神男人的飞行器直升天际，大概飞行了半个小时，他们来到一片园林当中，下方的别墅几乎都是学生的宿舍。降落地面后，男人走在最前面为韩武带路：“走吧，我带你去你的学生宿舍。”很快两人进入了一栋豪华别墅，韩武看见里面空无一人，便询问其他的同学和老师在哪里，可男人却告诉他这里是为他一人准备的，当场就惊掉了韩武的下巴，这简直毫无人性啊。带半神男人离开后，韩武连忙借助登陆舱进入了神域，这里人才济济，得抓紧时间吸收神性。次日韩武找到了教室，但他还没进门就听到了里面讨论的声音，同学们一致认为韩武就是一个走后门的，说他这种插班生简直就是拉低了他们预备生的含金量，还放言让他吃尽苦头。可韩武才刚想进入教室，就被一个年轻的美女老师吓到：“你就是插班生韩武同学吧？我是预备生班的老师，你可以叫我丽娜老师，现在跟我一块进入教室吧。”说着丽娜老师就已经走了进去，韩武撇了撇嘴也跟着走进教室。他出现的瞬间立马引起了秦爽的注意，他在这里等了许久才终于等来了韩武。那些男同学们看见秦爽的举动，相互猜测女神和这个插班生是认识的，而且还十分熟悉的样子。这时丽娜老师开始介绍：“这位是咱们的新同学韩武，他之前和秦爽同学在同一所学校就读。”话音刚落，一位坐在前排的学生站起来质问：“丽娜老师，我想知道他凭什么能够被塞进预备生班。”丽娜脸上的温柔散去：“徐铁同学，我不管之前学院是怎么教导你的，但在我的课堂上问问题要先举手，不懂的话我可以帮你回炉重造一下。”徐铁忍不住颤抖，连忙为自己的无礼而道歉，毕竟丽娜老师是个主修入侵的真神。丽娜再次笑盈盈了起来：“下不为例。至于韩武为什么会在预备生班开课以后才来，你们应该问他。”徐铁看向韩武：“我不管你是怎么混进的预备生班，我要向你提出挑战，看看你是不是够格留下。”韩武觉得他很幼稚，一脸嫌弃的抬手拒绝：“有病，我拒绝接受挑战。”那徐铁没能如愿，有些气急败坏：“废物垃圾，连我的挑战都不敢接受，你算什么男人？”一旁的秦爽听不下去，当即怒声谩骂徐铁：“够了，韩武不曾招惹你们，你们凭什么诋毁他？”看见那些男同学被秦爽骂得不敢还嘴，韩武打心底佩服，不愧是秦爽，去到哪都能收获一群狗腿子。上课时那些人的确不敢出声，但下课后还是集结了几个人一同主动找到了韩武，不过秦爽却挡在了中间：“想要欺负韩武得问过我同不同意。”徐铁很不爽：“韩武你小子有种的话就别躲在女人的后面。”韩武没想到作为插班生会被一群同为天才少年如此针对，若是不尽快处理此事，未来说不准备当成软柿子随便捏。想到这里他当场站了起来：“
插班生第一天上课就遭到校园霸凌，他反手就召唤出十具英雄生命体的血肉傀儡，吓得整个教室里的天才少年们惊呼大叫。就在刚刚，徐铁带着几个哥们来到韩武面前叫嚣，让他有种就别躲在女人的背后。韩武可不想被当成软柿子随便捏，便直接开口问他们几个到底想要怎么样。徐铁脸上带着几分不屑，你个走后门的插班生，没资格和我们坐在一起上课，我要你滚出预备生班。后面几个天才少年也跟着附和道，不然的话我们就打到你滚出去为止。韩武转头对秦爽冷笑，让你和这些蠢货一起上课还真是为难你了。秦爽无语，他们平时挺正常的，不知道为什么对着你就。韩武听出了秦爽和他们的交情并不深，也可以放心收拾他们了。实际上徐铁刚开始只是质疑，最后是因为嫉妒女神对他太好了。秦爽让韩武别小瞧徐铁，他的核心眷族是稀有的天生精英生命体的铁皮人，我的雷雀都不一定是他的对手。韩武打趣地说道，如果你怕我伤害他们，我可以亲手一点的。秦爽有些气恼，随你随你。徐铁听到这话觉得很可笑，伤害我们吗？仅凭我的眷族就足以将你打到怀疑人生，走吧，咱们去演武场。说完徐铁便在前面带路，其他预备生同学也跟在韩武后面随时等着看热闹。此时秦爽却有些担忧，韩武你怎么这么犟啊，等会我要怎么帮你才不会伤你自尊呢？画面一转，在演武场内出现了几种对战类型，韩武吐槽打个架还那么多花样，直接选择了10v10，正好测试自己10位小强哥。徐铁这边却无所谓，认为自己怎么打都能赢。在选择完毕后，两人的神性化身同时进入了一个空旷的格斗场，不知道该说你无知还是狂妄，居然没有选择军团战，而是选择了10v10。你以为你的眷族很强吗？上一秒徐铁才刚嘲笑完，下一秒韩武就召唤出了10具散发诡异气势的英雄生命体，看起来不像活物，更像是带了点龙族血脉的傀儡。徐铁的脸色一秒变黑，这是什么鬼？看来我要认真对待了，不能在女神面前丢脸。接着他意念一动，身旁出现了10具英雄生命体的铁皮人，其中有9具是铁皮人猛士，1具是铁皮人变异刚力士。此时在外面观战的秦爽一脸疑惑，这是什么眷族？韩武什么时候有这种眷族啊？那个有探查能力的学生解释道，那是傀儡，而且相当于英雄生命体的傀儡，不过等会儿被徐铁的铁皮人打坏了就等着哭吧。其余的同学们看得眼红，真有钱，英雄生命体级别的傀儡一下子就拿出10个，加起来价值3000万神力吧，不愧是能花钱走后门的存在。秦爽是这里唯一一个知道韩武家底的人，此刻他脑子里全是问号，他怎么会有这种财力？等结束了再好好问他吧。与此同时战斗已经打响，徐铁当即下达神谕，命令10具英雄生命体的铁皮人横冲直撞了过去，同时举起坚如铁石的拳头向那几具傀儡的身上砸去，顿时响起一阵阵金铁交鸣之声。徐铁闭起眼睛享受着这一切，仔细听马上就能听到那些怪物被砸成肉酱的声音了。可话音刚落，他就听到了韩武嘲笑的声音，睡着了吗？还是看不下去了？只见铁皮人猛士的铁拳落在小强傀儡的身上，竟然纹丝不动，就连细微的划痕都无法留得下来。很快小强傀儡们开始反击，一拳接着一拳砸在铁皮人身上，在各个部位上都留下了清晰的拳印，其中唯有一具变异的刚力士硬扛住了小强的拳头，不过脚下的地面还是被离出了一小段的深痕。外面的同学们震撼不已，这些是什么怪物？不仅能抗住铁皮人的打击，还能重创铁皮人，恐怖的令人发指啊。秦爽呆呆地看着这一切，他不敢相信韩武只用了这么短的时间就强到了这种地步。看见傀儡完全碾压了铁皮人，韩武贴心地问了一句，还要继续打下去吗？这话让徐铁差点破防，韩武你别得意太早，我还有大招还没放呢。铁皮人合体，合体了，合体了。十具铁皮人如同变形金刚一样合为一体，组装成为一尊超脱英雄生命体的铁皮巨人，其战力是普通钢力士的10倍之上。韩武只感到有些辣眼睛，合体吗？你小时候的变形金刚看多了吧？这合体的场面完全可以用强人所难，难上加难这8个字来形容。那铁皮巨人当即大步踏出，以不可思议的速度撞向10只血肉傀儡，猛烈的拳头以10倍的力道轰出，那强大的力量让血肉傀儡体表的黑龙鳞瞬间粉碎，飞出了百米开外。徐铁开始偷笑，凭这几个家伙就有胆量来帝都学院预备生班凑数，我今天就让你看看正牌预备生的实力。韩武脸上毫无波澜，却僵硬地摆出惊慌的表情。好厉害的铁皮巨人！徐铁得逞后说道，如果你现在认输求饶，我就放过你剩下的几个小强，我的提议在10秒内有效。就这样徐铁认真倒数到3的时候，韩武直接帮他倒数完毕，你继续数多几遍，别停。徐铁见他敬酒不吃吃罚酒，立马下达攻击指令，这是你自找的，别怪我心狠手辣。可话音刚落，徐铁就看见10只血肉傀儡站了起来，身上绽开的血肉也已经恢复如初，回到了最初巅峰的状态。与此同时，10只血肉傀儡已经发起冲锋，与铁皮巨人撞在了一起，并撕裂他的身体。只见小强那锋利的利齿宛若绞肉机，哪怕是坚如铁石的外壳也能轻易撕开。很快铁皮巨人被一只只血肉傀儡扑倒在地，疯狂撕裂，哪怕铁皮巨人反手打碎了小强的身体也无法将他们杀死。看着铁皮巨人被一群杀不死的小强撕咬，正在观战的学生们都被这血腥的场面吓到，不多时铁皮巨人就被10只小强吞食得一干二净，只剩下一个铁皮头盔落在了徐铁面前。徐铁到最后也不敢相信自己精心培育出来的10具铁皮人竟然全部阵亡。战斗结束后，韩武从神域的传送门内走了出来，这一刻再也没人敢称他是走后门
门的插班生，其中秦爽最为震撼，因为他知道韩武尚未出尽全力，其麾下还有数名更加强大的英雄生命体。就在这时，一个熟悉的声音打断了韩武的思绪，下一刻一个高大的男人给韩武来了个熊抱。黄哉，我果然没看错你，你真的通过了学院的考验，不枉我内荐你入学。韩武一脸的错愕，完全没认出这个人就是向猛。猛哥呀，你怎么年轻了几十岁？向猛解释道，之前那个造型是怕在竞技场被人认出来，所以才用了点手段遮掩了外观，这里是学校，还有那么多妹子，嘿嘿。这时其他的学生也都陆续向韩武解释，韩武，原来你是内荐进来的，我们都误会你了。向猛对周围预备生宣布，我是帝都学院大一的向猛，韩武是我罩的，日后你们谁敢找他麻烦，就是跟我过不去，明白吗？说完他便搂着韩武往门口走去。走吧，哥介绍几个朋友给你认识认识。很快两人来到了楼梯间，向猛对一男一女打了声招呼，夏天，叶林，我把那小子带来了。男人扫了他一眼，我叫夏天，是京都学院大一的学生，你好小学弟。一旁的妹子却怀疑了起来，就是你在血腥竞技场打败了向猛吗？韩武点头，夏天学长好，叶学姐好，我叫韩武，是新生的预备生，至于打败猛哥这件事只是取巧罢了。叶林认真的打量着韩武，这也是个本事，我们打听到预备生下一次大课会进入帝都学院珍藏的低级秘境僵尸小镇进行外域生存模拟，我们想委托你帮我带一样东西出来。男人只因和校花走得太亲近，竟遭到同班同学的极度要求比试成绩，输掉的一方将永世不得靠近他。就在刚刚，韩武跟着向猛来到楼梯间，却被他们三位学长委托办一件事。韩武觉得很奇怪，三位半神级别的高手居然要找自己这么一个菜鸟来帮忙。夏天笑了笑，韩武学弟，你太谦虚了，你要是菜鸟那老向岂不。向猛一听立马咳了两声示意别再说下去。夏天连忙回归正题，僵尸小镇是学校珍藏的低级秘境，按规定只能用来给预备生进行大课模拟，我们没办法进去的。这时向猛玩弄了一下肌肉，是啊，要是我能进去三两下就能把镇子给拆了。夏天无奈点头，是是是，你最厉害。在这个秘境中有一种极其珍稀的资源，名叫智慧果，能帮助飞渊行眷族提升智慧，我们愿意以每颗一点神性的价格收购。韩武表面很淡定的答应下来，但实际上内心都快要嗨翻天了，一点神性这么大手笔，不正是自己需要的吗？随后夏天递出种子说道，韩武学弟，这颗种子你拿着，对你下次大课有用。时间来到晚上，韩武看着咨询感叹，本以为攒够六点神性就可以准备成半神的仪式了，没想到按照丽娜老师说的还有这么路要走。神性达到六点后确实可以准备成为半神的仪式，不过六点神性所晋升的半神属于催化品，未来只能融合最低等的一级神职。帝都学院的学生不会如此浪费自己的潜力，往往都会继续积攒神性，六点神性后每提升一点神性所需要的神性值会递增，第七点神性需要吸收二点神性，第八点需要吸收三点神性，以此类推，最高可积攒到十点神性，在十点神性阶段晋升的半神潜力最大，未来可融合最高五级的神职，而神职又是半神乃至真神阶段的基本。丽娜老师果然对我寄予厚望啊，那我就好好做学长的委托赚神性。数日后，一个叫孙庆年的同学过来搭讪韩武，你听说没，这次大课我们要进行外域生存模拟，要去的是学院珍藏的低级秘境僵尸小镇，我还听说一些学长在高价收购僵尸小镇出产的资源，徐铁他们都被叫出去谈过话。这时徐铁过来打断了他们的对话，韩武，这次大课你敢不敢跟我打个赌？韩武追问，你要赌什么？徐铁表示赌成绩，如果我的成绩比你好，你以后不能再靠近秦爽，如果你的成绩比我好，那我以后也不会再对秦爽有非分之想。韩武觉得很好笑，你是不是有校长的把柄，否则以你的智商是怎么进来的？你对秦爽有没有非分之想？结果有差吗？人都不待见你。徐铁咬了咬牙，我不管，只要能让你远离秦爽，要我付出什么代价都可以。这些话都被后面的秦爽听见了。徐铁，你说如果韩武成绩比你好，你就不会再纠缠我是吗？徐铁很激动，我是真心喜欢你的，为什么你不答应我？秦爽感到厌恶，你只要回答我的问题就好。徐铁回答道，是的，只要他的成绩比我好，我就再也不会对你有非分之想。秦爽闻言点头，韩武答应他，和他赌，就当做帮一下我。韩武很疑惑，这里的预备生不都是天才吗？万一我输了你可怎么办？秦爽却很自信，你会赢的，我相信你。与此同时，丽娜老师开始宣布，相信大家都听说了这次大课的信息，这一次大课为外域生存模拟，一切力求真实，所以难度相对往日的小课会大一些。现在咱们开始吧。随着丽娜的一个响指，所有学生顿时进入一座小镇，外域生存模拟开启。为避免被外域意识察觉，将自动屏蔽有关神域的一切服务，神明受外域气息影响，体质降低为普通人类标准。积分榜单开启，情景介绍，僵尸小镇是个风景优美的好地方，好客僵尸们会亲切扣出客人的脑子吃掉，以示欢迎。每当深夜来临，他们便会出来狂欢。提示结束后，几个学生突然有了饥饿感，但现在他们的神器空间戒指却打不开，里面存放了很多食物。韩武恍然大悟，我们是神明，哪怕十天半个月不吃饭也不会有饥饿感，所以提示里体质降低是这个意思吗？现在神器还失灵，这就是生存考验吗？他连忙打开了面板查看，发现定向变异和生命献祭可以正常使用，倒是松了一口气，然后向后面的秦爽发起邀请，咱们出去小镇上转一转吧。
秦爽又怎么可能拒绝他？好啊！然后他将手按在地上，随着一道特殊的法阵显现，一只体型庞大的雷却被召唤了出来。让我送你上去吧。韩武摇摇头，不必了，我自己也可以。下一刻，技能黑龙化开启，韩武背后瞬间长出一双迷你版的黑龙翼，头顶也长出一双犄角，一下子便冲在了雷雀的最前方。他们同时向着小镇的高空方向飞去。